不知贵客登门有何指教？我要登楼。你擅闯我的府上，打伤我的护卫，还大言不惭想要登楼，简直可笑至极。哎，丑话说在前头啊，我的好脾气都在大门那边就用完了，所以如果你们铁了心要阻拦灭人满门这种事情嘛，我现在是不会做了，但宰掉你们父子3人毁尸灭迹还是能做到的。若是我家那位古板的先生问起来，我就说你们是死于蟒蛇之战，大不了再为你们掬一把同情泪，先生应当就会放过我了吧。真当我芝兰曹氏是任人宰割的软蛋？呸，就你还敢自称芝兰？家里明明藏有那么多好书，却不让子孙学习，一个个去舞刀弄枪了不说，更可恶的还是胆敢与妖物勾结，不惜让他来占据书楼，汲取书香之气。这些也就罢了，你明明知道火蟒蜕皮之日就是江中水蛇拼死一搏的时候，你们不提醒城内百姓赶紧离城躲避，反而故意使用障眼法遮蔽了雷鸣下降、火蟒攀楼的景象。你们知不知道，这场突如其来的水火之争，少说会害死城内1000余人。爹，少跟这家伙废话，他胆敢破坏我曹氏联合火蟒称霸一州的百年大业，就是死有余辜，由我杀了便是。唉，都怪先生，我现在居然觉得好好说话也不错，可惜这些人非要逼着我出手。崔登山抬起头，随意地指了指方才那个跟自己叫板的曹家少爷。下一刻，曹家少爷突然觉得眉心刺痛，刚要伸手去擦拭，就直接瘫软在地。没有什么奄奄一息，没有什么痛苦哀嚎，竟是就这么死了。另一位略带书卷气的少爷大惊失色，他连忙手指掐诀，脚踏钢步，各种手段尽出，却依然像他的同胞兄弟一样，眉心出现一点朱砂之后，瞬间暴毙。曹虎山见自己的2个儿子惨死当场，整个人已经吓得魂飞魄散，根本起不了报仇之心，只能屁滚尿流地逃出了宅院。崔东山也懒得追杀，而是缓缓地走向书楼。在他跨入门槛的那一刹那，那条感知到威胁的火蟒已经缩回书楼，天空中的闪电雷云更是弱了几分气势。唉，少年不知愁滋味，爱上层楼，再上层楼，又上层楼，更上层楼。哎，到5楼了，好嘞，坐下来歇一会儿吧。就在崔东山坐下来的时候，火蟒那颗猩红色的硕大头颅突然从台阶上探了出来，小心翼翼地看着崔东山。当年我们家里如果有你这样的存在，能够陪我说话解闷，那么我可能就不会是今天这个样子喽。你倒是比那曹氏父子更有眼力，我今日突然出现，害得你错过了这次天时地利人和，无法蜕皮，相当于打断了你的长生路，你不生气？那火蟒颇通人性，听到崔东山的询问，竟然摇了摇头。真不生气啊？倒是个识趣的，你是有慧根的。若你今天执意蜕皮，那条水蛇成功的机会比你大很多，到时候你数百年的修为就会为他人做嫁衣喽。火蟒又轻轻点头，表现出一副温顺乖巧的模样。就在此时，一个约莫6、7岁的青衣童子突然出现在了通向6楼的台阶之上。他瞳孔竖立，正是那江上水蛇所画出的人形。青衣童子盯着崔东山的背影，啧啧称赞：哇，你这个外乡小子不但出手狠辣，心肠歹毒，而且眼光还不错，居然知晓本尊的厉害。调皮啊，你小子说我？自然。
我的头好疼啊！你到底做了什么？哎，行了，别装了，你再这么调皮，我就真让你去见阎王了。你到底想要如何呀？我和城外那位江水正神已经称兄道弟200多年了，比起这个连城隍爷都不管见一面的小丫头片子，要强太多太多。你小子修为不错，有资格当我的座上宾。如果你今天让我吃掉他，以后这州城内外千里，你想杀谁就杀谁。青衣童子的声音戛然而止，如同被人掐住了咽喉，死死地盯着崔东山。与此同时，那条火蟒身形变小，竟是变成了一个粉裙女童的模样，身躯蜷缩在楼梯口，瑟瑟发抖。原来崔东山的手中竟然拿着一方古老的砚台，那上面盘踞着一条长不过寸余的老蛟龙，隐隐有鼾声从中传出。这方砚台可是伏龙观的镇山之宝，能收下这世间最后一条蛟龙的真身，想必再添2条蛇蟒也不成问题。你们就乖乖进来吧。跟这里有没有什么好处？有啊，比如说活下去。好个屁啊！我才不伺候！眨眼间，青衣童子已经撞破雾楼窗户，直接飞掠了出去。崔东山伸手一抹，一道金光从那方砚台上飞出，紧紧跟在了青衣童子的身后。片刻之后，城外的大江之中猛地掀起惊涛骇浪，时不时有血水四溅。在城门口喝茶的陈平安察觉到异样，立即付钱结账，急匆匆地赶到了书楼之下，却正好看到崔东山牵着一个粉裙女童走了出来。哟，先生来得挺快啊！小丫头，你先进去把东西拿上，我跟先生说几句话。这是怎么回事？是我送给先生的临别礼物呀。那女娃娃是火蟒出身，自幼汲取书香气长大，性子温顺，给先生当个小书童最合适不过了。还有一条水蛇，差不多的出身，性格暴戾了一些。不过先生这一趟返回龙泉县，身边需要一个能打的吗？收服水蛇会有一些麻烦，但先生只需要稍等片刻，他很快就会回到这里磕头认错。你要走了？对，先生，你当初让我跟你一起返回龙泉县的时候，我并没有拒绝。其实按照我的本事，要跑早就跑了。但我知道你的心思，你是怕我心怀叵测，在大隋的山崖书院闹出什么幺蛾子，所以宁可带着我让自己睡不安生，也不愿意让那些孩子出现意外。不过现在我真的得跟你分别，返回大隋的京城喽。因为这一路上我都在下棋，可不是自己跟自己下棋，而是帮大黎在跟大隋下棋。这一局棋关系着2大王朝的国运走势，容不得半点马虎。哎，不过话说回来，以身涉险不是我的风格，但没办法，这篓子是我自己捅出来的，交给别人去解决，我也不放心嘛。先生，我要是死在大隋京城了，那我就帮你建一座衣冠冢吧。他娘的衣冠冢都知道了，这一路跟着李保平领手医，书真没白读啊。不愧是我先生，学得快。对了，墓碑上是写崔禅还是崔东山？呸，晦气晦气！哎，先生，你这话的意思是同意让我回去大隋了吗？你是坏人，而且很聪明，所以比我更知道怎么去应付坏人。我希望你回到书院后，真的能够护住保平他们。如果你能够做到，我就答应你当我的学生。真的吗？先生，你真的同意收我为徒了？那不然还是算了。哎，不能算了，先生你放心，我一定会保护好李保平他们的。那我先在此谢过你了。这世间先生要学生做什么，都是天经地义的事情，何须言谢啊？崔东山起先还有些嬉皮笑脸的，但是在看到满脸正经的陈平安后，立即收敛玩笑。他抖了抖袖子，郑重其事地弯腰作揖，大袖如鹤垂翼，潇洒绝伦。学生拜别先生，请先生一路保重。下一刻，那个粉裙女童便抱着一大捧古书跑出阁楼，怯生生地躲在了他的身后。与此同时，天空中也衰落下一位衣衫褴褛的青衣小童。
那青衣小童狼狈地躺在地上，周身被一抹流转不定的金光禁锢着。他抬头看向崔东山，眼眸之中满是戾气。崔东山打了个响指，那抹金光便如燕归巢，飞回了自己的袖中。崔东山，这道金光是什么？这是一柄无主的本命飞剑，叫做金锹。当初在野夫关之外，我曾跟先生吹嘘拜师礼有多丰厚，就说到过他这把剑品相不俗，无需太高境界就能驾驭。飞剑的上任主人曾是一位中土神州当之无愧的剑仙，他兴许是脑子给门板夹到了，后来竟然由剑道转入奇道，奈何棋艺不精，便把这飞剑输给了我。那这把金锹林守一能不能用？先生，你这也太偏心了吧！林守一当然能用，可由他来炼化驱使，肯定暴殄天物啊！这东西得来不易，学生我舍得给先生，可万万不舍得给林守一这外人用的。我明白了。先生，我这儿有方砚台，是伏龙观的镇山之宝，名叫老蛟砚，寻常小蛟进入其中，能够砥砺境界。我这就把这两个小家伙的真身收入砚台中，磨砺磨砺他们，等将来帮你看护山头。至于这一路上，就让他们作为你的小书童，护送你安全返回龙泉县吧。你们两个听好了啊，速速将真身放入这砚台中来。恳请先师饶命，小的愿意给先师们赴汤蹈火，甘让徒弟虽死不悔。可是这砚台里还有位老祖宗在，小的可不敢进去打扰老祖宗清静啊。我也害怕。你们两个别不知好歹，不过是受了点约束，就能够借此砥砺境界。这份机缘要是摆在别州蛟龙之属的妖物面前，人家早就苦苦哀求的把头磕破了。赶紧的，我数3声，3。眼见着崔东山要发火了，粉裙女童略作犹豫，很快眉心处便窜出一条细如丝线的火焰小蟒，掠入了砚台中。青衣小童见状也只得叹了口气，最终拧出一条比火蟒略粗的乌青小蛇，同样飞入了砚台中。你们两个大黎龙泉县知道吧？就是离珠洞天破碎下坠后的那个地方。我家先生可是那里的土财主，拥有5座山头，还收藏了不少灵气饱满的蛇胆石。那玩意儿是世间最后一条真龙的灵血凝聚而成的，它的价值你们自己掂量掂量。所以这一路记得好生伺候着我家先生。奴婢愿意追随先生。陈老爷，你缺不缺暖被窝的美妇丫鬟啊？我认识好些，只要老爷点个头，我这就给老爷抢。是给老爷用八抬大轿请过来。不用了。难道是物以类聚？崔东山怎么尽招惹这些个魂不吝的怪胎？还好我这边宝平、李怀和林守一都很正经。对了，老爷，芝兰府草虎山还有个柚子，他先前在城外江畔负责盯我的梢，境界虽然不高，但有个仙家府邸做靠山，我也懒得去招惹他。这会儿我估摸着他已经跟他那逃跑的爹会合了，要不要我把他给……接下来你们只管陪着先生出城，其他的不用管，我会留下来收尾。崔东山，道理讲得通就先讲道理，别滥杀。先生发话，学生岂敢不听。突然间，陈平安竹篓里的那把怀木剑一阵轻轻摇晃，只见那个袖珍可爱的金衣女童突然冒了出来，她一路顺着木剑和背篓跑到了陈平安肩头，在他耳边窃窃私语。崔东山，他告诉我，你如果到了大隋书院，要你跟毛晓东说2句话，一句是天人相分，化性其伟，一句是礼定伦，法治霸。竟是这2句话。第一句应该是老头子给我的临别赠言，他是想告诉我，天有天道，人有人道，我不必忌惮天上那些老家伙的想法，只要跟着陈平安好好学习感悟，
我的恶性就一定会被化解，终成大道。看样子老头子对我的期望还是很高的嘛。这第二句话应该是齐敬春原本希望借陈平安之口转赠给毛晓东的临终遗言。他是劝告毛晓东在处理大隋朝廷和山崖书院的关系时，需要兼顾儒家的仁理和法家的理念，才能帮助大隋成为一方霸主。毛晓东一个儒家读书人，要是听到这话，只怕会气得想大醉一场吧。崔东山，我一直有些奇怪，你知不知道这个小人是什么？为什么会从槐木剑里冒出来？上回我原本想问问文圣老爷和神仙姐姐，可他们两个走得太匆忙了，我都没机会开口。先生，这个金衣女童应该是齐敬春留给你的，她可是离珠洞天硕果仅存的香火小人儿，并且已经塑好了大半金身，很难得的。将来先生你可以把这香火小人儿放在落魄山的山神庙里饲养。我明白了，那我就先走了。先生，你这一路上可要当心啊！若是遇上了天大的难事儿，只管叫这两个小家伙顶上去，就像你当初使唤我的时候一样。知道了，你自己小心。起而行之，你我共勉呐。这里的布置倒是和我家的书楼有些像。哼，不过我家书楼可没有这么敞亮啊。毕竟那个对我寄予厚望的爷爷，为了打磨我的心性，狠心将我关在了书楼顶层的小阁楼上，而后搬走楼梯，三餐用绳索送来食盒，吃喝拉撒都在那么点大的地方解决。我那时候做的最多的一件事，就是将阁楼中的书本垒砌起来，然后站在高高的书堆上，趴在窗口眺望城外的江水。哦，对了，那个时候我的名字还叫崔婵婵，一个婵为波涛碧水，一个婵为雄山峻岭。山水皆灵秀，爷爷给我起的这个名字，当然是希望我长大后能够成为读书的种子，跻身君子贤人之列。可惜我不领情，很快便走下了阁楼，离开家乡，最后一直走到了中土神州，只希望离那个倔老头越远越好。而我呢，还故意把山字旁的婵字给去掉，只留下了比较喜欢的3点水的婵字，对外宣称我就叫崔婵。唉，多少年我从没回家看过，也不知道爷爷他怎么样了。看什么看？没看过大老爷们伤心啊！正回忆间，阁楼里忽然出现了一个如山老者，正是那条真身在砚台中的老蛟寒石江水神的父亲程水东。崔东山回过头去，见老人面色阴沉地盯着桌上的砚台，不由得微微一笑，伸手一招，将那砚台置入老蛟龙的怀中。程水东，你的300年修为已被打掉，上次的事情嘛，就算了清了。接下来你不用着急去往龙泉县，先帮着我抓捕一些蛟龙之属的残余孽种，不论老幼大小，一并关在砚台内。我家先生留了许多品相最佳的蛇胆石，没带出家乡，将来那些蛟龙去了龙泉县，正好可以物尽其用。国师不愧是国师，短短几日不见，竟然直接从3境攀升到了5境。唉，我这种境界攀升的速度，在这小小宝瓶州里算是罕见。可你如果是身在中土神州内，就会发现有无数精彩绝艳的天才，会迅猛崛起，又瞬间陨落。到最后你才会明白，唯有不死不朽，才是真正的厉害。中土神州就不是我们这些蛟龙能待的地方。若是被发现，10有8九会被抓去剥皮抽筋吧。好了，说正事儿，事情又有变化。大黎京城中，有人觉得你担任披云山新书院的山长不能服众，
我虽然反对，但是皇帝陛下已决定，只让你出任副山主。哎，这是我崔禅失策在先，所以你如果反悔，我也没有意见。副山主，我看挺好，不用做出头鸟。现在跟我客气，以后再反悔，我可就没那么好说话咯。哎，这并非客套话，而是我的肺腑之言。能屈能伸，难怪你能活这么久。行了，接下来劳驾你送我去往大隋，之后你再回到这里，把芝兰府的事情做个了断。哎，是，那我在楼外等你。去吧。话音方落，老人的身影便一闪而逝。下一刻，这座州城上空骤然间风起云涌，云层下垂，一条巨大的蛟龙在云中若隐若现。崔东山脚尖一点，飘向窗外，穿过云海，落在那条老蛟的头顶，御风而去。临近正午的时候，陈平安才让大家在空地上歇息一下。闲来无事，陈平安整理了一下自己的背篓，意外地发现崔东山不知何时给自己留了一封信，还有2副春联，2副字帖。看来崔东山不但早就想好了要返回大隋京城，甚至连我会下定决心收他为徒这一步都算到了。他还真是像宝平所说的那样，从开始下棋就能算到结局啊。这幅字帖什么怪名字啊？先生请多放点油盐帖。字是好字，可是怎么里面写的内容全是在埋怨我？我有这么抠门吝啬吗？老爷，我有事跟你商量。怎么了？等到了龙泉县，老爷你的家里，能不能不要让我做那扫地铺床的杂役伙计，有些丢面子啊。若是不小心传回州城这边，能给那些妖怪水鬼们笑话几百年呐，我还怎么给他们当大哥呀？哎呦，老爷你是不知道，我在这儿要风得风，要雨得雨，比起我的大名，谁都要伸出大拇指顶呱呱。是吗？是啊，我有位兄弟，就是那城外的玉江水神，他和这城里的达官显贵们关系可好，经常一起快活。可我听说你虽然是一江大蛇，但却经常被你的水神兄弟推出来挡灾，好些个轰动黄庭国朝野的祸事，明明跟你不沾边，可只要水神用言语激将你几句，你就傻乎乎的扛下来了，还自觉英雄气概。哎，你是真不知道那水神把你当做了挡箭牌，还是知道了却不在乎？老爷，这话你听谁说的？该不会是这个小娘们儿吧？不是我。切，你一个小娘们儿，懂什么兄弟义气？再唧唧歪歪，在老爷面前坏我形象，我就找个机会吃掉你，然后把你当屎拉出来。好啦，不管你以前是什么样的，我只希望你以后遇事啊，千万不要冲动，不要凡事都喊打喊杀，能心性正直善良。是，老爷。对了，我还不知道你们叫什么名字呢。老爷，我们原来是有本名字的，但不怎么上得了台面。再说，我2人现在已经成为你的书童了，不如你给我们取个名字吧。老爷取的名字一定很好听。我现在才认识了几百个字，没什么学问。要么你们还是自己先取个名字吧，等我书读得多了，再来给你们取名字。那好吧，我记得以前城外那座江里有个投江自尽的正直诗人，自为邻君。既然老爷希望我善良正直，不然我就叫这个名字吧。至于姓氏，就和老爷一样，都姓陈吧。陈林君。不错不错，我起名字的水平好像还可以的嘛。我也姓陈吧。至于名字，就叫如初好。希望以后我和老爷的关系能一直这么好，长长久久，一如初见。哎呀，你们2个不用这样考虑我的。算了，还是抓紧时间赶路吧，这天是越来越冷了，也不知道过年前能不能赶回小镇。灵君、如初，我们走吧。是老爷。寡人听说最近山崖书院中发生的那几场风波，似乎都和几位爱卿的孙儿有关。陛下息怒。不用起身，大家坐着说话便是。寡人今天
不是兴师问罪来的，只是想知道一些不那么以讹传讹的事情。你们是不知道，最近所有皇子都在劝学房里聊这个，课业一塌糊涂，让他们的师傅抱怨不已，气得要将他们干脆赶上山崖书院看热闹算了。尚书大人，你是山崖书院的院长，这件事具体如何，就由你来讲讲吧。是，陛下，这桩风波起始于山崖书院一间学社里4个孩子间的争执。据说是一个叫李怀的孩子遭受到了其他3个孩子的欺负，后来身为同乡的李宝平小姑娘为李怀打抱不平，手持利器打伤了人。其中一个被揍的孩子身份特殊，乃是怀远侯爷的宝贝儿子。陛下知道，怀远侯与南溪楚家是亲家，楚家的嫡长孙，一位我们大隋公认的神童，也在大隋山崖书院读书。我常听怀远侯提起过他那宝贝孙子，怎么连这孩子都被卷进来了？这位楚家的长孙在听说此事后并未第一时间露面，但是他的2个同窗好友先去找到那个小姑娘麻烦，虽未动手，但出言不逊，凑巧给小姑娘的同乡林守一撞见，林守一当场动手，将这2人打得屁滚尿流。事已至此，楚家长孙再也没办法坐视不理了，他拿上祖传的法器云雷琴，找到了林守一，要求和他对战。可对战的结果却让所有人大吃一惊，没想到这个看似普通的林守一一鸣惊人，只用五雷阵法就击败了拥有上品法器的楚家长孙。最后楚家长孙不惜崩断了一根雷电琴弦，才止息了上火，而林守一也受了轻伤。林守一这个名字我记下了。如今书院内部分成2大阵营，那些从大理旧书院迁徙而来的学生一派，大隋本土学子一派，各自同仇敌忾，水火不容。夫子们本打算冷处理，让此事快些过去，谁成想这个时候又有人站出来火上浇油。那人是已故大将军潘茂贞之子，他原本是一个跟谁都不打交道的孤僻少年，但不知为何却突然找上了痊愈后的林守一，重伤了对方，走之前还不忘朝林守一身上吐了口唾沫。可就在当天下午，一个叫做谢谢的姑娘直接找到了潘姓少年，打得他七窍流血，重伤倒地。若非一位夫子匆忙出手，恐怕这个少年一身修为就要废了。就在夫子们焦头烂额的时候，一位书院学生的出现，才让此事有了收官的迹象。寡人听说了，是那个叫李长英的学生。不错，他先前离开大隋，去往光湖书院，通过了9位君子共同考核，获得正式的儒家贤人头衔，这才衣锦还乡。李长英回到书院的第一件事，就是找李怀道歉，然后去探望卧病在床的林守一，最后来到谢谢姑娘的面前，劝说双方都不要再意气用事。山崖书院终究是求学之地，不过李怀方面至今未能给出答案，此事就这样搁置了下来。毛老是个什么样的态度？毛老说，这是孩子之间的打闹而已，我们不必去管。寡人知道了，既然毛老都这么说了，此事就到此为止吧。只不过小孩子之间的打打闹闹，哪怕没有什么坏心，也要有个分寸。好了，诸位爱卿，若没什么事情禀报，就先下去吧。臣告退。李长英，你是余禄吧？你知道我？当然，你的名气也不小。找我有事吗？有啊，请讲。这是你买药的钱，如果不够，容我先欠着。我知道你与李怀他们是一起远游的同乡学子，你如果是为他们打抱不平，可以，
但是能否说完道理再打？你若是说赢了我，我就心甘情愿地任你打上2拳，绝不还手。先说道理再动手，这是陈平安的风格，我于路的风格可不是如此啊。他们真的值得让你与我为敌吗？来大隋求学这一路上，都是陈平安守前半夜，我负责后半夜。以前是这样，以后也该是这样。所以现在陈平安不在，我就该为他们出头，合情合理，不是吗？唉，看来你我是非战不可了。你小心点，别让我一拳就打得半死，到时候害我赊账太多，只能跟某个家伙借钱，一时半会儿又还不上，那就惨了。我可是入了第6境的炼气士，谁输谁赢还不一定，是吗？于路，先前是我小瞧你了，再来。好。手臂好疼，动不了了。还不服啊？不服！这于路何至于如此痛下杀手，咄咄逼人？伤得不轻啊，好在并无性命之忧。我没事。你这小子年纪轻轻，怎得如此心肠歹毒？你去问问那些偷了李怀的泥人，辱骂了李保平的家伙，为什么至今屁都不放一个？如果他们道歉了，不就什么事都没了？我也不会打上你家主子了。哼，好，老夫倒要看看，等下你小子躺在地上之后，还有没有道理要讲？我输了，当然不会废话半个字。以后那个叫陈平安的家伙自然会来帮我讲道理。不过你们输了嘛，可就是打你们大隋的脸了。谁输谁赢，打过便知。长影，怎么回事？这个于路的拳法极其古怪，看似没有伤及我的筋骨元气，不算重伤。可在我吞下丹药之后，我体内的气海竟是没有平静下来，反而愈发汹涌，形成了海水倒灌、凶险至极的局面。这样下去，李长英恐怕会境界受损，坏了大道前程。如果他出了事，我也难辞其咎。可是这个叫于露的小子实在棘手，如果我先救李长英，他趁机偷袭，说不得事情更糟啊。老前辈是不是很为难？是先救李长英，还是先打趴我？既然老前辈不知道如何选择，我来帮前辈选择就是。你竟是6境武夫，很意外吧？哼，你要找死，我碍于书院规矩，不会让你真的死，但是让你只剩下半条命也无妨。就让老夫这个7境的剑修来会会你这6境的武夫吧。在于肉与老者激斗的几日之后，某个深夜时分，崔东山终于登上了东华山，独自一人来到山崖书院的文正堂前。只见文正堂内的墙壁上挂着书院尊奉的3位圣人的画像，至圣先师居中而立，左边是特地隐去身份的文圣，右边则是第1任书院山主齐敬春。而堂前坐着一位腰间别着红木戒尺、眯眼打盹的高大老人，此人正是山崖书院的副山主毛晓东。你来做什么？当然是我家先生让我来的。既然你进了山崖书院，那就先进去上炷香吧。嘿，毛晓东，你什么意思啊？是诚心恶心我，还是想坑害我？我凭啥给齐晋春上香？你要么进去敬香，要么把事情掰扯清楚，否则我让你进了书院，我就是你孙子。你就算愿意给我当孙子，那也得看我收不收啊！也不知道当年是谁挂着2条鼻涕虫，非要跟我学下棋的，还想挑战我。
结果到最后被我杀得片甲不留。为妻只是小道。呀哈！谁不知道你毛晓东在不成才的那波记名弟子当中，学问做得稀了，可最是尊师重道，侍奉老秀才比亲爹还亲爹。怎么现在你也开始推崇别家圣人的道理了？难不成你围棋学我，做人也要学我？姓崔的，我再跟你歪理半句，我是你儿子。行了，我这趟来东华山真不是为了啥谋划来的，就是想好好读书，顺便照顾那帮离诸洞天来的孩子。你毛晓东如今贵为书院山主，不想看我就别看嘛。你眼不见心不烦，我也逍遥自在，皆大欢喜呀。哼，就你那无利不起早的性子，我怕过不了几天，书院就被你害得给大隋拆掉。你要跟大隋较劲，我不拦着，但是你别在这儿折腾。书院是做道德学问的地方，不是你崔产可以随便拉屎撒尿还不擦屁股的地方。行了，打住打住，老秀才和齐敬春都要我捎句话给你，你听了再说。崔东山嘴唇微动，说出了香火小人传达的那2句话。毛晓东听过之后沉思片刻。好，既然这是先生和师兄的决定，那我便只能遵从。你可以留下，不过不准给我惹事儿。这么爽快啊啊！哎，对了，李保平他们在这边求学如何了？有没有让书院鸡飞狗跳？有。该不会是有人想杀鸡儆猴吧？我还以为国师你在暗中作祟，试图离间书院和大隋的关系，让大隋皇帝下不了台，好彻底断了山崖书院的文脉香火呢。哈哈哈！京城的老崔禅做得出来这种勾当，但我崔东山可不会。我如今事事与人为善，改正归邪。不对，是改邪归正很久了。你如果胆敢做出有害书院的事，哪怕一次，我就出手杀了你。随你，你开心就好。你先说说看，这场风波究竟是怎么回事？没想到这余路倒是有几分气魄，妙哉妙哉啊！此后那场书楼之战，余路一人对着2人，结果双方两败俱伤，3人输了进去，到最后全部横了出来。本来之前呢还有回旋的余地，结果呢这事儿一出，就算是我也压不住这天大的消息了。事情发生以后啊，礼部尚书还有一位潜伏在东华山附近的石境修士才精神，2人一起到山阳书院找我要一个交代。我承诺自会向皇帝陛下坦诚一切。他们虽然颇为不悦，但也没有再多说什么，带着那个老剑修李长英一同下了山。啊，对了，你如今以什么身份待在这儿？余路和谢谢2人身份在已经破灭的卢氏王朝举足轻重，也很好利用。所以我要么说自己是卢氏王朝第1大门派封神谢氏的师门长辈，要么就说自己是卢氏皇宫的隐蔽看门人之一。放心，2个身份我都早做准备了，用其中一个即可。大隋的谍报可不比大黎差呀，何况大隋与卢氏王朝世代交好。这话说的，我是谁呀？怎么可能让他们发现？你是谁呀？你是我儿子。那行吧，爹。你如此不可交也。哎喂，别走啊！那帮孩子住哪儿啊？你先告诉我一声啊！不说是吧？我自己挨家挨户敲门找过去就是了。谁怕谁？嘿嘿嘿嘿嘿，开不开心？意不意外？崔东山，我小师叔呢？先生没来，就我孤苦伶仃一人。哦，余路惭愧，我这伤还没好，下不了床，没办法迎接公子了。你躺着吧。崔东山，你怎么来了？事情我都知道了。李怀啊，你别伤心了。陈平安听说此事后，还夸了你呢，说你胆子大，有担当，是条响当当的好汉。真的吗？当然啦。李怀，你傻呀！小师叔离开大隋京城这么久了，怎么可能知晓书院最近发生的事情？而且小师叔会这么夸奖一个人吗？他最多就笑一笑，最多就是朝你伸出大拇指。毕竟小师叔的称赞褒奖都要留着给我呢。唉，我在想，事情闹得越来越大了，我要不
搬过来跟林守义一起住吧。来来来，跟我说说，你们接下去怎么打算？哎呀，李怀，你怎么还是这么怂？凭什么是你搬？要搬也是那3个家伙搬走。李怀搬来这里是对的，这跟胆大胆小没关系。李怀继续留在那边是下策，搬来这里是中策，搬去李长英学社才是上策。为什么留在那边是下策？你们没接触过真正的江湖，所以不知道。那些血气方刚的孩子最不讲理，一言不合就能杀人全家。事后呢，被官府抓到刑场上，哪怕马上要掉脑袋了，他们仍然是得意洋洋，毫无悔意的。所以啊，那些偷窃东西、欺辱李怀的孩子，哪怕认了错，回头再给父辈们揍得屁股开花，心里也始终憋着口恶气，说不得哪天给旁人不怀好意的激上几句话，就会在大半夜里直接拿刀抹了你李怀的脖子。不会吧？哎，别怕别怕，我这不是来了吗？接下来你们就安安心心求学，其余的事情就不用管了，让我来解决。崔东山，你真的能解决吗？怎么，不信啊？你是不信我有这个本事呢，还是不信我有这份好心？如果是前者，你们大可以拭目以待；如果是后者，好吧，是我先生陈平安，因为担心你们会被欺负，这一路走的就没有真正静下心来，所以才跟我做了一笔划算买卖，要我来书院看着你们。现在总该相信我了吧？你真的是回来保护我们的？哎呀，你信不信我都无所谓了。不过有句话我必须得告诉你，林守义，你跟人结仇，真要觉得不舒坦，那就先下手为强，首先对付仇家，然后接着欺负人家的子孙后辈。所谓君子报仇，10年不晚嘛。还有你李保平，真正的江湖侠气从来都不在于逞一时之快，你遇事儿太过冲动了。我知道你们不爱听我的话，所以陈平安的话你们总要听的吧？我想知叔叔什么了？陈平安说，我的学生崔东山呢，现在依旧还是个大坏蛋，千万别信任他，但是遇上事情找他帮忙是可以的，所以我一定会帮你们的。好了，话都说完了，天色也不早了，大家先回去休息吧。好，李怀，你来我的房间吧。3人离去之后，于露见状笑了笑，竟是缓缓起身下床，走到桌边，替崔东山倒了一杯茶。他的动作自如，精神焕发，根本就没有半点重伤卧床的样子，装的有模有样。公子恕罪。坐吧。看在你比谢谢聪明许多的份上，就不跟你计较。说说看，你为什么会出手？头一个原因是我原本觉得活着没盼头，但是这一路求学，突然觉得有件事还是很有意思的，所以一冲动就做了。第二，这一路行来有些不甘心，总想着学以致用，能畅快地打一架。可是陈平安境界太低，公子架子太大，那些魑魅魍魉都给林守一收拾掉了，所以我刚好借这个机会，把那个藏在李长英身边的大隋老剑修，当作是自己在武道上向前走的磨刀石。反正活着无聊，看一看更高处的风光，又不少一块肉。什么磨刀石？垫脚石更确切一点。公子说的对，继续。至于第3点，我是想让陈平安欠我一个人情。公子之前说我和谢谢的性情跟陈平安相差了108000里，所以这辈子都当不了陈平安的朋友。我知道这话是对的，可心里还是有些不信，所以便想试试看。只是我实在没有想到公子会去而复返，还请公子责罚。一举3得，做得很漂亮。我有你这样的仆从，高兴还来不及呢，责罚什么？多谢公子。不过公子接下来准备怎么做？而且公子你就这样走入书院，不怕身份泄露？以杀止杀，以恶制恶，知道吧？你以为这件事情闹得这么大，背后没有大隋朝廷中某些人的推波助澜？那皇帝心知肚明，但他又不好出面调解，以免两方都不讨好。这个时候我入局调解，
他可是巴不得承认我的身份的。不过，我先前准备的2个身份，一个是谢灵月的仙家长辈，一个是卢氏王朝的守门人。总之，要暴露你们2人其中之一的身份，你觉得我会选谁？但凭公子吩咐。其实来你这里之前，我先去了趟谢谢的屋里。我告诉他，我能将他体内那些牢牢钉入魂魄的困龙钉取出一半，让他很快可以恢复到第6境。为什么？因为我跟着陈平安学到了一个道理，他呢，手里攥着的1颗铜钱，恨不得当1两银子去开销。既然谢谢是1两银子，我为何要当做1颗铜钱花掉呢？所以我给了谢谢2个选择，要么撕掉他那一张故意扮丑的脸皮，以真面目示人，要么公开他卢氏王朝第1仙门的修士谢灵月的身份，我再以他的师叔之名留在书院内。结果你猜他怎么选？他选择公开自己的身份了。没错。这个还不承认，什么家国师门，原来都比不过他的脸面啊！哎呀，说了这么多，我该走了，要去替你们擦屁股喽。公子慢走。离开余路的学社后，崔东山又回到了文正堂。他直接1步跨过门槛，拿起一炷香，走到老秀才的图像前，恭敬地点燃了一炷香，插入香炉中。哎呀，老头子，我跟在你安排给我的先生身边，潜心修炼，如今已经5境修为了。由此可见，我崔禅是学有所成的，对吧？如今你最得意弟子的得意弟子遇上了麻烦，你不表示表示说不过去吧？啊，所以我今天是来跟你借东西的，借的不多，就借3个境界，只在山崖书院内用，总行了吧？嘿，老头子，你当真把你不管我了？当子先生，喂，听见了没有啊？我骂你呢，那真是无情无义啊！好，我不管用，那你看在陈平安和李保平的份上，开恩行不行？话音方落，香炉之内的那炷香以极快速度燃烧殆尽。崔东山气得沉着脸转身离去。令人意外的是，在他跨过门槛的那一刻，忽然感到一阵微风拍打在脸上，体内窍穴散出一股暖意。老头子，你可真偏心呐！一听陈平安和李保平的名字，竟然直接借了我4个境界，让我升到了第9境。好，先前认你做先生，算是我崔禅瞎了。今儿起，老子崔东山就只是陈平安的学生了。现在啊，是该我大展身手的时候了。该从哪个往始呢？第一个，就先教训教训那个潜伏在东华山附近的10境修士蔡精神吧。第2日夜里，崔东山便来到东华山附近的一处宅邸之外，对着蔡精神破口大骂。气得这位10境修士拔地而起，追着崔东山来到了山崖书院地界。不知道是不是书院自觉理亏，还是不愿意与蔡精神敌对，毛晓东竟是毫不犹豫地撤去了书院内的防御，任由崔东山的飞剑和蔡精神手里那根雷电交织的雪白长矛在书院的上空激烈厮杀。就这样，两人一直从大半夜打到拂晓时分。事情最终以蔡精神的认输而告一段落。第2天清晨，李怀就收到了那套失踪已久的小泥人以及原先3名舍友迟到的道歉认错。而一一谢过大家后，李怀蹲在学舍外，晒着和煦的太阳，轻轻用树枝写下了一家人的名字。爹娘姐姐，我好想你们呀。此时
繁华的大绥京城内站着一个身负行囊、五短身材的男人，他的身旁是一位身材丰满却眉眼泼辣的妇人，以及一位温柔的少女。这三人正是李怀的父母以及姐姐李柳。哎，这位大哥，请问一下，那个山崖书院是往哪条道走啊？不知道，走开点，别挡老子的路。抱歉啊。这位大婶，请问大婶儿，没长眼睛，叫谁大婶呢？谁是大婶？我瞅你才是大婶儿啊！对不起。这位姑娘，请问山崖书院？不知道，不认识。晦气，一大早就碰上个又穷又蠢的家伙。嘿，爹，还是我来问吧。行。这位奶奶，您别生气，我爸他不会说话。奶奶，您知不知道山崖书院怎么走呀？哎，今天真是太晦气了，遇到这对不懂审美的父子。哼，没用的玩意儿！你到了书院，你就在山脚下待着吧，省得给咱儿子丢脸。还是见见吧，咱们给儿子带着好些吃食的。你们背着上山很累的。哎，李儿，你看看你这点能耐，我娘俩都狠得下心，说走就走了，你倒好一个大老爷们儿啊，临走了心倒还软了，非说要见一见儿子啊！哎呀，不知道怀儿是胖了还是瘦了，可千万别给人欺负了。就算被欺负了，我这个当娘的不敢在这里骂人呢。欺负我儿子，谁敢啊？如果真有，那我李二就去会一会那位英雄好汉，看他是能上天还是能入地。怀儿，爹娘李柳，你们怎么来了？是这位先生猜到你在这里，就带我们过来了。你这孩子怎么不好好上课呀？李怀，下次可不准再随便逃课了。知道了，先生。好了，你们慢慢聊吧，我先告辞了。哎，先生慢走啊！爹娘，我好想你们，我每天都想见到你们。哦，不哭啊！哎，娘亲瞧瞧，哎呦，我家怀儿怎么这么瘦了？哎呦，娘亲的心肝都要碎了。都怪你爹，都走到了老远的地方了，结果突然说是不放心你，怕你没钱吃饭，怕你生病没人照顾，所以咱们仨一合计，就想着还是来书院看看你。哎呀，我只是说，不知道怀儿在大绥书院吃不吃得上鸡腿，你娘和你姐就都哭了起来，怎么劝都没用。后边他们娘俩啊，还非要过来看看。滚！就你坏，你要是不想怀儿，你就自个儿去山脚待着去。嘿嘿，想怎么不想啊？哎呀，怀儿啊，你怎么这么瘦啊？是不是整天吃不饱睡不好啊？没，我吃得好睡得好呢。娘亲，我告诉你，这趟来大绥书院求学，我可是跟着陈编他们后头一路走过来的，走了好几千里呢。从咱们老家先走到祁墩山、冯竹镇、绣花江，边境野夫关，再穿过黄庭国。那你瞧瞧我这脚上的草鞋，这是陈平安给我编的，穿着又结实又舒服。娘亲，你猜我穿坏了多少双草鞋？哎呀，傻孩子，你还说没吃苦，这一路上是遭了多少罪呀！哎，娘，你别哭啊，我真不觉得苦。好，娘亲不哭了啊。儿子，这一路你没被人欺负吧？没呢。儿子给人欺负了又如何？就你那窝囊样，在老家哪次儿子受了委屈啊？不是我这个当娘的骂回去，你能做啥？那不是在家乡吗？街坊邻居的大多心不坏，我总不能伤了和气，到最后还不是媳妇儿你难做人？还敢还嘴？你呀，你是想造反呐？你是不是觉着啊，你出了趟远门长见识了，就想要抛家弃子，换个年轻漂亮的媳妇儿了？啊？哎，怎么会？
上回咱们遇上那个大长腿的妖精，那是穿的花里胡哨的，一看就不是个正经人家。你偷瞧了人家一眼，你就不敢再放肆了，是不是你有贼心没贼胆啊？知道别的女子根本瞧不上你才这样的？我真没。这婆娘就爱吃肥醋。那山上老妖婆看着是挺年轻，其实是700、800年的岁数了，而且她好歹也算称霸一方的妖修。我要不瞧她一眼，让她晓得轻重厉害，她可就要杀人吃肉了。如果你们娘俩不在身边，我早一拳打死她。只不过这些乌烟瘴气的事情，我哪里在这婆娘跟前说呀？那个爷娘，咱们就别站这个院子里了，进屋说话吧。好，还是我儿子体贴。走走走。爹，把路上买的东西拿出来给李怀吧。哦对，差点忘了。李二赶忙打开行囊，把一堆吃食、衣物、书本堆放在桌上。这么多，娘亲，咱家什么时候这么有钱啦？你爹啊，傻人有傻福。咱们这趟出远门呐，你爹在路上找着了一些草药，拿去一卖，值不少钱。娘亲还是第一次见着金子嘞。如今娘亲啊，攒下一些家底儿了。不过你小子先别惦记啊，那可是将来帮你娶媳妇儿用的。我才多大呀，先给我姐当嫁妆呗。这嫁出去的闺女儿泼出去的水，她生下来就是给她做甚？娘，你这样说的话，以后我姐就算嫁了个好人家，也得受气不可。你就是运气好，找到我爹那么老实的人，啥都顺着你。要是我爹是个凶神恶煞的，欺负了你，就你娘家那些人，哪个靠得住，哪个会帮你出头？哟，你这孩子长大了就不帮着娘说话了啊？娘，不是你想的那样。嘿嘿，李柳，我这趟出门帮你找了好几个姐夫呢，你可以好好挑一挑，看你喜欢谁。对了，林守一你还记得吧？这屋子就是林守一的，我现在跟他住一起哦。哎呦，臭小子，怎么说话呢？你姐只能嫁一个，当然呢，如果真没嫁好，受不了委屈，那么可以离了再换，但是没有一女嫁多夫的道理。哎，你说的林守一，就是那个爹在都造衙署当官的？就是他，跟董水井抢我姐的那个。他如今可厉害了，对我也很好。以前在家乡学书吧，我还挺讨厌他的，如今才发现他其实人很好，就是脾气冷了点，耐心不太好，比不得我的未来小师叔陈平安。对了，娘，给你介绍一下，陈平安是我最要好的朋友之一，跟阿良一样，不过他不是我姐夫。虽然他和我姐的年纪差不多，但是我姐配不上他。哎呦，什么叫李柳配不上他啊？有你这么说你姐的吗？你姐哪里不好了？要模样有模样，脾气也不差，一看呢就是个相夫教子的好媳妇儿，明摆着嫁给谁谁都不亏。我说实话呀，你看我姐哈，长得还凑合吧，家世的话，提这个伤感情。李怀，什么叫做长得还凑合？不过我们家穷是穷了点，可爹娘和姐姐都很好啊，这个还是陈平安提醒我的。除此之外，陈平安还给我做小书箱，编草鞋、做饭、洗衣服，帮我养毛驴。我风寒了，他大半夜跑出去几10里山路，给我采药煮药，还有很多很多事。我倒是想他当我姐夫来着。你们怎么不多生一个姐姐呀？生得更好看一些，我好送给陈平安。那我以后想喊他姐夫还是小师叔就都可以啦。不是，哪有你这样埋汰自己姐姐的人呢？哎呦，气死老娘了！就在此时，房门口那边传来脚步声。刚刚进门的林守一看到屋内几人，尤其是李柳也在的时候，破天荒的有些脸红。李怀见状，立刻唯恐天下不乱的指着自己姐姐，哈哈大笑起来。林守一，我姐李柳，她自己登门给你做媳妇来啦。叔叔好，婶婶好，李柳你好啊，我是林守一。
你好呀。哎呀，多好的孩子呀！一看就是书香世家的子弟。林守一，你坐我姐身边呗，以后反正就是一家人嘛。不许胡说八道。守一，来坐婶婶这边。好。哎，对了，守一，我们来书院看李怀，要在这里待上好几天啊。这附近有没有什么风景可以参观参观呢？倒是有几处这样的地方，如果叔叔婶婶不嫌弃，我可以带着你们去逛逛。哦呦，那感情好啊！哟，这就当上女婿了。哎呦，你这行了，该吃饭了。你吃完饭，咱们就下山去逛逛吧。啊，好，待会儿我给叔叔婶婶们带路。吃饭喽！爹娘，我跟你们说，书院里的红烧肉那味道简直绝了。林守一那家伙天天跟我抢着吃。接下来的几天，林守一和李怀只要没课，就带着李二夫妇和李柳在东华山附近闲逛，看各色的秀美山水。这一日，5个人本在湖边散步，李怀突然说要单独跟李二说点事情，李二媳妇儿只好一边骂骂咧咧的，一边跟着李柳。林守一先回去了。等3人走远了，李怀便继续带着李二在湖边散步。哎，爹，我现在才明白，像你这样对我娘、我姐还有我都这么好的男人太少见了。我以前老是觉得你窝囊，看不起你，对不起啊。哪有当儿子的跟爹说什么对不起啊，用不着。而且你这么说啊，爹心里慌，不踏实。爹，我以前在家里待惯了，就觉得谁对我好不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吗？可跟陈平安一路走来，我才知道外边的坏蛋多着呢。陈平安虽然不爱说话，跟爹你差不多的性子，但他真的对谁都挺好的，这是对自己不咋好。他唯一一次对自己好点，就是答应和我们一起进书院的时候，他会穿上新衣服，换掉草鞋。可惜最后他都没露面，就偷偷走了。唉，我好想他呀。儿子，你长大了。没呢，我离开家的时候是7岁，这还没过年呢，所以还是7岁。虽然这几天你没有明说，但是爹不笨，爹看得出你心里藏着些事儿，闷闷不乐的。跟爹说说，你是不是在书院里被欺负了？是有，不过已经解决了，而且所有人都护着我，没让我受委屈。不说了，都过去了。嗨，都怪爹，爹这辈子没啥本事，没让你们娘儿仨过上半天好日子，还让你给人瞧不起，读书也读得不开心。爹心里……爹，不是我说你啊，你多大人了，还说这些有的没的。这2天呢，爹你就好好带着娘亲和姐姐一起逛逛大隋京城，哪怕买不起好东西，看看也好。以后啊，等我读书有些出息了，回头我跟你们买。走啦，娘亲胆子小，没在我们身边，肯定要担心的。好，儿子，你先回去，爹呢还有事要解决。爹，你咋啦？要找茅厕？是啊。那你快点啊。知道了。姓崔的，过来。李二大爷来了呀！幸会。事先声明啊，如今我可不是啥大离国师，我已经是崔东山了。跟你家宝贝儿子李怀算是半个同门师兄弟吧，你可不能胡乱打人。你就说怎么回事？一，事情过程别偷工减料，事无巨细都说。2，如果说漏了，这拳头可就不听使唤了。哎，好，那就容我娓娓道来。事情的起因是李怀同一学社的3个孩子偷了他的小泥人，事情差不多就是这样了。李二啊，大隋底蕴深厚，不容小觑，你可别胡来啊！再说了，我已经替所有孩子出过气，教训了那个10进炼气士蔡精神，接下来他们的求学之路会一帆风顺，而且有我的照顾，不会有任何麻烦的。不过呢，李怀的那3个舍友是道歉了，东西也还给李怀了，可是他们家中长辈如今还一声不吭的，这样是不太好。你要是真气不过，倒是可以找他们家说道。我问你，这整件事有没有你的手笔？这一切可跟我崔东山没有一颗铜钱的关系，就算有，也只跟京城那位国师有关。我如今神魂分离，境界低微，
可以说是惨上加惨。你李二忍心对我出手吗？少跟我来这一套！你们怎么谋划是你们的事情，只要别惹到我家就行。但是现在我儿子给人欺负成这样，都不敢跟自己爹娘说半个字。此仇不报，我李二就不是个男人。你带我去山顶看看，我要找那大隋皇宫讨说法去。不一会儿，崔东山和李二便来到了山顶。只见书院山主毛晓东正神情凝重地站在凉亭外，他似乎早有预感两人会来。哎，小东，你也在啊？热闹，真是热闹啊！李二，这位夫子名叫毛晓东，以前是齐敬春的师弟，如今是山崖书院真正管事的副山主。毛老先生，我是李怀他爹。这个李二不会是气傻了吧？毛晓东在这次风波里一点没袒护他儿子李怀，按他往常那种一根筋的臭脾气，他哪怕对山崖书院没怨言，肚子里应该有些怨气的吧？怎么还笑呵呵的？你不怪我。在小镇那边呢，齐先生有次找我喝酒，与我说了很多话，其中就提到过毛老先生。齐先生认可的读书人，我李二就觉得肯定是真正的读书人。所以这次的事情啊，我相信老先生肯定有自己的难处。老夫愧不敢当。那齐先生还与你说过些什么？他还说强者拔刀向更强者。师兄真是用心良苦啊。毛先生，今天我来这儿是要找到大隋皇宫。我儿子李怀被人欺负了，这口气我始终是咽不下去的，所以这事儿不能就这么算了。李二，你是想找皇帝陛下理论？没错，我会直接找大隋皇帝。他如果好说话，就让他把什么南西楚家怀远侯请出来，他们只管挑出各自家族最能打的人来和我打。至于是一个一个上还是一起上，随他们高兴。哼，如果大隋皇帝不好说话，那就更简单了。我李二今天不拆掉半座大隋皇宫，以后就跟他高氏皇帝姓。大隋京城的那座护城法阵，虽然威力远远比不得大黎那座攻守兼备的白玉金楼，可毕竟也是大隋版图的中枢重地。哪怕你是9境之巅的武夫，一旦陷入围攻之中，也未必能够全身而退啊！那是我该担心的事情。你不用在我耳边吹着邪风，你又不是我媳妇儿，她可以吹枕头风，你算个什么东西啊？丑话说前头，我是不在乎你们那些狗屁谋划，但这不意味着你可以拿我当傻子。得嘞，好心当成驴肝肺。李二大爷，你怎么心情好怎么做，我是不管了。不过还是要劳烦你跟李怀说一声，就说他爹出去给他们娘仨买点东西，晚点回书院。等等，实不相瞒，这次风波我之所以一直没有插手，是不愿意让大黎和大隋之间的争斗波及山崖书院，也希望给孩子们一个平静求学环境。但今日你若单枪匹马杀入一座王朝的皇宫，实在太过凶险，还是让我这个当书院副山主的去亲自跟大隋皇帝说清楚，让他给那些家族施压比较好。如果到时候你李二还不满意，再出手不迟，如何？老先生的好意我李二心领了，但我这次去皇宫是我李二家的家事，作为一家之主，作为家里的男人，李怀他爹，我靠拳头能解决的事情就自己解决掉好了。好了，就不浪费时间，毛先生告辞。养心斋内，大隋皇帝正在歇息，突然感到地面上传来一阵剧烈的震。下一刻，在门外驻守的老宦官吴越立刻冲了进来，挡在了大隋皇帝的身前。大隋皇帝何在？吴越，门外喊话的是何人？回禀陛下，此人应是9境武夫，甚至有可能不是寻常的5道9境，可以说是厉害至极。不是寻常的5道9境，是不是就像我们的围棋之道中9段国手也分强弱，强9与弱9看似段位相同，其实差距很大。正是依老奴之见，先让宫内高手试试看此人的深浅，陛下再现身也不迟。好，传令下去，拦下此人。
切不可让他闯入宫内。报！启禀陛下，御林军副统领在武英殿广场上被那人给一拳打晕了过去。启禀陛下，那位常年守护在宫外附近的石境炼气师宗师，才刚刚祭出了法宝，就被那人一拳硬生生打掉了法宝，整个人直接撞入了城墙中。陛下，那人又在宫门外叫嚣了，说要见陛下，不然就拆了皇宫。王将军，宫中阵法已经开启了吧？已经开启，随时可以动用。京城内外的武道宗师和大炼气士，如今都已经赶往皇宫。那人可曾主动出手？不曾，那人只说是来见陛下。若非我们主动出手，他就站在原地不动。事不过三，如果他第3次放肆，我们便动手。陛下，这个时候就莫讲究这些了，容我去会他一会。若我依旧输了，陛下再露面吧。好，你和那人同样是走武道路数的人，可别输得太难看了。不过吴越，你若是真的不敌对方，倒也可以将这京城龙器借上一借。皇宫内有龙壁阵法，庇护大隋高氏的龙子龙孙。皇宫之外，则有一座气象万千的大阵，用以保护整座京城的安危。一旦这座护城大阵开启，能够迫使京城境内所有炼气师和纯粹武夫受到高氏龙气的压制，从而跌落1到2个境界。而我吸了龙气，就会从弱九境变成强九境。嘿嘿，我占尽天时地利人和，看他到时如何和我斗。陛下放心，不到万不得已，咱家是不会借用京城龙气的。话音方落，老宦官吴越脚尖一点，瞬间掠过一座宫殿的屋脊，在空中御风而行。没一会儿就飘落在武英殿外的广场上，跟那其貌不扬的李二隔着20余丈距离。此时整座皇宫的地面、屋脊、墙壁都出现了一层金光，如同金色流水滚滚而动。金光中又隐约有蛟龙模样的虚幻画面出现，气势惊人。这正是大隋皇宫开启的龙壁阵法。他不是那个小镇里的卖鱼人吗？果真是深藏不露。没想到咱们又见面了。当初在离珠洞天，阁下将那头金色鲤鱼卖给了我家主子，令我家主子得了份大机缘。那时候阁下隐藏极深，加上离珠洞天的术法压制，所以连我也没看出来阁下的身份竟是位武道大宗师。这样，你我互换3拳如何？如果你赢了，就可以见到我们陛下。不稀罕，不如我先让你打上2拳。好。李二气沉丹田，气势陡然提升。下一刻，吴越已经气势如虹地来到了他的身前，一拳砸向李二的胸膛。李二被吴越的拳头砸得倒退出去3、4步，位子刚要入下。吴越又一拳砸在了李二的额头上，竟是比方才那一拳的威力还要强大。这一拳令皇宫内的无数御林军和宫女宦官都遭受了巨大的冲击，许多人当场倒飞出去，惨叫连连。被直接击中的李二更是整个人飞了出去，身躯嵌入了高墙之中。一双手突然伸出，李二撑在城墙的边缘，将自己拔出，随后面无表情地朝着吴越走去。你还有1拳，只管出手，但是我也要出手了。请赐教。快！吴大四升了主了！吴大四升了！快来，没事吧？来！大隋皇帝，你要么继续躲着，要么就再找个能打的出来对付我。实在不行，就让所有人一起上。事已至此，我不得不用龙气来压制此人的境界了。松手，我没事。阁下这一拳，我好生佩服。只是我也是一介武人，岂会轻易认输？咱们再战如何？好啊！不过咱家得跟阁下说好规矩，出武英殿广场者输。没问题。来！下一刻，
皇宫龙帝阵法开启，蕴藏其中的9条金色蛟龙霎时游动起来，从各处涌向吴越所站的位置，进入了他的窍穴之中，令他宛如一尊来自上古天庭的金色神灵。李二则感觉到自己周身气机流转变得缓慢，顿时紧皱眉头。我的气机运转怎么突然变慢了？难道说这阵法有什么古怪吗？我懂了，是你用这个阵法将我压到了8境？倾尽一城之力，围殴一个9境巅峰的强大武夫，胜负不会有任何悬念。可是付出的代价太大了。但是对付一个8境的武人，虽然只有1境之差，却会轻松许多。你想要觐见我们陛下，可以，但是你万万不该如此拖大，毕竟我们大隋朝廷也要面子的。你的意思是我9境武夫的拳头还大不过你们大隋的颜面，对吧？倒是真可以这么讲。现在京城内外的武道宗师和炼器士都蛰伏在皇宫上空，随时等着陛下的命令。我劝阁下还是不要再肆意妄为了。那你可要失望了。哼！李二冷笑一声，身形猛跃起，朝着吴越扑杀而去，速度与力量竟然丝毫没有受到跌境的影响。这势大力沉的一拳，打得吴越措手不及，只得下意识举起双臂格挡，却还是被打得半跪在地上。李二并不罢休，拳头迅速无比地砸落在吴越身上，很快就打得他毫无还手之力，一身肌肤。不知过了多久后，吴越浑身浴血，只能摇晃着勉强支撑着身体。那9条细微的金色蛟龙从他的窍穴退出，回到了阵法之中。没想到阁下在如此短的时间内，竟是破开了京城内的阵法，从8境巅峰重返9境。如今能与阁下这样的武道强者对决，我便是战死在这里，也死而无憾。强者对决，强者对决。我明白了，齐先生跟我喝酒时曾跟我说过，强者拔刀向更强者。现在回头再看，其实就是齐先生认可了我的武道。他告诉我，李二，你如果想要破境，那就要向更强者出拳。师父也曾说过一句话，你李二破境不在生死之间。对啊，当时我与宋长敬在离珠洞天那场生死之战，我本身就占优，斗志也不高，只是听命行事，所以就算是打得畅快淋漓，但我还是没能打出心中的一口气。如今在这样八面树敌的境地里，我终于是想明白了，我儿子这么听话懂事，还受人欺负，我这个当爹的如果9境实力不够分量，未必打得服对手。好，那我就破开他9境，来个10境再说。一声怒吼过后，李二跃上半空，屏气凝神，竟是破天荒地摆出一个无老悬崖。他藏在虚空之上，一步步地向前走去。这一刻，李二的四周好似有无数枷锁同时崩断，天地间出现道道漆黑的缝隙，纵横交错，以李二为圆心，罡风四起，卷起无数的砖石尘土。刹那间，京城内所有中5境的炼器士和6境之上的武夫都明显感受到气机流转的滞缓不畅。10境的感觉确实舒的，比起吃儿子剩下的鸡腿，滋味还是要强上一点点。什么？怎么可能？他居然升至了10境！此时的养心斋外廊道上，大隋皇帝和刚刚赶来的山崖书院副山主毛晓东并肩而立，一同分析着局势。而皇帝后方还站着一位说书先生打扮的老者，
这位老者看着落魄寒酸，实则是大隋的首席供奉，堂堂11境大修士益阳郡高氏老祖。听着武将禀告完武英殿那边的情形，大隋皇帝不由脸色沉重。岂有此理！这个武人真是太猖狂了！来人，让所有炼气师一起上，定要将其拿下。陛下可以收手了。毛老，毛老所言极是，我们若再与那人打下去，只怕半座京城都会被他给拆掉。既然老祖也这么说，恳请老祖出面邀请那武人来此。陛下，我去更妥当些。那人是我书院的一个孩子的父亲，听说他儿子给人欺负惨了，这才气不过，要来皇宫跟陛下讲讲道理。陛下之前不愿意见他，现在把人家逼得破了境，成为了保平州第3位武道之境大宗师，气势政治巅峰啊！若是言辞上再出差错，那人可未必就愿意收手了。那就麻烦毛老走一趟，寡人在养心斋等着。是，陛下静候佳音即可。此番行事合理却不合情，是你错了。这件事是晚辈有错在先，之前书院风波则是大隋有错在先，两错相加，老祖宗，这事儿有点棘手啊。既然事已至此，要么你诚心认错，要么陪他一打到底了。还是老祖宗想得透彻明了。坐龙椅，穿龙袍，担系着整个江山，有些错事是难免的。要是我坐在你的位置上，不会做得更好，你无需自责。当初我力排众议，选你继承大统，我至今还是觉得很对。多谢老祖青睐。过了许久，养心斋廊道远处才响起了2道脚步声。坐在养心斋内的2人听到声响，抬头望去，只见毛晓东的身边正跟着一位貌不惊人的汉子。2人大步走来，一起跨过门槛。陛下，他叫李二，是咱们山崖书院学生李怀的父亲。他执意要步行前来面见陛下，说是在别人家里飞来飞去，不是跟人家讲道理该有的态度。坐吧。想见陛下一面不太容易。听说你是为了自家儿子的事情而来。没错，欺负我儿子的人包括南西楚氏、怀远侯在内5、6大家子，恳请陛下让他们这些家族的老祖宗出山，我李二跟他们一一打过。若是他们觉得我欺负人，没关系，他们一起来就是了。还有就是需要麻烦陛下在京城找个大一点的僻静地方，好让我们双方放开手脚，实在不行去京城外也行。还要再打一场才行。你可知你今日这一战已经把寡人的武英殿给砸得七零八落了。我来这里本来就不是跟你打架的，只是你这皇帝陛下不愿意露面，非要打，我就只能陪着你们打好了。我真正要打的只是那些欺负了我儿子的人，那些家伙仗着家世好一些，就觉得可以欺负了人道歉也没有，连偷了的东西也不还，哪有这般道理的？你们大隋如果觉得自己没错，那我们就继续开打。我知道大隋底子厚，不怕折腾。那行，寡人可以捎话给那几个家族，让他们的长辈出山。只是怀远侯那边有点问题。怀远侯虽是开国武将功勋之后，可他家老祖早已逝世，而他自己也只是个寻常人，连武夫都算不上。那就让怀远侯花钱请个人，不计较这个。可以，那需要这些家族向李怀公开道歉吗？不用，一群老头子大老爷们跟一个孩子道歉算怎么回事？在打过之后，那些老的自会回家教训小的，这就够了。而且我也不希望我儿子在山崖书院没法安静读书。李二先生确实明理，早知如此，寡人应该早些与你相见的。我可不是什么先生，毛先生这样教书育人的人才配得上这种称呼。好了，我话不多说，反正今儿我就在这等着，等到那些家族的人出来打过一场。皇帝陛下，
事先说好，我得早些回书院，让那些人别故意拖着我，不然到时候就别怪我一家一户找上门去了。寡人这就去让人传话。毛老，你与寡人同去吧。廊道上，大隋皇帝和毛晓东并肩而行。大隋皇帝想着方才一幕，满脸愁容。毛老，寡人真要让李二和那些家族的人打一场吗？很简单呐，你就让那些家族的画事人呐，不管是能打的还是不能打的，全部一股脑进攻，然后站着不动，就那么处在李二跟前，只管低头认错。这事儿啊，就算一笔结过了，陛下100个放心。李二那憨厚淳朴的性子，肯定不会出手的。毛老，你说实话，你今日是不是一直在等看寡人的笑话？陛下，实不相瞒，我也不知道李怀有这么个境界高超的爹。早知道如此，我就早些入宫面圣，哪里还闹出这么大的动静？而且啊，有了今日这一出，陛下指不定今后哪一天会迁怒于我书院，得不偿失啊！迁怒个屁！寡人敢吗？如陛下的长辈所言，如此举动，眼下虽然是折损面子的坏事，但长远来看，这定然是一桩好事。寡人没那么糊涂。是，陛下如果真糊涂，我哪里敢带着学生来到大隋？见到那些家族的画事人都摆出自愿挨打还不还手的可怜架势后，李二竟是真的心软了，直接大手一挥，接过了此事。不过当李二和毛晓东一起离开皇宫时，老实淳朴的汉子把事情前后梳理了一遍，总觉得自己被毛晓东给算计了。毛先生，这事儿不会是你给那皇帝出的主意吧？他们认错就行了，你还真的打他们个个躺着离开皇宫啊？以后你儿子还要在山崖书院求学很久的，抬头不见低头见。如今让他们自认理亏，再加上大隋皇帝都觉得欠你李二一个天大的人情，不挺好的吗？我总觉得这些人是不长记性的，我又不能一直留在书院，以后就拜托毛老你多照顾李怀他们了。应该的，而且我觉得这次你主动退让，大隋自然会拿出双倍的诚意，以后李怀他们在山崖书院的求学之路肯定是一帆风顺的。希望如此吧。对了，李二，你如今已是时境无人了，就别活得那么窘迫寒酸了，赶紧直接告诉你的家人你的身份得了，好歹啊，让他们过上好日子嘛。给我媳妇穿上花衣服，穿金戴银，让李柳有一大堆胭脂水粉，李怀每天大鱼大肉，就真是对他们好啊？我觉得不是。万一你媳妇儿子女觉得是呢？一方面是有人不许我那么做，二来我自己也是这么觉得的。在我眼里啊，一家人安安稳稳平平凡凡的，儿女媳妇想吃就吃得上肉，嘴馋了我也能喝得上口酒，比啥都强。差点忘了，我还有件大事要办。先生，我先告辞了。去吧。李二回到山崖书院住处的时候，已经是晚饭后了。他发现李宝平也在屋子里，正在跟李怀他娘亲还有李柳聊天，看起来很投缘，但仔细一听内容却是鸡同鸭讲。李怀无聊地蹲在门口自言自语，一看见李二回来，便兴高采烈地迎上前来。爹，你怎么现在才回来？爹有些事儿，回来晚了。就这么两手空空的回来啊？也不知道跟儿子买点零嘴，有没有个当爹的样啊？儿子，不好意思，爹回来的匆忙，什么都没买。没事儿，爹，你还没吃饭吧？我给你留了红烧肉，就在桌上。李叔叔好。你好。李叔叔，对不起啊，我这次没照顾好李怀，害他受欺负了。别这么说。李叔叔，李怀如今读书其实比我还用心。先生说过勤能补拙，大器晚成，所以你别对李怀失望啊。读书嘛，是一辈子的事情，不要急啊。李怀读书我不急的，但是有件事情倒是可以做了。至于儿子最后能走到哪一步，一切只能靠他自己了。那我就放心了，叔叔再见。好，宝平姑娘，回去的时候小心些啊。宝平这个小姑娘还不错，就是性子太大大咧咧了点，不像是会照顾人的。
我看那个叫之前他们书院里面那个叫石春家的小姑娘就蛮好的，虽说家里不如李保平家大富大贵，可到底呢也有那么大一间铺子，跟咱们家勉强算是门当户对。怀儿要是娶了石春家呀，以后肯定不会受白眼。哼，我还是喜欢宝平姑娘多一些。爹娘，你们有没有想过人家喜不喜欢我呀？怎么可能不喜欢？那俩小姑娘又不傻。我的亲娘啊，这种话千万别要对外说，要不然我真的会被李保平活活打死的。石春家虽然不敢打我，但他最记仇了。我以前救他一次辫子而已，他就能跟齐先生告状10次，每次都说得跟真的似的。这丫头片子要是做了我媳妇儿，我得哭死呀！哟，那你到底想要找啥样的媳妇儿啊？娶媳妇好麻烦的，我还是算了吧。以后长大了，我哪天遇上看对眼的姑娘再说。那到时候娘亲给你小媳妇儿欺负了，你会帮谁？嘿嘿，当然帮我媳妇儿啦！你不是有我爹帮着你吗？还不够啊！哎呦，你个没良心的，看我不揪烂你的耳朵！哎呀，娘亲，我错了，娘亲！李怀这嘴上没门的德行，弄得他娘亲哭笑不得，双手一叉腰，做事就要打人。李怀吓得拔腿就跑，最终这一大一小竟是在堂内你追我赶了起来，场面分外滑稽。媳妇儿子，你们俩别跑了！娘，你快歇歇吧，你这身子骨可比不得李怀了。你们呀都长大了，爹娘也老了。娘亲你还老啊？你生我的时候是啥样，现在还是啥样。你要是跟李柳一起出门，保不齐会给人当成姐妹呢。去，臭小子，这种话留着将来对你媳妇儿说去。娘，我想去买一盒胭脂。你真是个败家货呀！都这么晚了，买什么东西啊？不晚，娘，你就陪女儿去吧。听说集市上有很多新鲜玩意儿。行吧，怀儿啊，好好看住你爹，可别让他趁我不在去会什么狐狸精。娘亲，你就放100个心吧。我不敢的，这还差不多。柳儿，咱们走。是时候帮儿子打开被压制住的天赋根骨了。怀儿，你要不要陪爹喝点酒？爹，我可以喝酒。我家怀儿长大了，怎么不能喝酒？这酒果然不太好喝，难怪陈片不喜欢。不过是喝了半碗酒，很快李怀就晕晕乎乎的趴在桌上打瞌睡。李二见状，伸手握住李怀的手腕，深呼吸一口气，闭上眼睛，轻声默念：有请神君开山凿洞天。与此同时，李二夫人牵着李柳一起下山的时候，与突然出现在山脚牌坊下的崔东山擦肩而过，一直给人印象就是柔柔弱弱、杨柳依依的李柳，在这一瞬间回首望向崔东山，竟是迅速收敛笑意，偷偷做了一个手掌抹过脖子的警告动作。李二这一儿一女，果真是一个赛一个的厉害，不枉我特意来见他一面。哎呀，真是怪胎年年有，今年特别多呀。有聚终有散，终于到了分别这日，李二一家3口带上行囊，在东华山山脚与李怀告别。李保平等人也都来送了行。怀儿啊，天气越来越冷了，你多加件衣裳，可别冻着了。娘让你姐给你做了点吃食，全给你放在柜子里了，你记得要吃啊。娘亲，我记住了。都是我这个做娘的没用。小宝平啊，守一啊，今后还得麻烦你们继续照看一下我这缺心眼的儿子了。婶婶你放心，只要有我在，李怀绝对不会再受欺负了。那我就放心了。行了，该上路了。儿子，你好好的，爹走了。爹娘姐姐，你们路上小心啊。李怀含着泪看着3位亲人的背影渐渐远去，
直到完全消失后，这才转过身，强忍着愁绪找了个有趣的话题。薛东山，如果说你是陈平安的学生，咱们都是齐先生的弟子，宝平又喊陈平安小师叔，你跟咱们辈分到底咋算呢？我可是我家先生的开山大弟子，辈分高得很。难不成得喊你大师兄？大师兄？那还不是跟之前一样了吗？你全家都是大师兄，老子才不要当大师兄，其他的怎么喊随便你们。那喊你小师兄有点拗口啊。小师兄好，既尊重兄长又透着一股亲切。以后你们就喊我小师兄吧。雨露，谢谢，从今天起你们也不例外，不用喊公子了，太生分，就跟着宝平他们一起喊我小师兄吧。我可没答应。待在这无聊，走了。李宝平，等下还有课呢。罚抄的文章我昨晚都已经写好了，怕什么？我要先一个人逛遍这里，以后好带着小师叔逛街。李宝平高高扬起脑袋，一路飞奔，追逐着蔚蓝天空中掠过的一群鸽子，奔向大隋京城。而他的思念也随那些鸽子们一起飞到了千万里之外。与山崖书院的伤感氛围相比，返程路上的陈平安带着陈如初、陈灵君两个小家伙已经快要顺利离开黄庭国的地界了。他们在幽静的山路上找到一座破庙，决定在此休息片刻，生火做饭。就在陈平安忙碌的时候，在外面放风的陈灵君突然跑了过来，看起来有些兴奋。老爷，不远处的山上有两拨人相对而行，很快就要撞上了。左手那拨人好像正在追赶着什么东西，很打很杀的，跑得贼快。右手那拨则是一群年轻男女，看着像是附近哪个宗门的弟子，其中有个大长腿的娘们，瞧着挺劲强的。老爷，你若是心动，我给你抢回来当压寨夫人吧，玩过了就放她回家。别胡说，等下这些人若是来这儿，你别生事啊。怎么这样啊，老爷，我再不匆匆经过，手脚都要发霉了。你前天不才变换出长蛇真身，把那伙跟踪我们准备打劫的莽汉吓得一个个差点尿裤子吗？我这不是想着跟老爷你找点乐子吗？他们好像靠近了，暂时别出声，先静观其变。山路上的脚步声和叫喊声越发接近，陈平安三人从庙里看去，只见一个光头壮汉首当其冲，身后跟着5、6个灰衣大汉，正满口污言秽语地追逐着一位神色仓皇、衣衫不整的美妇。与此同时，另一侧的山路上，那群鲜衣怒马的少年男女已经见到了此等情形，自然个个义愤填膺。其中一名叫做兰芝的长腿少女，她摘下披风，将那妇人的身体遮住，而后便策马上前，拦在了那群匪徒的面前。光天化日之下，竟敢犯下如此恶行，今日便要替天行道！听到此言，站在最前头那个光头壮汉冷笑了起来，他名叫老宋，正是这伙匪徒的首领。替天行道，小丫头，我不管你是哪门哪派的弟子，识相的边去，别在这里多管闲事，否则让那妖婆跑了，你担不起这个责任。妖婆？你们凭什么说她是妖？姑娘，还有几位少侠，小女子并非是什么妖怪，小女子本与丈夫女儿准备前往附近的郡城探亲，哪知道这群恶人垂涎小女子美貌，不仅出言侮辱，还对我动手动脚。我的丈夫出手拦阻，却被他们一刀杀了。还有我那个可怜的女儿也被她才12岁呀！你们叫我如何活下去呀？嘿，还有这等事！这位夫人，我们定会替你拦住这群恶人，你趁机赶紧跑！兰芝，我们也来助你！多谢诸位公子小姐。不好，大哥，妹儿被他们放跑了，还不追！我看谁敢过来，都给我快点！你们这些个就敢上来逞英雄，叫换成你们师门长辈在这里，早就一巴掌扇过去了。速速让路，
告诉你们，那妇人是作恶百年的老妖，坏事做尽。等老子抓住他，将他是人是妖，自然分晓。分明是你们滥杀无辜，被恶人先告状上了。见监之人，是谁教给你的礼数规矩？你祖宗！老宋，你们先去擒拿妖婆，我来给这几个后生长长记性。好，但你别太拖延，那老妖婆明显还藏着杀手锏呢，需要你的回春术以防万一。明白。老宋带着众人策马向前，想要直接从几个年轻人的中间穿过。兰芝冷哼一声，横刀阻拦，老伸手握住刀刃，轻轻一抬，兰芝的手腕顿时如遭雷击，长剑脱手而出。剩下的年轻人也举起长刀想要阻拦，却被老宋一一夺去武器，随手扔在了一旁。这下几位意气风发的江湖儿女顿时愣在当场，只能眼睁睁看着这伙山野匪徒纵马追向了那奔逃的妇人。留在最后的青山老者缓缓前行，来到众人面前，看着兰芝冷笑：你这小娃儿不过是3进5夫也敢造次？你知道死在那老妖婆手底下的下5精炼气士有多少吗？一双手都数不过来，就凭你还想护着她？人家指不定在肚子里盘算着如何将你们这些救命恩人一点点生吞活剥呢。哼，老匹夫，你血口喷人，欺人太甚！放肆，目无尊长！我今日就替你的师门长辈教训教训你！青山老者抬起手朝着空中挥了一巴掌，下一刻，远处的兰芝便被生生地从马背上打了下来，摔在了地上。而另一边，老宋一群人已经追到了陈平安他们所在的破庙前，将那个逃跑的妇人团团围住。此时，原本楚楚可怜的妇人终于露出了本来面目，她妩媚一笑，抬手就将一个年轻土匪拽下马背。老妖婆，赶紧放开我兄弟！还以为那些年轻人好歹能帮我拦上一拦，没想到全是些废物蝼蚁。既然如此，你这小子便孝敬孝敬你家青崖山夫人我吧。只见那妇人手下一紧，年轻土匪的一条手臂便瞬间干瘪了下去，血肉消融，化作了妇人气腹中的养料，恐怖至极。就在此时，一直在破庙里冷眼旁观的陈平安突然飞身而出，一拳朝着妇人的太阳穴砸下，打得他的脑袋大幅晃动起来。虽未受什么重伤，但也难受至极。妇人不得不丢开手中的年轻土匪，转头饶有兴趣看向陈平安。臭小子，竟敢伤我！等会儿再好好收拾你。夫人我可是出了名的菩萨心肠，保管你欲仙欲死，临死前只恨不能多出几条命来享福。是这样吗？老爷，我来保护你了。如初，你过来做什么？这太危险了。陈邻居那家伙说，庙里面还有个更危险的家伙，他去对付，就把我赶出来保护老爷你。可是我真的不晓得如何打架，急死我了。老爷对不住啊，都是我没用。没事，你站远些，别被伤到。那边的好汉，别愣着了，一起出手。没问题。对了，小兄弟，先提醒一句啊，这蜈蚣岭上有许多道行高深的妖修，这只老妖婆便是其中之一。若是我们动静太大，引起了其他妖修的注意，怕是占不到便宜。一会儿啊，你见机行事，如果实在打不过，就先撤退，我们来断后。明白。老妖婆作恶多端，还伤害我兄弟，今天我们一定要将你擒住，下锅焖煮了，才能解心中这口恶气。真当老娘好欺负不成？老娘要不是为了那个死老头的回春术，又怎会忍了你们200里山路？好啊，你们今儿就一起上，尝尝我青崖山夫人的厉害！不知死活的东西，大家抄家伙！
上！老宋一声令下，剩余的5、6个灰衣大汉各自祭出自己的武器，围攻上去。青崖山夫人仰天长啸，下一刻，她的身后竟然幻化出3条猩红色的狐狸尾巴，极快拦下了这一轮来势汹汹的攻击。不过青崖山夫人也受伤不轻，长尾鲜血淋漓，她尚未来得及喘口气，就见陈平安又是几拳砸来，拳势无比迅猛。青崖山夫人左支右绌，渐渐落了下风。危急关头，她猛地转过身，望向破败的古庙之中。老相好，到现在还不出手，难道想眼睁睁地看着你的女人给外人欺负？人呢？哈哈，你是在叫那个手持双斧的熊精怪吗？他已经被我吓得跑远了。你骗人！他怎会放弃我逃跑？那都这时候了，他咋没出现啊？这不可能，不可能！老爷，你没事吧？没事，你已经制服了那个更厉害的。嘿嘿，老爷，我是谁呀？我可是玉江水神的兄弟。青崖山夫人彻底慌了手脚，狼狈地应付众人，最终被击倒在地，失去了意识。见状，老宋立刻乘胜追击。他先是一掌按在青崖山夫人的额头，强行打散了他气府的流转，而后将他牢牢困住，随后丢在了马背之后。这场混乱的捉妖风波终于结束，众人纷纷开始检查损失，准备离开。2个汉子扶起被青崖山夫人抓伤的年轻土匪，却见对方一条多半是废的。其中一个壮汉不忍看兄弟的惨状，转头瞥见陈平安，不由得怒骂一声：你这小子到底是怎么回事？明明有这么大的本事，却为何不肯早点出手？你成心等着看好戏不成？没错，是你害了马兄弟。这怎么？你看我做事，你理亏了，还想行凶伤人不成？嘿，气死我了！好心当成驴肝肺，看老子不打死你们几个！你说是？都给我闭嘴！嘿嘿，小兄弟，我这些兄弟啊都是粗人，你不要介意啊。这趟斩妖之行，我们光是诱敌就耗费了大半月时光，之后一路追杀至死，更是2天2夜不眠不休了，而且啊还差点就让老妖给逃了。今日多亏了小兄弟出手相助，我等才能成功擒妖。不必客气，以后小兄弟走江湖啊也需谨慎些，不是所有的修士都像我们一样，若是有人看穿小兄弟身边都是些蛇蟒之辈啊，恐怕还没讲清缘由就会贸然出手了。我会小心的。不过小兄弟的拳法不错，再接再厉。前辈拳法才是真的厉害。哈哈哈哈！谬赞了，后会有期。我们走，这。好人坏人都不会在额头上刻2个字给你们瞧的，以后别这么冒失事。既然选择了下山历练，就少做一些需要师门帮忙擦屁股的蠢事。你罢了，我们也走吧。驾！2拨人马就此别过，只留下陈平安3人站在破庙门口。陈灵君望着老宋等人远去的背影，眼中青光熠熠，很是愤怒。老爷，你为何不让我教训那帮小白眼狼？我都要气炸了！哼，是很气人。别人不讲道理，不是我们跟着不讲道理的理由，我们自己问心无愧就行了。反正以后大家不会再见面，而且咱们又不是他们爹妈，不用事事讲清楚。老爷，我没说要跟他们讲道理啊，我只是想一口吃掉。嘿嘿，当然不可能吃掉他们呀。老爷，我就是想小小教训他们一下，比如打得他们一个个鼻青脸肿，爹娘都不认识。那个大长腿的姑娘就算，还是留给老爷你看着办吧。真正的强者是愿意以弱者的自由作为边界的。哇，老爷这胸襟真是比玉江还要宽广，佩服佩服。亏得老爷不是读书人，要不然
早就是学宫书院钦点的君子了。这句话不是我说的，是我一个朋友说的。哼，我就当是老爷说的。老爷的高风亮节完全配得上这句话。你哪里学来这么多马屁话？平时不修行吗？修行啊！我以前的那些兄弟常常夸我勤奋得很，就是偶尔出来透口气，也只跟水神兄弟们一起喝酒吃肉，实在是他们的楷模啊！以前吧，我还会有一丢丢的怀疑，那些小家伙是不是纯粹讨要赏赐才说的这么肉麻？但是我现在认识了老爷之后，就觉得他们肯定是真心的，因为我对老爷就是真心的不能再真心了。哎呀，早知道当初应该多赏一些好东西给他们的，对吧，老爷？下边的人一片真心，上边的人需要珍惜呀。你兜了这么大一圈，就是为了跟我要蛇胆石啊？我老家那边确实有，还不止1颗，但是不给你。苍天可见啊！老爷，你老人家就可怜可怜我吧。这路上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就是每天强忍住不吃掉那傻妞，也很辛苦啊。那这样，到了我家乡，你们1人1颗蛇胆石，行了吧？谢谢老爷。凭啥他也有1颗？老爷，如果一定要给他，那我得要2颗。再多说一句，1颗都没有。老爷，我知道错了，1颗就1颗。行了，饭应该快煮好了，先吃饭吧。好。接下来的几日依旧风平浪静，只是陈灵君惦记上了龙泉县的蛇胆石，于是时不时地从自己所携带的一件方寸物中拿出许多稀奇古怪的玩意儿，用来讨好陈平安。就比如这天夜里，3人走在一条小溪边，陈灵君突然拿出一只粉绿色瓷瓶，拔出瓶塞往旁边倾倒，只见一大片月光从中流淌而出，洒落在溪水上，如梦如幻。嘿嘿，老爷，这个瓶子好看吧？它叫做月华瓶，可以汇聚月光，修行之人都是很是喜欢啊。除此之外，我这还有什么云霞瓶、日光瓶的，可以采集到云涛彩霞、日月光辉等等，其中蕴含的灵气了，自然比不得那些洞天福地，丰富充沛。可是敌不过这些瓶子倾泻出来的风光好看啊。老爷，你觉得呢？是挺好看的。我要是想用一个小瓶子换取老爷的蛇胆石，肯定不厚道。不过我这里还有3个瓶子，统称为绕梁瓶，称呼源于余音绕梁，3日不绝，里面可是装满了天地间各种美好的天籁之音，例如蛙鸣声、潮水声，还有松涛声等等。老爷，我这么多宝贵瓶子，才给你换1颗蛇胆石，只换1颗，这种买卖不做，要遭天打五雷轰啊！好吧，我换。成交，这些瓶子都归老爷你了。老爷，不值当的，这些瓶子……臭丫头，别以为我没看到你刚刚一直摆手，使坏是吧？哼，我现在比你多1颗蛇胆石，比你高出一个境界。到了老爷家乡吃掉石头，我就要比你这傻妞多出2个境界了。到时候你自己识趣一点，别留在老爷身边丢老爷的人了。老爷有我一个小书童就足够，哪里需要什么蠢丫鬟？你再欺负他，我就反悔了。不说了，不说了。对了，你们知道龙王楼是什么吗？知道啊。你们这么紧张干嘛？我在古书上见过记载，只要炼气士将其丢入大江大水，就能抓获蛟龙。我们这类的蛟龙之属，原本在水中是占尽地利优势的，便是对敌比自己高出1-2个境界的炼气士，也肯定不吃亏。但是如果对方拥有龙王楼，哪怕境界比我们还要低1-2个境界，一样可以让我们束手就擒。没错，一旦被抓入龙王楼，咱们这种小蛟便要时时刻刻受那千刀万剐之苦，置上古蜀国
最大宗门的不传之秘。他们专门编制龙王楼，售卖给那些远道而来试图擒获我们族类的炼器师。丁点儿大的龙王楼就能够抓住我了。那如果是脸盆那么大的呢？会怎么样？脸盆大，那恐怕能抓住花家数千年的老祖宗了。这种龙王楼别说见过了，我听都没听说过了。老爷，你怎么突然这么问啊？你该不会有一只吧？我没有龙王楼，就算有，你们也不用怕什么。啊，那就好，那就好。难怪大隋皇子高轩当初买走那条金色鲤鱼和龙王楼后，会觉得过意不去。除了给我一袋子金晶铜钱表示感谢外，这次在大隋京城还要向我表达谢意。哎呀，当时我在小镇上遇到李二的时候，一眼就看出不同寻常了。那条鲤鱼离岸这么久了，怎么可能还如此活蹦乱跳呢？但我当时确实没钱，再加上被高轩半路拦下，错过了这么大一桩机缘，只能说没那福分嘛。数日后，陈平安三人来到了黄庭国和大理边境接壤的一座小城里。城内刚刚遭遇了一场剧烈的地震，城墙、屋舍倒塌无数，几乎半城百姓都衣着缟素，不断有老少道士进进出出为亡灵超度。陈平安虽然有心帮忙，但因为受难百姓太多，确实无能为力。当他们三人走到一条巷子口时，忽然见到一伙地痞流氓想要欺辱一户爹娘刚刚死于地震的少年兄妹。小娘子，反正你爹也死了，不如跟着哥哥我，以后帮你介绍一个有钱公子哥嫁去当小妾，穿金戴银，衣食无忧啊！喂，你滚开点，别碰我妹妹！哟，我们大哥看得起你，才想给你妹妹指条明路。你们兄妹两个别给脸不要脸！兄弟们，给我站，把这小娘们拖走！住手！你们放开他！这座小城里的百姓也太惨了点。这对兄妹看着刚死了爹，就要被这伙地痞流氓拉去卖身。哎呀，老爷，快住手！得，来了个不怕死的，兄弟们，揍他！我操！还打不打啊？少侠别打了！吓死有两下子！吓死有你好看！走！多谢恩公，谢谢恩公。姑娘，这20两银子你拿着吧。恩公，你救了我们兄妹2人已经足够了，这银子我们哪里能收？哎，恩公别走，这银子我们不能收啊！没等这对贫寒兄妹答应，陈平安便带着陈灵君、陈如初离开界下，来到了一座无人问津的武圣庙歇脚。这座庙很小，却是在大地震中屹立不倒，毫发无损。三人一进庙门，就见正堂坐落着一尊彩绘武圣泥塑像，张须怒目，一派威严的气势。武圣老爷，请你保佑这城里的百姓们能够安然度过这场劫难吧。武圣老爷保佑。如初，我们把这收拾一下吧。好，老爷你可别费那劲儿了，这儿香火分量明显不够，所以坐镇此方的神像啊，怕是早就没了，自然无法庇护县城，只能勉强维持住这庙里的安宁。心意到了就行。啊，行，老爷说什么都是对的。不过傻妞儿，你猜那神台作甚？哈哈，不过是一条读了点破书的活蟒，跟神仙套什么近乎？再说了，当年那场波及所有天下的斩龙大战，咱们作为蛟龙之属，那可是实打实的叛徒。亏得这位武圣老爷不在了，要不然你这一拜肯定会被视为挑衅，说不定他还会真身出鞘，一拳打烂你的脑袋。啊，我没有，对不起。为什么说你们蛟龙是叛徒？老爷，天机不可泄露，不能说。好吧，我不问了。门外是不是有脚步声？老爷，你没听错，是刚刚那对兄妹找来了。你去看看吧，记得客气点。知道了。陈灵君连忙点头，大摇大摆地走出门，来到那对贫寒兄妹面前。两位可是有事找我家老爷？说吧，什么事儿？若是妄想老爷帮你们更多，我劝你们赶紧打道回府，
若是有人觉得救命大恩难以报答，要对我家老爷自荐枕席，我这就帮你们去禀报。你胡说什么？哥别冲动。这位小哥，我们是来给恩公送吃食的。切，就这么些破馒头，喊酸不喊酸呢？还不够我塞牙缝呢。庙里的陈平安听到陈灵君这句略带嘲讽的话后，便再也忍不住，直接走了出去。你们别当真，他就喜欢开玩笑吓唬人。没关系，恩公，我知道这些东西你们瞧不上眼，但确实是我们两个的一番心意，还请恩公收下。谢谢你们的食物，天快黑了，你们快回去吧。好，恩公再见。灵君，我知道你没有坏心，但是以后不要跟所有人说话都没个正形，一些无心之语是会伤到人的，有些人会惦记很多年的。老爷，咱们出来混江湖，要帮亲不帮理，才能吃得香混得开。更何况我也没怎么着他们兄妹啊。老爷这么大一份恩情，同样是兄妹，妹妹就是个明事理的。至于他哥哥，就忒不知好歹了，一两句玩笑话都经受不起。一方面他是觉得我调戏了他的妹妹，害他丢了脸面，其实更多还是骨子里的自卑作祟，因为他心底知道自己就是个废物，哪怕不是身处乱世，一样护不住他妹妹。这种人如果将来还这么死犟，不愿低半点头，以后只会吃更大的亏。所以老爷啊，我这也在磨砺他们兄妹二人，为他们好啊。你说的没有错，但是对错分先后，你不能用一个后边的对来否认前边的对，错误更是如此。是，老爷说的都对。既然你认同我，就去给那对兄妹道歉吧，他们应该还没走远。什么？你……行，老爷，我这就去道歉。陈平安，你算是个什么东西？居然敢跟我说这么一大堆的道理！要不是我的真身还在那吹东山的伏龙宴中，早就一拳打死你，再吃掉那条活蟒来进步修行。老爷，我能感觉得到，那个陈灵君，他真的很生气，刚刚差点就要出手了，吓死我了。我知道，既然他不愿意听，那我以后不跟他讲道理就是了。老爷，你可以跟我讲，我爱听这些。好，不过我有说的不对的地方，你一定要告诉我。对了，老爷，你一心为他好，他还要发火生气。他这么坏，咱们做了饭不给他留，让他饿着。这可不行，一码归一码，饭还是要留的。我听老爷的。陈灵君自然不可能去找那对兄妹道歉，他来到了一座深山里，恢复自己的水蛇真身，一路摇摆前行，捣烂了沿途所有的树木，最终将一座山崖毁得七七八八，这才发泄完自己的怒意，重新变回人身，缓缓下山。陈灵君并不知道，他的一切所作所为全部落在了两个人的眼中。100里之外，一座高山的山巅之上，一位儒山老人临风而立，手里托着一方砚台。此人正是黄庭国的前任侍郎程水东。他先前受崔东山所托，用伏龙砚捕捉黄庭国境内的一切蛟龙孽种，如今已经抓到数十条。此时站在他身边的驼背老妪就是其中之一。驼背老妪的真身乃是一条成长于山野的赤练蛇，他苦修行了500年，刚刚跻身7境修为，就被程水东找到了藏身之处，不得不臣服于对方。你觉得山中的那条水蛇如何？启禀老祖，这条小水蛇虽然已经修炼了200余年，但天性顽劣，不好驯服。不过它的根骨血脉极好，便是我也有些羡慕啊。哼，出身尚可，只可惜资质愚钝，心性不定，不堪大用，白白挥霍了一场能蜕皮的机缘。老祖这是何意啊？你看。话音方落，程水东以一手居水观天的术法
呈现出了之前在武圣庙内的陈平安与陈灵君的争执过程。这水蛇面对那个婆婆妈妈的穷酸少年，能够从头到尾都隐忍不发，一直深入荒山野岭，才开始释放阴鸷杀机，已经算是修心养性的功夫，相当不俗了。在你眼中，那陈平安所说的话就是婆婆妈妈毫无用处是？难怪现在才7境的修为，你比那条小水蛇差了根骨。至于悟性和慧心，比起陈平安身边的那条小活蟒，更是相差了108000里。是老祖教训的是。不过你也不要以为那个陈平安是个什么厉害角色，他若只是自己一个人修炼，那不管如何努力，武道境界都不会太高，撑死6、7境而已。但他的那位姓齐的领路人却很是厉害。当然，我也不认为陈平安所走的道路就一定是对的，因为那条路从未有人尝试，有可能是登顶的通天大道，也有可能是没有前程的断头路。但哪怕是最坏的情况，也足够让跟在他身边听他讲这些道理的小水蛇化成胶了。只可惜啊，那条小水蛇身在福中不知福，自绝前路。这个陈平安明明看起来最不起眼，可每多看一次，便越觉得不同寻常，仿佛所有人都围着他打转，如同众星拱月，玄之又玄。真是奇哉怪哉呀！数日后，他们翻山越岭，终于正式进入了大黎国境内。暑往寒来，陈平安迎着春风出门，归来之时已经是小雪时节。这日黄昏时分，三人走在一条荒废数年、悬挂于峭壁之外的栈道上，突然山风呼啸而过，天空飘起了晶莹的雪花。下雪了！下雪了！我小时候最喜欢下雪了。老爷，我们找个地方歇歇脚吧。前面的峭壁上看着有个凹洞，应该能生火，我们就去那儿歇着吧。好，都听老爷的。三人进入了凹洞之中，发现这儿宽敞干燥，很适合歇脚。陈平安点燃火堆，待到暖和一点后，他便从背篓中拿出一本儒家典籍，借着火光轻轻诵读起来。老爷，这本书你一路上都看了多少遍了？怎么又在看呀？真有那么好看吗？这本顺序学说是文圣老爷送给我的儒家典籍，虽然里面的内容我早已烂熟于心了，但闲来无事的时候翻一翻总是对的。因为小宝平跟我说过一句话，叫读书百遍，其义自现。我觉得这句话讲的实在是太好了。读书是如此，想来拳法也差不多。若是我练拳100万次，拳艺肯定就会自己来了。毕竟现在我用杨爷爷教授的吐纳方法，配合着阿良的18庭运气法，每天日夜不休的练拳7、8个时辰，身体确实强健起来了。这说明勤勉一途肯定是有效果的。而且事到如今，练拳活命已经不再是我唯一的目的了。如果有机会再次见到宁姑娘，她看见我现在总装这么厉害，肯定不会损我，说不定会朝我伸出大拇指，赞我帅气。嘿嘿。老爷，你在想什么呀？想得这么入神？没什么。老爷，我看雪已经积得很厚了，我想去追个雪人。去吧。陈如初自幼长在书阁之中，深居简出，此时终于恢复了孩童心性，跑到栈道旁堆雪人，堆的正是陈平安的模样。只是他还没来得及跟自家老爷邀功，却突然脸色一变，一溜烟跑回了崖洞里。老爷，怎么了？
我刚刚正对着雪人，站到那边，突然来了一双男女。男子瞧不出什么，可女子有好大的妖气，咱们怎么办啊？哟呵，还真是个大妖，满身的狐狸骚味儿。老爷，我跟你说，世间妖狐多姿容绝美，瞧我的，这就给你把那个狐狸精抓来，当你暖被窝的通房丫鬟。先别冲动，如果他们只是路过，我就让出栈道；如果他们想要伤人，我们再出手不迟。嗨，老爷，你倒是给我一个建功立业的机会啊！你把我安安稳稳送回到家乡，就是大功一件。这都进入大理国境了，一直这么稳稳当当，我啥时候才能让2颗蛇胆石变成3颗啊？崖洞外的古老栈道上，一男一女行走于风雪之中。女子身穿锦缎宫装，头戴帷帽，遮掩了容颜。她名叫青樱，真身乃是一只8尾狐。而她身旁的男子面容清雅，身材修长，身披一件雪白貂裘，腰挂一只朱红色酒葫芦。他叫做白泽，人称白老爷，曾是浩然天下、名望极高的妖祖之一。只是后来因为一场战争，地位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此时两人走到崖洞门口，突然停下了脚步。白泽淡淡地瞥了洞内3人一眼，陈灵君顿时如遭雷击。这狐妖离得远，我倒能闻见狐狸味儿，结果这走近了，却已经是一身纯正人气，连我都感知不到任何异样。由此看来，他最少9境，甚至有可能已经是10境的通天大佬了。真他娘的是个大妖啊！还有，这狐妖已是这般让人犯怵。这男子看样子是他的主人，是怕更是惹不起的家伙。看来今夜定是不平静了。雪夜赶路，我与侍女委实疲惫不堪。这位公子能否让我们休息片刻？看陈灵君的表情，对方的境界恐怕深不可测。算了，是福是祸都躲不过，还是先让他们进来，然后静观其变吧。可以，多谢公子。青樱，你就在门口守着。是。既是受了公子的恩惠，那有些事情我必须开诚布公地说清楚。我那侍女是狐妖，之前她感应到3位的存在，我便让她释放出一些妖气，算是打招呼了，以免发生不必要的冲突。但事实上我们并无恶意。我明白你的意思了。公子的武道境界看着不高，拳艺却很扎实，实属不易。若是能够坚持下去，只境可期。谢过先生美言。不过公子你这长生桥断得有些可惜了，想要修补难如登天，不如另辟蹊径，干脆重建一座。谢过先生提醒，我会考虑的。哎，这个少年的身上竟然有道家陆沉的敕令，还有他看的这本顺序学说，出自儒家文圣。这么个冰天雪地的崖洞里，竟然都能让我遇见深得儒道两边圣人青睐之人，有意思，当真是有意思，真是无巧不成书啊！多谢公子愿意施舍地界，让我歇脚。如今我该走了，后会有期。先生慢走。白泽缓缓起身离去，守在崖洞外的青樱见状，立刻前行带路，直到两人的身影完全消失在风雪里。陈灵君这才松了口气，擦了擦额头汗水。太可怕了，太可怕了！那两位前辈很厉害吗？你可真是个傻妞！一个最少9境的狐妖不可怕，那还有什么才算可怕？再说了，一个侍女就如此厉害，给狐妖当老爷的男人不是更变态？我们家老爷就没我们厉害呀。哎，对哦，失态了，失态了，让老爷见笑了哈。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嘛？这点瑕疵
就让它随风而逝，都忘掉吧。没关系。快了，老爷，我去睡了。好。陈平安本想继续看书，无奈静不下心来，他只好收起那本儒家典籍，想了想，找出陆晨之前在小镇里给他的那几张药方，蹲在门口积雪的地面上，随便找了根树枝，仔细临摹。这次练字，陈平安从头到尾临摹了一遍，就连落款处那方朱红色的印章，上面印着的陆晨敕令4个字都没有放过。当陈平安写到陆晨2字时，已经十分遥远的山崖底部。白泽猛地回过头去，看向峭壁上的崖洞。而当陈平安彻底写完敕令2字时，一股威压迎面扑来，仿佛天地都为之颠倒。白泽一挥衣袖，只见天空阴云低沉，诸土2人的方圆10里内，一方小天地被割裂开来，附上了一层隐秘的禁制。道祖做下弟子的敕令，当真威力不凡。此次远游散心，我无欲无求，一直很小心地隐藏痕迹，不曾惊扰到任何事。如果这样还要算计于，那我又能如何呢？白老爷，以你们修为身份如此之久，而2位圣人还要去缠于你，未免有些太过分了吧？青樱，树欲静而风不止。你说你自幼生长于浩然天下，为什么还心心念念着想去道玄山？若是思乡心切，盼望落叶归根，这很合情合理。可你的根就在这里，到底图什么呢？难道说你觉得天下浩劫再起，人与妖的战斗无休无止，生灵涂炭，时势窘空，很好玩？白老爷饶命！我觉得不好玩，一点都不有趣。被识破挑拨离间之计的狐妖青樱畏惧至极，瞬间幻化出自己的真身，那是一头通体雪白、大如山岳的8尾巨狐。他疯狂向山顶爬去，试图远离白泽。白泽只是轻轻的一挥手，狐妖的一根尾巴便当场爆炸开来，狐妖重重摔在了白泽脚下，恢复人身，奄奄一息。白老爷，青樱知错了，求白老爷开恩。在你重新修炼出第8根尾巴之前，就老老实实待在我身边。有些事情暂时不是你能够掺和。我如果不是念在当初那点香火情，你早已经死。既然现在还活着，就好好珍惜。走吧，继续赶路。是。话音方落，白泽一挥袖，撤去了隐秘的天地禁制，将这一方随手切割出来的小天地还给了大天地。离开之前，白泽再次回头看向峭壁崖洞，青樱想起刚才那道能令天地倾覆的术法，一股恐惧油然而生，惴惴不安。白老爷，方才到底是……没事了，无非是井水不犯河水。不过谁是小小井水，谁是浩荡河水，天晓得。方挺国神告宗某处后山一个道姑牵着雪白麋鹿缓缓而行，而他的身后还跟着一位神色落寞、腰悬长剑的白衣男子。道姑便是曾经去往离珠洞天取回压胜之物，神告宗悬浮真人之徒宝平州的玉女贺小良。而那名男子竟是一剑击败嫁衣女鬼，救下陈平安等人，来自风雪庙的剑修魏晋。这看似风马牛不相及的2人之间，早年间却有一桩轰动宝平州神仙界的趣闻。这个一直独来独往的天才魏晋，早就对福源冠绝一州的年轻道姑贺小良一见钟情，无法自拔。奈何郎有情妾无意，贺小良根本无心寻找道侣。
只是魏晋并未完全死心，甚至追到神告宗来继续纠缠。魏晋，我早就跟你说过不止一次，无论你是不是已经突破10境修为，我都不会喜欢你。我跟你真的没有可能，你为何就是不愿死心？是因为你有喜欢的人了吗？比如说，你们宗门里那个师叔。魏晋，你怎么如此不可理喻？贺小良，我最后只问你一个问题。你问便是。你最想缘分，那么如果有一天，你终于遇上与你有缘的人物，但你的内心并不喜欢他，就算是这样，你会不会为了所谓的大道，依旧选择跟他成为道侣？会。我明白了，只是贺小良，哪怕你和他成了世人眼中的神仙眷侣，你也不会开心的。我没骗你，我不希望看到你不开心的样子。魏晋，哪怕真有那么一天，我会过得不如人意，可是我绝对不会反悔，更不会转过头来喜欢你。魏晋，这样吗？魏晋，你到底要纠缠我师姐到什么时候？与你何干？哼，与我何干？我和师姐才是公认的金童玉女，以后极有可能成为道侣。够了！今日之事，绝不许透露一个字，否则我就杀了你。风雪庙的11境剑修，就能在我们神告宗逞凶啊？罢了，你也没资格让我出剑，你师父奇珍还差不多。说什么没资格？你是不敢吧？既然你要找死，那我便成全你吧。这一剑接好。师弟。话音晃动，一米长不过寸余的剑气已经劈在了金童的头顶上。金童躲闪不及，只能咬牙祭出一张保命符箓。千钧一发之际，一张白皙如玉的手掌伸到了金童的头顶，替他抓住了那缕裂空而至的恐怖剑气。魏晋抬头看去，这位不速之客乃是个面如冠玉、仙气飘飘的道士。他看着还不到而立之年，却道法深厚，气质沉稳。此人乃是奇珍的师弟，在神告宗内辈分极高，就是贺小良与金童也要恭称他一声师叔。魏晋轻叹一声，松开剑柄，缓缓离去。你好自为之，你好自为之。师叔，你的手。无碍，只不过你一个向道之人，修心还来不及，何必逞口舌之快？师叔，我知道错了。好，知错就改，可别嘴上认错就行。师叔，我这就去抄写一篇青词律章。哎，可以抄凡录篇，3天之后交给我。师叔，凡录篇那么长，你这是要我抄3天3夜啊？去吧，我与你师姐说说话。是。师叔，小良，若真要步入大道，须得断了人的7情6欲，你可想好了？我想好了。也罢，真到了那一步，师叔会站在你身边的。师叔，那个被我们戏称为陆小师叔的家伙，到底是何方神圣啊？我听说他在南建国边境都滞留将近1年了。我算不出陆晨的来历，只能算出他在离珠洞天时是那个死局的死结。但是齐静春的做法出人意料，让他到最后都没有机会出手。另外我还算出他跟神告宗上面的正宗有些渊源，这些就是全部了。不过既然他愿意称呼我为师兄，我下棋又输给他了，那就随他称呼吧。他竟然与齐先生的死有关吗？关于此事你不用多想什么，水落自然会石出。师叔，我明白了。离开神告宗后，魏晋每日都喝得醉醺醺的。他骑在那头白色毛驴背上，任由他驮着自己随意逛荡，走过山山水水，最后来到了南建国的国都丰阳。小子，这个世道很糟糕，但是你不能因为这样就觉得那些与人为善愿意吃亏的好人是傻子。其实你才是傻子，知道不？哎呀，跟你说正事呢，吃什么糖葫芦呀？哎，你这崽子真是没慧根。贫道好心好意帮你算了一卦，算出你跟邻居小姑娘是天作之合，也没收你钱。
你咋就不知道感恩呢？给我买串糖葫芦呢？一串糖葫芦而已，值得了几文钱啊？还比不上一个未来媳妇吗？周道士，你当我傻呀？谁不知道你就是个骗钱的？我回家了。哎，世风日下，人心不古啊！哎，这位千之旅的公子，你我相见即是有缘，何不算上一卦？我没钱，就不耽误道长赚钱了。公子你别走啊！哎呀，这日子难熬啊！这南建国的人咋就一个个这么精啊？民风也太不淳朴了！真是时来天地皆同力，运举英雄不自由啊！哎，报应，都是报应啊！齐敬春啊，齐敬春，你那一句话说得好，君子可以欺之以方。既然你都如此开诚布公了，贫道自然不会欺人太甚。啊，那咱们就山高水长，后会有期。哎，瞧瞧我这记性，这天地间呢，已经没有齐敬春了。所以说什么后会有期呀？怕是难喽。你们是何人？我们是龙泉县人士，从黄庭国返回，由牛栅栏入关。你看，这是龙泉县衙颁发的通关文牒。果然是龙泉县的通关文牒，对不住了，给。这么糟糕的天气，几位若是遇上麻烦，可以去我们烽火台暂住休整，备好食物。等到风雪小一些，再赶路不迟。没事，我正好借这个机会练拳。难熬是难熬，但是还扛得住。那好，我先走了。唉，吓死我了，还以为要被抓起来了。唉，吓死我了，还以为要被抓起来了。我之前见过大隋的齐军，跟我们大黎的齐军相比，总感觉哪儿不一样。老爷，我这么跟你说吧，大隋的齐军就是养在深宅大院里头的看门狗，看着厉害而已。当然真打起架来，估计也能凑合。可是你们大黎的齐军，尤其是边关齐军，就是一群四处咬人的野狗啊，牙齿早就给磨锋利了。换成是黄庭国的边关士兵，见着咱们三个早就跑得远远，哪里有胆子上前问话。以前在玉江，我听我的水神兄弟讲过一桩密事，说是10多年前，大隋北边有一支大黎边军跟4名练气士起了冲突，诸将一怒之下召集了6000精锐，一起追杀了800多里，愣是宰掉了其中3名练气士。在黄庭国，无论是地方队伍还是江湖中人，可不敢跟练气士怄气的。这些大黎边军也太厉害了。其实当时追杀那4名练气士的时候，大黎边军也折损了7零8落，总之闹得很大。大黎的皇帝龙颜震怒，把主将召回京城，一口气将其贬为底层士卒，这才让那4名练气士背后的山门消气。但听说没过几年，那名主将就出现在了蓝边野夫关，貌似已经恢复了原先的官职。他之前所在那支边军更是获得大黎新晋铁骑之一的荣誉头衔，不仅迅速的恢复满员，还加入了许多甲等大马和汉族，风光的很呐。大黎和大隋可千万别打仗啊，不然到时候苦的还是老百姓。哎呀，箭在弦上，不得不发。我看这场灭国大战是逃不掉的，关键就看大隋争气不争气。不过如果大黎的百玉京真有传闻那么厉害，那原本有练气士优势的大隋大多会选择明哲保身，毕竟谁也不愿试一试白玉京飞剑的杀力一把。境界越高，练气士越惜命怕死。反正我那水神兄弟说了，
只要白玉京飞剑有传闻中一半的威势，他就主动投降。白玉京是什么呀？怎么还会跑出飞剑？白玉京就是大离京城中的一座楼，里面放着很多飞剑，只要有人施法，嗖的一下就会有一柄飞剑从楼中掠出，瞬间飞过千山万水，直接洞穿你这傻妞的头颅。好玩不？啊，真的会来杀我吗？吓你的呢，就你那点微末大哈，杀你还需要白玉京飞剑？人家如今率先要对付他，就是大隋境内的炼器士。我猜那些炼器士中肯定已经有人悄悄离开大隋版图了，为的就是一袭锋芒。这条小水蛇看问题明明挺透彻的，之前怎么就心甘情愿给那位居心叵测的水神兄弟背黑锅呢？难道是灯下黑？算了，这是他自己的家务事，我就算问了也管不着。就这样，陈平安一边与2个小家伙聊天，一边迎着风雪默默练习走桩。大概半旬时光后，风雪渐歇，3人绕过2座关隘和10数座大大小小的高耸烽火台，终于看到了一座略显孤零零的高山轮廓。快瞧，那就是落魄山！我到家了，到家了！哇，落魄山真的好气派呀！哎，老爷，你慢点！老爷，你等等我们呀！你们快点！这还没进龙泉县呢，就已经有这么多的灵气了。要是真到了龙泉县里边，嘿嘿嘿嘿，不枉我一路小心翼翼，护着陈平安来此。站！奇怪，这落魄山，我走之前明明托付给阮师傅帮忙看顾的，山上为何到处都是尘土飞扬的，一副大兴土木的样子？难道是出了什么事了？对了，之前齐墩山的土地爷魏波答应了我，要在这座山上搭建竹楼，这都大半年了，竹楼怎么着也该搭完了吧？难道是那条来自齐墩山的黑蛇恶习不改，在落魄山上吃人，惊动了县衙派人来围剿？真是这样就糟了，我得赶紧去看看。不行，书上说遇事莫慌，越慌则越乱，就越不能解决问题。不要急。老爷，你怎么啦？我们要不要登山啊？老爷，你怎么啦？我们要不要登山啊？陈平安刚准备点头，突然发现不远处正站着个一袭白衣的男子，正笑盈盈地看着自己，竟然就是齐墩山的土地公魏波。魏波，老爷，这家伙是来抢地盘的？当然不是，他是我认识的人。哇，老爷还认识这么帅的神仙呀！陈平安，好久不见。魏波，你怎么还在落魄山？你们山水神灵不是不能离开自己的地界太长时间吗？嘿，巧了，如今我已经搬到了披云山，跟你做了邻居。陈平安，你以后一定要多多照拂在下呀！啊，你为何会愿意来披云山？你之前不是说过，你如果留在齐墩山的话，成为山神的机会更大。我和大理朝廷做了一桩交易，至于具体是什么，现在一时半会儿也说不清楚。以后我好好跟你说道说道啊。反正于我而言，好处多多，否则我也不会答应的。那就好。对了，竹楼做好了吗？做好了，保管没有偷工减料，就在落魄山上。我领你们去瞅瞅。我本来挑了块最容易让他扎根的风水宝地，可是被落魄山的山神庙给占下了，就只能换了个地方。不过现在那点也不差，视野开阔，风景很美。我这段时间有事没事就去那边待着。你以后可不许过河拆桥赶我走啊！怎么会？你带的这2个小家伙长得倒是挺可爱的。原来是水蛇和火蟒啊！加上原本那条黑蛇，咱们落魄山要热闹喽！魏波，落魄山可不是咱们的。
对，你陈平安才是主人，我只是客人，行了吧？走，上山吧，我来给你们介绍介绍。我也正想问呢，这山上怎么一副大兴土木的样子？如今小镇西边这些大大小小的山头啊，都被大理朝廷卖了出去，算是名花有主了。所以最近全部都在破土动工，忙着开山的事宜，例如修建道路和凉亭什么的啊。像落魄山这种有山神庙的，大理朝廷更加重视，甚至不惜一掷千金，雇佣了好多小镇里的青壮年，还有卢氏王朝的辛苦移民，摆出了一定要打造出人间仙境的架势，颇有些劳民伤财。就说这地面上，以后这里会铺上从外地运来的石板，反正比福禄街啊什么桃叶巷的青石地面只好不差。这些都不需要我自己出钱？只要你不想着在空中建造索桥，跟别处山头牵连在一起，那就不用开销一颗铜钱。难道有人这么做了？有啊，还不止1-2家。在北边的好几座山头之间，已经有人出动了家族功夫，或是重金聘请专门建造洞天福地的炼器师，开始搭建长桥了。其中一座还不是铁索木板桥，而是石桥啊！听说石头都是从湖泽之中打捞出来的。我估摸着从头到尾怎么都要花出去个100来万2百也。不过想想啊，若是能行走于烟雾缭绕的石桥之上，看那日出日落，云卷云舒，我也会心动啊。原来大家都这么有钱。陈明安，你要是乐意卖掉一座彩云峰或是仙草山，立马就是顶有钱的富家翁了，也能这么穷奢极欲。想什么呢？我要那些花花架子坐上，一个个山头才是立身之本。陈平安，你果真还是那个财迷。4人在登山路上只见到了几波卢氏王朝的刑徒移民，男女老幼皆有，他们大多形容枯槁，神色憔悴。好在一旁监工的大黎军卒并未对这些亡国之徒刻意刁难，偶尔有老弱晕厥过去，那些军卒便会允许他们的亲朋好友将其搀扶到火炉旁，喂上几口吃食热水，歇息片刻。这些大黎军卒倒是有几分善心。一开始可没这么好的光景，累死、冻死、摔死的，还要打死不堪受辱自尽的卢氏刑徒，短短2个月之内就多达600余人。后来是升任龙泉郡守的吴渊，不惜冒着丢掉官帽子的风险，向朝廷递交了一封奏章，朝廷才让这些大黎军卒善待移民，止住了移民人数骤减的势头。吴渊变成龙泉郡守啊？咱们这里不是龙泉县吗？原本离珠洞天就有方圆几千里之大，就算如今边缘地带被各方势力抢夺，那也是十分广阔的。如果还只是个县的话，那可管不过来呀。索性就升格成了龙泉郡。原来如此。对了，祁墩山那条黑蛇到了这里没有闯祸吧？他一直在落魄山老老实实的修行，不曾伤人。一些个胆大的当地青壮年，有时候甚至敢拿石头远远的丢他也忍着。这可不行，我得找人说清楚。魏波，你知道这里谁负责吗？他们没理由这么欺负人的。哪里欺负人了？不就是条刚刚开窍的山野大蟒吗？再说了，那黑蛇皮糙肉厚，就是给人使劲砍几刀都不痛不痒的，你不用大惊小怪。何况我没有记错的话，你对黑蛇观感可不算好啊。怎么如今才回到落魄山就开始偏袒起他了？黑蛇如果敢率先伤人，我这次见面就会请人打死他，花钱请我都愿意。但是如果他一直安分守己的待在山上，然后还有人去主动挑衅他，这就叫找死。万一哪天把他惹怒了，说不定他就大开杀戒了，事情可就更糟了。有道理。那我帮你去打声招呼吧，反正这些山头的大小关系我都很熟了。好，魏波，你来龙泉这么久了，认识阮秀吗？魏波，你来龙泉这么久了，认识阮秀吗？就是龙须河边铁匠铺的一个姑娘。阮秀？哦，你是说圣人阮琼的亲闺女啊？她家那座神秀山，当今朝廷可是花了大力气去打造的。我见过她进山监工了几次，有的时候她还会顺便逛一逛宝路山、彩云峰之类的山头。之前她来过一趟落魄山，那会儿我正在建造竹楼，她还问我要不要帮忙搭把手来着。我没答应。后来等我忙完之后，发现小姑娘已经悄悄走了。如初，灵君，阮姑娘是我很好的朋友，
我在小镇有2座铺子，都是她帮我打理。你们见了她就喊她阮姐姐。好嘞，我的岁数当她老祖宗都没问题，凭啥喊她姐姐？白白掉了18个辈分。你还想不想要蛇胆石啦？哎，行，老爷发话，我喊她娘亲都行。回头多给你们俩一颗普通的蛇胆石。太好了，谢谢老爷。老爷，让我喊她一声夫人，你能不能再多给一颗蛇胆石啊？可以啊，到时候阮姑娘要打死你，我不会拦着她的。嘿嘿，真武山阮大圣人的行事风格，我在玉江早就有所耳闻了，可不敢得罪她的宝贝闺女。老爷你放心吧，我对阮姐姐一定会客客气气的。还有你傻妞，你这笨嘴笨舌的，万一哪天惹恼了阮姐姐，招来杀身之祸，最后让老爷难做人。行了，别拍马屁了，往后见了面只要礼貌客气就行。4人绕绕弯弯走过一条铺满青石的小径后，一栋颜色苍翠欲滴、模样精巧别致、2层高的竹楼豁然出现在他们面前。竹楼底层还摆着几张玲珑可爱的小竹椅，上头垫着小小的毛蒲团。陈平安惊讶的久久回不过神，陈如初和陈灵君则是一溜烟跑到竹楼2楼上，并排趴在栏杆上举目远眺，看起来自在极了。他是我的竹楼？当然。陈平安，你怎么吃惊成这样？我哪里能够想到这竹楼建得如此之好。魏部，以后落魄山就是你半个家，你只要想住就随便住。哟，这就改口了？先前是谁说落魄山不是咱们的来着？嘿，魏部，你堂堂齐墩山土地爷，跟我一般见识多掉价呀。圆滑了，到底还是有些变化的。这趟远游求学没白走。老爷，这里风光可好了，以后我们能住在这里吗？当然可以啊，不过你们2个还是先下来，我们要先回小镇那边。好。圆滑了，到底还是有些变化的。这趟远游求学没白走。老爷，这里风光可好了，以后我们能住在这里吗？当然可以啊，不过你们2个还是先下来，我们要先回小镇那边。好。那爷，咱们接下来去哪？我记得你说过你住在那个什么泥皮巷的，对吧？咱们回那去吗？唉，要我说，不然咱们把整条泥皮巷都买下来吧。如果老爷手头紧，没关系啊，我有钱。嘿嘿，我那些家当虽然值不了太大的钱，但折算成金子银子，买一条街还是绰绰有余的。老爷，到时候你可以拿蛇胆石来还普通的旧钞。我买下泥平巷做什么？没这么糟蹋银子的。我要先去我爹娘坟头。唉，陈平安，我还有事儿，就不送你们回去了。好。魏部离去之后，陈平安带着3个小家伙来到父母的坟前。走过千山万水的少年，回到家乡后的第一件事，依然是默默地在父母的坟上添了一抔土壤。上完坟后，3人便沿着龙须河河岸慢悠悠地散步。陈平安说了些关于这条河水的故事，陈灵君听得心不在焉，但很快发现河中有异。他观察片刻，突然一跃而起，站在河面之上，紧攥拳头，一手玉水神通施展得像模像样，似乎在追逐着隐匿于河底的某物。不长眼的虾兵蟹将也敢觊觎大爷我的美貌？怎么突然动起手了？老爷，我方才也发现了，这条小溪里一直有阴雾在跟着咱们。阴雾？难不成是大黎朝廷敕封的河婆或者河神吗？但若是有河神，应该会修筑祠庙吧？咱们一路行来好像也没看到过。不管是不是河婆，咱们还是别这么不依不饶的。书上说，县官不如县管，远亲不如近邻。我也是这么想的。灵君，你先回来。哼，老爷，稍等片刻。
我马上就可以逮住这条滑不溜秋的小泥鳅了。灵君，你先回来！哼，老爷，稍等片刻，我马上就可以逮住这条滑不溜秋的小泥鳅了。跟我比拼水战功夫，真是……嘿呦，他这件法宝品相不错，可惜大爷我只要沾着水，就天生一副无敌的体魄。臭八婆，你这点本事根本不够看啊！哈哈哈！抓住你后，就把你往我家老爷床上一丢，保准蛇胆石到手。嘿，哼！嘿嘿，老爷，这婆娘长得不错，花儿鬼圆，一个能有，傻妞2个大呢。老爷，你不如收了当丫鬟吧。你别胡说！臭八婆，速速报上你的身份，我们老爷心善，说不定能饶你一命。我是龙须河新晋河神，按例需要巡查所有途经河岸的各路人等，实则所在。若是无意冒犯了各位，还望3位神仙手下留情，莫要跟我一般见识。陈灵君，别为难和珅夫人，快将她放。好吧，哼，臭八婆，先饶你一命。多谢公子，多谢公子。是我们冒犯了和珅夫人，我叫陈平安，就是龙泉本地人，不知和珅夫人是何方人士？不行，不能让这个臭小子知道我的真实身份。我既然当了一方山水神灵，就必须斩断俗缘，所以公子莫要询问我的来历了。总之，我不但没有害人之心，反而还会庇护这条龙须河的一河水运。给脸不要脸是吧？欺负我家老爷好说话是吧？你说不说？灵居，你给我回来！龙须河就有劳和珅夫人的庇护了。不敢当，不敢当，这次是不打不相识，陈公子无需多心。以后若是有事，公子让人到河边知会一声，我一定不会推脱。多谢夫人，我们先走了。老爷，别揪着我脖子了，我知道走。你别再惹祸了。看着陈平安3人渐渐消失在视野之中，马兰花眼神阴森，满脸怒火，缓缓潜入了河水底，一脚踩死了一只河底烂泥里的老王八。哼，可惜了这块要开窍的老王八！要怪就怪那个姓陈的小泥腿子，是他牵来了你，他才是罪魁祸首。陈公子，我呸！克死了爹娘的小王八蛋，他怎么不干脆死在游学路上？哼！唉，阮姑娘，陈平安，你回来了。回来。那个，真好。这2个人就这么互相看着干啥呀？讲话啊！嗨，老爷咋这么不开窍啊？真是气死我！还得我来帮忙。嘿嘿，你就是阮姐姐吧？果然漂亮，老爷经常跟我们说起你呢。真的吗？当然是真的呀！不信你问傻妞。傻妞？对的。阮姐姐不仅漂亮，还很温柔。别听他们瞎说，这2个小家伙是我在路上捡的。男孩叫做陈灵君，女孩叫陈如初。以后啊，他们都会住在落魄山上。陈平安，你先去铺子喝口热水吧，然后你把走之前放在我家的东西都搬回泥坪巷吧。好。陈平安，你离开的这1年，小镇发生了好大的变化呀。我刚刚回来，就已经感受到了。你买的那2间草头铺子和压碎铺子的生意不太好，这都怨我不会经营。没关系的。对了，你邻居家的那笼母鸡和鸡崽儿，我已经带回铁匠铺子这边养着了，但是不小心给野猫叼走了2只，真是对不起啊，我没有照顾好它们。阮姑娘，这才多大点事儿啊！赶明儿你杀了老母鸡，炖锅鸡汤都成。我亲自来下厨好了。我如今啊，饭菜手艺大涨，你有口福了。不
能杀，不能杀，他们乖得很，大大小小的，我还给他们都起了名字呢。好，不杀不杀。好啊，陈平安，你跟我玩呢？你们怎么了？老爷，这里到处都有好强的剑气，这里简直就是一座人间雷池，专门用来镇压我们这些蛇交的。你们在铺子门口的竹椅上歇息一下吧，应该会有所缓解。哎，陈平安，你赶紧跟我去搬东西吧。你们就照着阮姑娘说的做。两个小家伙如蒙大赦，赶紧离开了水井镇，跑到铺子门口。陈灵君一屁股坐在竹椅上，翘起二郎腿，虽然脸色苍白，但还是故作轻松。婵妞儿，看你那怂样，真是胆小鬼，没出息。哼，你又好到哪里去了？我这叫示敌以弱，你懂个屁！就在这时，一个中等身材、眼神木讷的中年汉子朝远处走来，他正是最近常常窝在铺子里打铁的阮琼。你们是谁啊？叔叔好，我是老爷陈平安家的婢女。啊，陈平安回来了，他人呢？和阮姐姐去屋子里搬东西了。哎，这个丫头真是……喂，我可警告你，秀秀姑娘是我家老爷的老相好，你要是敢多歪心思，我就一拳打死。算了，老爷叮嘱我要与人为善，那我就一拳打得你半死好了。你刚说什么？你这表情什么意思啊？难道你针对我家老爷的未过门夫人有念想不成？他娘的你多大岁数了？真是气死我了！大爷行走江湖这么多年，真没见过你这么厚颜无耻的人。来来来，咱们过过招，我准许你以大欺小。陈灵君，你在那比划什么呢？老爷，这人要见过阮师傅。爹，爹，我个亲娘啊！这人不会是阮大圣人吧？圣人老爷在上，收小的3颗9瓣。我靠！阮求你一个堂堂11境的风雪庙大佬，坐镇离珠洞天的边家圣人，我在额头刻上名字就算了，咋还长得这么普普通通啊？苍天保佑！不，还是老爷保佑吧！你一定要念在主仆的情分上，为我长一只眼啊！哼，起来吧。谢阮大圣人。爹，我要陪着陈平安去趟小镇。早点回来打铁啊！啊，现在就要打铁了呀？爹，你这开炉铸剑的时间不对啊！我说了算，你别多问。哦，那我们走啦。阮姑娘，我离开小镇这段时间，多亏了你一直在帮我处理这些琐事，真是谢谢你了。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客气了呀？到了外边，我才知道一些事情，比如人和人打交道，都是有往有来的。但是阮姑娘，你却是不求回报，所以真不是我客气。你是在夸我吗？当然。还好，你没有变。阮姑娘，这话从何说起啊？这你就别管了。阮琼远远瞧着自己的闺女陈平安离去，心中半是恼怒，半是感慨。哎呀，我家秀秀自幼天赋异禀，乃是真正的修行天才，以至于我不得不从风雪庙中脱离，跑到这个离珠洞天来遭罪，就是为了借助这方天地术法绝尽的便利，来隐藏秀秀的出类拔萃，或者拖延她被世人发现的时间。秀秀的厉害之处，不仅在于她是火神之体，还在于她可以直接看到人心黑白、因果善恶，甚至气数深浅。在她的眼里，天地之间色彩斑斓，一旦她迈过正道之路上的坎坷，那么她未来的成就与大道根本不可估量。当初在青牛背石崖边初见陈平安之后，秀秀就跟我说过，他当时之所以没有避开，就是因为看到了陈平安的干净。整个离珠洞天里，唯有陈平安一人纤尘不染，就像是一面崭新的镜子。所以陈平安这趟出门远游之后，秀秀一直在担心陈平安的心湖会变得浑浊，会沾染上那些不好的习气。不过听刚才秀秀的话，陈平安确实变了一些，但还是很好的。
哎，等等，那秀秀会不会因此更喜欢陈平安了呀？不行，我绝不同意。阮姑娘，哎，你可别再说谢谢了。那我就不说了，还是直接送你东西，来的比较实在。啊，你要送我什么呀？我本来想在城外面买点新鲜的吃食送给阮姑娘，但一是怕被压坏了，二是怕时间放太久肯定不好吃了，所以就没买。后来实在没办法，我就用这块小竹简刻了字，你别嫌弃啊。刻字？你会写字啦？我看看，山水有相逢，好厉害呀！陈平安，你这个字比我写的还端正。哎，那个我很喜欢。这倒行，阮圣人的独女就被这么一块破竹简，一行破字，给累得风气大动啊！大爷，我之前的几百年江湖是不是白混了？陈平安打开了从阮家铁铺拿来的包裹，露出里头一大堆的蛇胆石，零零散散，大概有80-90颗的样子。这其中还有一只稍小些的布袋，打开后是10余颗色泽灿烂的上等蛇胆石。陈如初瞧的是如遭雷击，满心欢喜；陈灵君则两眼放光，狂咽口水。如初、灵君，你们一路跟着我也辛苦了，之前答应给你们的蛇胆石我都记着呢。好，一人2颗上等蛇胆石，4颗普通蛇胆石，都拿去吧。多谢老爷，发了！大爷，我如今9进10进都有希望啦。老爷，我这一路上没帮你做太多事情呀，为什么要给我2颗上等蛇胆石啊？我可是你的老爷，送你东西还需要理由，赶紧收好。谢谢老爷。陈平安被2个小家伙的情绪感染，也很是开心。他将自己背篓里的东西拿出来收拾好，其中一个小陶罐中装着的东西让阮秀很是好奇。哎，陈平安，你怎么还特地抓了条鱼回来啊？这种鱼啊叫做过山鲫，能出水半月而不死，每万条过山鲫里就会有一条金色的老祖宗，不仅好看，还能够追寻灵气流散的情况，所以很多宗门之类的都喜欢养一条这样的金色过山鲫。这些都是崔东山告诉我的，就是吴渊的那个小书童。阮姑娘，你也见过他，至于他为什么和我一块远游了，这其中的原因很复杂，我以后慢慢跟你解释。好呀，你抓这条金色过山鲫的时候肯定费了不少功夫吧？也没怎么样，是我运气比较好，返程路上经过一片山岭，又恰好看到一大群过山鲫搬家，我等了1个多时辰，终于逮住了这条金色的。原本我是想把鱼送给小宝平的，他最喜欢这些好看又奇奇怪怪的东西了，但若是托人送去山崖书院，我怕中途有人见财起意，直接拿走，鱼丢了不打紧，让宝平空欢喜一场就不好了，所以我就把鱼一路带了回来，想直接送去李家，给宝平的大哥李希胜养着。那我们先去铺子里看看，然后你就去福禄街的李家大宅吧。好。老爷，我来拿罐子，怎么能劳烦你呢？那你可要小心一点啊。陈平安买的2间铺子都在祁龙巷中，在阮秀的带领下，陈平安匆匆地和铺子伙计见了面，聊了几句。他对于入账多少、盈利多少一概不懂，看着阮秀这等熟悉的样子，反倒是有些惭愧了起来。阮姑娘对我这2间铺子真是太上心了，我先前送她的那件礼物实在是太马虎了。陈平安，你待会儿是不是就要去福禄街了？哎，我之前忘记告诉你了，现在福禄街和桃叶巷真是大变样了，来了很多外乡人，你可得小心一点，不然我带你去吧。没关系的，阮姑娘，我自己去吧。灵君、如初，你们俩就留在铺子里，等我回来。也行，那我先回铁匠铺了。2人就此分别，陈平安独自一人捧着陶罐，再一次踩在福禄街的青石板路。只见一座座高门豪宅如绵延山脉，
颇具威严。陈平安走到李家门口时，就看到有个浑身散发着书卷气的青衫男子正站在门边，笑望着自己。此人正是李保平的大哥，李家的嫡长孙李希胜。不知为何，这个李希胜竟是令陈平安回想起了第一次在学塾门口见到齐敬春的时候。那时齐敬春也是这般的风姿卓绝，恍如神人。你好，陈平安。我叫做李希胜，是宝平的大哥。宝平在山崖书院寄出的最新一封家书，我已经收到了。这一路上都是你在保护宝平，我这个做大哥的实在是不知道如何回报。听说你一直在读书，以后不妨经常来我家，我还算有些藏书，你可以随意借去阅读。宝平在山崖书院还好吗？一切都好。那我就放心了。哦对，这个陶罐里装着一条过山记，是我在回来的路上找到的，想要送给宝平。先贤笔札中曾有记载，金色的过山记万中无一，没想到我这辈子还有亲眼目睹的机会。这条鱼我一定会小心饲养的，等到宝平回家看到，他一定会很高兴。那我先回去了。怎么不来家里坐坐？我今天先带你走一遍，日后你可以自己登门看书，稍后我会告知门房。下次吧。那好歹等我放下了过山记，将陶罐还给你吧。好，我在这等你。我去就回。原本我觉得李大哥跟宝平的气质相差蛮大的，可看他这副抱着陶罐一路小跑的样子，跟宝平啊，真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没过多久，李希胜就抱着空陶罐跑了回来，腋下还夹着好几本书。陈平安接过陶罐和书籍，郑重地看向李希胜。多谢李大哥，我看完就来还书。你不用着急，慢慢看就是了。这些书可比宝平要乖，不会自己跑来跑去。好，陈平安，你不要觉得我邀请你读书是客套话，我是真希望你能多来。宝平虽然聪明，但终究年纪小，孩子性性，让他在家里安安静静的看书，那是比登天还难。所以这么多年以来，我感觉家里就我一个人在看书。仔细想一想，其实挺没意思的。我一定会来看书的。先走了。慢走啊。我见青山多妩媚，料青山见我应如是。又是美好的一天呢。哎呦，突然想起来了，我还有话要嘱咐陈平安的，怎么就忘记了？算了，他都已经走远了，不如我去他家找他吧。我记得宝平说过，他家好像是住在泥坪巷。陈平安先是回了一趟祁龙巷的铺子，将陶罐以及书籍交给了陈灵君和陈如初，让他们先回泥坪巷的祖宅。而后他一个人来到了杨家药铺，满怀期待地进入后院，就看到杨老头仍然坐在小板凳上。回来了。杨爷爷，我来是想问你一件事，送我们去野夫关的阴神真的是顾灿的爹吗？不错。那既然顾叔叔都能成为阴神，我的爹娘的魂魄有没有可能还留在小镇？没有，留下人类的魂魄需要付出一定的代价。来这小镇的都是生意人，留下顾灿的爹自然是因为以后会有好处，但你的爹娘并不值得被留下。我明白了，谢谢。陈平安有些失望地低下头，他伸手抹了一下脸，默默地走出了杨家药铺。回到泥坪巷的祖宅后，陈平安就一直坐在门槛上神游万里。院子里，陈如初拿着一把扫帚，正在打扫院子。陈灵君则趴在水缸边，对着水面张大嘴巴，一条水柱便立刻逆流而上，钻入他的嘴巴里，如同龙脊水一般。这水是从那口锁龙井里面打出来的吧？
怪甜的。你小声一点，不要打扰老爷想事情。对了，我如今还带着这2个小家伙，祖宅里那么破烂，长期住3个人应该是不行，不然让他们2个住到刘宪阳家里去吧。如初，你过来。哎，老爷有什么吩咐？我在小镇里有个朋友叫做刘宪阳，他去了很远的地方修行，把宅子留给我了。要不你和陈灵君搬去他那边住吧，这栋老宅子挤3个人确实不方便。好，老爷跟我们一起去吗？我在这儿住的挺习惯的，就不去了。老爷，我突然想起件事，你不是用一颗普通的蛇胆石跟我换了一大堆破烂是一堆真气瓶子吗？既然你跟阮姑娘的关系那么近，为啥不把那些瓶子送给她当礼物呀？要知道这世界的女子都喜欢花里胡哨的玩意儿，我那些瓶子可比一块破竹简好太多了。你没看出来阮师傅不喜欢我吗？好像是这么回事儿。哎，一定那人眼瞎，看不出老爷你前程似锦。哎呦，不对，阮琼是这方天地的主人，我刚才那些闲话会不会已经被他听去了呀？哎呦，童言无忌，圣人老爷打瞌睡，刚刚啥也没听到，听到了也莫也怪罪呀。你在这叨叨什么呢？我是在想，这瓶子送的是阮姑娘，跟阮圣人喜不喜欢老爷也没啥关系啊。我要送瓶子的话，肯定一股脑都送回去了，到时候阮姑娘揣着那么一大堆瓶瓶罐罐回家，多半会被阮师傅发现。阮师傅要是误以为我对阮姑娘居心不良，就会更讨厌我，而万一阮姑娘和她爹有了争执，也不太好。老爷，你想得真周到。啥叫误以为居心不良？你对那阮修不是明摆着居心叵测吗？瞎扯什么？老爷，你可别杀人灭口啊！我保证守口如瓶，比我那些瓶子还瓶，比李宝瓶还瓶。我家宝瓶怎么了？只听一个温润的声音从门口传来，陈灵君吓了一跳，转头望去，恍然间以为倪萍向内朝阳出生，光芒万丈。待他揉揉眼睛再去看时，那里却只站了一个平平无奇的青山读书人，正是李习胜。李大哥，你怎么来了？我这趟专门过来就是想要告诉你，之前借你的那批书里，我在空白处标注了许多注解和疑问，这些文字你暂时不用管，能不看就别看，若是看过就算了，但千万别因为我的想法害你曲解了一本书原有的宗旨和本意。我记下了。那我便放心了。还有你这个小书童，开玩笑没关系，但切记言多必失。世间一个个的文字都是有力量的，字眼组合成词，词又串联成句，语句契合文章，而大道就在其中。这家伙如此好为人师，怎么不去儒家的书院当圣人啊？佛家有次第之说，道家有长生桥一阶阶，登天梯一步步的讲法，我们儒家则有循序渐进的规矩，所以我得先参加科举，至于以后能否成为儒家圣人，太过遥远，不敢奢望。苍天哪，我不想听这人讲道理了，你们谁来救救我呀？先生，我能问你一个问题吗？你说吧。为何我们读书之时，突然间就会不认识某些字了？哪怕它们一动不动地待在书页上，可我们还是会觉得很陌生。因为有的时候，这些文字被圣人们偷偷借走了呀。先生若是不知道正确答案，就不要胡乱解惑。天底下哪里会有这种不可理喻的事情？所谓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是知也。李大哥，你别生气，他一般情况下不这样的，就是在书籍学问之上会有一些固执，这样才好啊。对了，你们这是要出门吗？我要带着他们搬去我朋友家里住。那我与你们一块儿走吧。好。陈平安带着2个小家伙和李习胜一同出了院门。他刚关上门，
突然发现倪萍巷的正中间站着一个双手负后的年轻剑客，这人的腰间挂着一长一短两柄佩剑，嘴角微微翘起，像只狐狸似的看着陈平安，令他的心中莫名不安。我虽然从来没见过这人，但能感觉得到他很危险。敢问阁下是谁？在下曹俊，祖上也是从这龙泉郡走出去的，今日算是衣锦还乡，四处逛逛，恰巧遇见了几位邻居，就过来拉拉关系。你们何必这么紧张呢？难道你家以前也住在倪萍巷里？不错，那我家祖宅就在那边呢，和你家隔得不远。陈平安，这人来者不善，你们等会儿站在我身后看着就是。可是你这读书人有些意思，我来找我的邻居说说话，你挡在前面做什么？找死啊！道理可以好好讲，剑不要随便出鞘。可在下的道理就在剑鞘里啊。是这样吗？我第一眼看到你就觉得不顺眼，听到你这一通胡说八道，心里更加不舒服了。要不干脆我将你们一起教训一顿算了。放心，我曹俊出剑很少杀人，你们不会有性命之忧。你家的先祖可是剑仙曹溪，何必这样刨根问底呢？本来以我曹俊的身份修为，就算是看那陈平安不顺眼，还能欺负他不成？最多不过是打烂他那点武道底子，结果你非要当出头鸟，把我给拦下来了。若是你本事够大或者够小，都还好说，就怕你的本事不上不下，只输了我一筹，到时候那小子被我迁怒，不就是你害了他吗？我见青山多妩媚，料青山见我应如是。这位兄台，你找我到底有什么事？我这人呢，自幼天赋异禀，能够感知到某些奇怪的存在。比如我知道你的袖子里现在藏着一块十分珍贵的剑披。原来他是冲着小丰都来的。你放心，剑披我会出价的，而且价格绝对不低。至于你们会不会觉得是强买强卖，那就不关我的事了。陈平安，你卖吗？不卖。那便只能动手了。不过在那之前，我能否问一句，你如今是什么境界？哪有在打架之前问这个的呀？不过你这么有趣，我还真不介意回答你。我乃剑修，如今已跻身8境，快不如9境了。知道了。随着曹俊的气势攀升，陈平安袖中的那块剑胚逐渐滚烫了起来，似乎马上就要脱手而出，任眼前这个修为更高的曹俊为主。陈平安见状，赶紧把左手背在身后，拧转手腕，死死地握住了他。倪萍巷中战斗一触即发之际，小镇南边的龙须河畔，阮琼沉默地蹲下身子，伸手入水，掂量着河水中所蕴含的阴气重量。这些天他常来此查看重量，如果足够，便可以依照约定开炉为宁瑶铸剑了。阮琼的背后跟着一名长眉少年，是他今年新收的3个记名弟子之一，名叫谢灵，乃是居住在桃叶巷的谢家子孙。忽然河水上逐渐呈现出倪萍巷内曹俊与李希胜等人对峙的场景。阮琼冷冷地瞥了一眼，便站起身来。水的阴气不够，看来还得多等些时日。师傅，这名剑客是何人啊？他是一名叫曹俊的曹家后辈。哼，仗着自己有个好祖宗，就敢在我的地界里动手夺宝，不知死活。曹家？他的祖辈中出过一个剑仙，叫曹溪，跟你的老祖宗谢石算得上是咱们宝平州屈指可数的人物。那师傅，你要不要去阻拦那个曹俊？阻拦个屁！等他打伤了人，我就打死他，这才合规矩。不过师傅，他为什么要抢陈平安的剑胚啊？我也不知道。陈平安的那块剑胚，我之前未曾看出玄机。不过曹俊既然如此重视，说明他眼光独到。
说不定这块剑胚炼化以后会变得十分惊世骇俗。这个曹俊还算有点眼力，在我的地界上还知道出价买卖，若是在外面，恐怕会直接杀人喽。师傅，这种恶人竟然也能成为如此厉害的炼气师吗？你又没读过书，谈什么善恶呀？记住，修行不讲这一套。我有事要出去的，你先回剑炉吧。是。阮琼的身形一闪而逝，瞬间便来到了披云山之巅，将聚集在山顶的鸟兽统统驱散。原本正坐在云雾上打瞌睡的魏波被动静惊醒，看清来人后飘然落地。哎呦，稀客，阮师你怎么来了？我来是提醒你，剑仙曹溪很可能会在不久的将来杀到这儿，到时候你可以袖手旁观，但别煽风点火。有人用曹溪来做你和大黎的文章？是大隋高士、光火书院、南建国，还是另有高人？其余的都好，无非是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怕就怕是针对我的闺女啊！行了，话已经带到，我先走了。哎呀，烦死了！算计来算计去就没个消停。哎，我还是去那落魄山的竹楼里好好的睡一觉吧。此时的泥萍巷之中，气氛依然剑拔弩张。陈平安有些担心地看着挡在自己面前的李希胜。李大哥，不用担心，我能够应付。就算我不是他的对手，小镇有小镇的规矩，不会由着他乱来。你是说大黎朝廷还是兵家阮琼？如果是前者，我劝你们死了这条心。大黎宋氏如果真有骨气，就不会当缩头乌龟了。如果是阮琼，容我先卖个关子，你们大可以拭目以待。那就只能动手了。真要打呀？唉，我本来以为用钱就能搞定的。既然你说你的道理全在剑鞘里，那我可以听听看。听闻离珠洞天之前术法尽绝，如今距离洞天破碎下坠的时候刚刚过去1年，你就已经跻身炼气师6境了，很不错，只是可惜了。请。井底之蛙不知天高，既然咱们不分生死，那我就把境界压一压，只使出7境剑修的本事，省得你的生平第一战输得太不甘心。等你以后出了井口，就会发现我这样的人物当得起厚道2字。话音方落，曹俊的气势骤变，脚尖一点，就向着李希胜冲了过来。他伸手在腰间的长剑上轻轻一抹，一道绚烂的剑光爆炸开来，瞬间弥漫了整条泥萍巷。在这片气势汹汹的剑气流水中，曹俊隐匿身形，忽然一挥手，射出了另一把雪白短剑，直刺李希胜的心口。那短剑宛如一条小巧白羽般游走在空中，竟然是把拥有灵性的飞剑。李希胜双指并拢，默默施法，只见他左手的衣袖飞快地鼓胀了起来，如同一张大网，将那在空中乱窜的飞剑牢牢兜住。如鱼落网的飞剑并不老实，丝帛断裂之声不断从袖中传出，砰砰作响，连绵不绝。李希胜脸色微白，双手飞快掐诀，心中默念镇字诀。下一刻，原本紧绷的袖口顿时安静了下来。有点意思。道家的法诀号称千万，我见识过的就不下100种，还真没见过你这么简单又好用的。姓李的，你这6境修为也太厚实了些吧？多谢夸赞。从来只有7境剑修欺负6境炼气师，哪里有你这种6境炼气师硬扛7境剑修的道理？传出去，我曹俊岂不是要被全天下的剑修笑话呀？可能是你的道理还不够高。是吗？那我就让你见识见识第8境的剑修。只听砰的一声，李希胜的左袖突然炸裂开来，那柄白鱼飞剑脱离束缚，向着主人曹俊
倒掠而去。只是掠至中途，飞剑瞬间凭空消失。李希胜心中一寒，猛地偏过头去，下一瞬间，飞剑擦得他的面颊急掠而过，直接钉入了他身后的墙壁之中。原来这就是八剑剑线，我真厉害！无论对手有多少法宝，多么的神通广大，他都可以一击致命，一剑破万法。你这样的修道天才，肯定是被家族寄予了厚望的，就没有几件防身的宝贝吗？我劝你啊，还是早点拿出来吧，不然我打得高兴了，怕是收不住手，到时候你就真的要死不瞑目了。陈平，麻烦再后退一些吧。好，李大哥，小心啊！大敌当前，你们还有闲情逸致说废话，我很生气啊！就在曹俊故作委屈的谈笑之时，那柄飞剑已经悄无声息地脱离墙壁，杀到了李希胜的后背心。就在此时，一声空灵悦耳的碰撞声响彻泥坪下，不知道从哪里飞出来的一片翠绿竹叶，硬生生地挡住了飞剑的攻势。紧接着，更多种类的翠绿树叶从李希胜那只完好的袖中飞了出来，它们围绕在读书人的身边，形成了一处小小的阵法，将飞剑困入其中。任凭他如何穿梭破阵，均是无功而返。一个小小的6剑炼气师，不但能抵御飞剑，还能同时操纵这么多树叶，这个李希胜绝不简单。你到底是什么人？家里卖树叶的？真的有人买吗？咱们再这么打下去，能够打到明年。如果可以的话，除了这把短剑，你的那柄长剑，甚至是本命飞剑都一齐上吧，好歹先分出个胜负。因为我的朋友还着急赶路呢。你也不吹牛会死吗？那就只能打到底了。对手若一剑可破万法，那么我就暂出第10001法吧。李希胜叹了口气，抖了抖剩下的那只袖子，从里面掉出一大堆匪夷所思的玩意儿，有所剩不多的春叶，有指甲盖大小的夏雷，有长不过手指的秋风，还有鹅毛大小的冬雪。这堆东西如同沙场上的士族军队，将主帅李希胜团团护住，继续对付飞剑。曹俊瞧了半晌，终于发现了一丝端倪。以他6境炼气师的修为，本来不可能一口气驾驭这么多物件，但他已经大致算出了飞剑的轨迹和突破口，因此真正灌注灵气的区域并不大。李希胜，有本事别当缩头乌龟。你有本事当缩头乌龟吗？算了，说不过你。白羽，过来吧。其实你这把短剑的道理还没有讲透。你这人讲话真是不中听。不过我现在承认，你有这个资格，可以听我这把长剑默吃的道理。但我有个建议，你考虑一下吧。咱们来一场生死之战，所有后果自负，如何？敢不敢跟我赌一把？你已经看出来了，我根本就不擅长攻伐之道，所以从头到尾你都是立于不败之地的。这就把自己的底细说出来了。你是坦诚还是缺心眼儿啊？哟，还在打呢？你是真不把这儿的规矩放在眼里呀？突然出现的声音让倪萍相对峙的二人都是一惊。曹俊抬头望去，见巷子旁边的高墙之上，不知何时站了一个通体鲜红的小狐狸。曹俊，曹溪老祖宗让我告诉你，要你适可而止。若是给阮琼打死了，他就随便在这儿找个地儿帮你葬了，好歹呀，算是落叶归根。啊，行了行了，我知道了。姓李的，咱们别再做这义气之争了。反正现在也是我打不死你，你也打不死我，多没劲。那就请阁下让路。让，肯定让。唉，虽然有些不甘心，但既然老祖宗都发话了，陈平安，我就放过你这一次，咱们后会有期吧。话音方落，曹俊便带着那只火红狐狸义气很快就消失不见了。
李希胜伸手将那堆乱七八糟的小玩意儿收回了袖子里，转头微笑着看向陈平安。李大哥，没事吧？头一回打架就遇上了剑修，我心里其实挺慌的，但结果还不错。那就好。哎呦，太可怕了，太可怕了！这个小镇带不得呀！就算是走在路上，一不小心就要被人打死啊！老爷，你行行好，放我去落魄山修行吧！我发誓，从今天起，一定勤勉修行，日夜不歇。我虽然不曾走出过小镇，但可以确定，像曹俊这样修为高、脾气古怪的人物屈指可数，所以你不用太紧张啊！我不听，我不听！老爷，你分分圣心吧，求你了！大不了我还你一颗普通蛇胆石，行不行？老爷，你不是不知道啊，我这人从来胆子小，走个夜路都会两腿打颤。结果在这大小镇多久？咱们不过是出个门，进去就嗖的乱窜，我是真的害怕呀！唉，都这个时候了，我哪怕不认识，也得装着认识啊！老爷，我认识路。那你们两个都去落魄山，暂时住在那栋竹楼里吧。不过你们必须给我保证，不准惹事。我这边忙完事情就会去看你们，争取年前就跑一趟落魄山。老爷，英明神武。老爷，我把他送到落魄山了，还是回来吧。你就待在山上吧，竹楼适合修行，你也别害怕。这家伙如果偷偷欺负你，你就跟我说，我来收拾他。老爷傻妞，你们俩就不能念我一点好呀？我是那种出尔反尔的人吗？黄庭国朝野圣下，谁不知道我这人言出必行，说斩草除根绝不漏掉一个，说干他祖宗绝不杀他孙子。这么厉害啊！老爷，我给你吹牛壮胆呢，你可千万别当真啊。那行，东西拿了吧。啥？你之前答应老爷，只要让你回落魄山，就交出一颗普通蛇胆石。老爷，你家大业大，别这样。我家大业大，和你给我东西没关系。拿了。好吧。如初，这块石头我就放在你这里。到了落魄山之后，只要他不欺负你，你就可以将这石头作为奖励送给他。谢谢老爷。哎，咱们赶紧去落魄山吧，此地不宜久留。李大哥，我现在不用去朋友家了，就送你到巷子门口吧。今天真是多谢你了。没事，正好有些话我也想跟你说说，你听过就行，不必往心里去。好，我听着，你说吧。相传古圣人在发明文字的时候，天地间的鬼神都为之害怕哭泣，这当然是一桩莫大的功德，但你应该明白一个道理，文字在有些时候恰恰会成为我们认识这个世界的无形障碍。所以你以后读书不要时时刻刻都去咬文嚼字，若是遇到了瓶颈，不妨先退一步，再登高数步。所谓不登山峰，不显平地，这些道理你可以回去慢慢理解，不要着急。虽然我听得不太明白，但还是多谢李大哥。那我走了。送别李希胜后，陈平安回到了祖宅，发现桌子上面放的那把槐木剑竟然出现了一丝不太明显的细微倾斜，他内心震动，但仍旧不露神色地坐在桌旁。这柄槐木剑当中住着一个金色的香火小人，在秋卢客栈和蓝知府短暂的现身之后，他就再也没有出现过。如今他居然自己离开了我。香火小人确实离开了，他趁着逐渐变暗的天色，一路小跑来到了杨家铺子后院中。杨老头原本在吧嗒吧嗒地抽着旱烟，忽然皱了皱眉头，伸手一挥，香火小人便从虚空处坠落。齐景春将你苦心孤诣地藏起来，究竟是想做什么呀？齐先生知道你非常需要我，所以将我送给你，但作为报酬，你必须要在危险的时候出面保护陈平安一次。好，我答应了。杨老头拿起烟弹，轻轻地敲了一下子，一座小庙应声出现，正是他从小镇之外搬走的那一座。
香火小人回头看了一眼倪萍香的方向，面露不舍的神情，最终还是走入了小庙之中。杨老头施法隐去小庙之后，收起烟杆，佝偻着走出药铺，来到了小镇南边的龙须河畔。名为马兰花的河神妇人立即从河底倒飞而出，晕头转向的来到杨老头面前，一脸谄媚。大仙，您找奴婢有什么事吗？你马上去龙须河的源头，主动散去一半金身，融入河水，帮着阮琼增加水性的阴沉分量。啊，天哪，散去半边金身，其中的痛苦折磨不说，肯定会折损不少修行。做成了，回头阮琼开炉铸剑成功，我就帮你讨要一座河神庙，最多50-60年，你就能够恢复完整金身。之后的百年千年，香火不绝，这是一笔细水长流的收益，你肯定赚。可是太痛苦了，我怕疼。大仙，我能拒绝吗？可以呀，那我就打烂你的整个金身，效果更好。放心，等你今夜神魂消散之后，我会在你的子孙身上做出补偿的。大仙，福报只落在我孙子马苦玄一个人的头上，行不行啊？不行。那我还是去往龙须河的源头吧。河神妇人脸色惨白，她一咬牙，顺着河水逆流而上。就在此时，杨老头的背后传来了一阵脚步声，他并未回头，就已经知晓此人身份。阮琼，你的动作倒挺快。杨前辈，帮您要铸剑一事我根本就不着急，也没有跟你做买卖的想法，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我真正要做的买卖与铸剑无关，反正你只要能确保尽快的打造出那把剑就行。作为回报你女儿的真实身份，我可以帮忙遮掩30年。真实身份？杨老前辈，你是在说什么呢？你只需要点头或者摇头。好吧，我答应你。你现在不情不愿，等到回头再看，会发现是值得的。那什么算是不值得呀？怎么，你偷听了我和陈平安的对话？你、李家嫡长孙李希胜，还有魏波，你们3个我都必须盯着。当然不值得。那陈平安的父母不过是凡夫俗子，收拢了魂魄又有何用？如果换成是马苦玄，当然两说。前辈从一开始就不看好陈平安？有人看好就行。算算时间，那些人应该快来了吧？看样子龙泉郡以后会更加热闹了。就在这天夜里，距离小镇几千里以外的红竹镇冲淡江河畔，一艘画舫悠悠地行驶在水面上。画舫上有2位乘客，其中一个是身着锦缎的富家翁老者，他一手抱着个姿态出众的美娇娘，一手倒酒，好不快活。这人正是曹俊的老祖宗，从离珠洞天中走出去的剑仙曹溪。他的对面坐着的那个粗布麻衣的大汉，乃是曹溪的同乡，巨芦州大名鼎鼎的道家天君谢石。他对曹溪的行为似乎颇看不上眼。怎么样，老谢？人靠衣装，佛靠金装，这老话说的没错吧？别老谢老谢的，我跟你不熟。你跟我不熟，我跟你熟啊。当初我的那些朋友们知道我跟天君谢石是同乡后，一个个求着我帮忙引荐呢，说是这等英雄豪杰不见一面，实在遗憾。老爷，这人好无趣哦，都不理你。来，喝杯酒吧。还是美人姐姐贴心。
也不知你们欢场女子信不信海誓山盟啊？当然是信的呀。那你可以找他管用。为何？他可是一位山大王，管着好些个大山。所谓山盟海誓，这里头的山盟就归他管啊。你找我也有用。天底下有座很高的楼，名字老霸气了，叫镇海楼。我家就住在附近。少卿，你跟他们显摆这些做什么？他们又听不懂。就是因为他们听不懂才有意思啊，跟那些修行中人显摆，那才叫没劲。没关系，老爷，我爱听，你多说些。美人姐姐，你知道雄镇楼吧？未曾听说过。这怎么能行？那就让我给你说道说道。咱们这人世间啊，存在着9座不知道由谁建造的气运大楼，分别矗立在9个地方。先前的8座楼都是有2个字的名字，分别为镇山、镇国、镇海、镇魔、镇妖、镇仙、镇剑、镇龙。唯独最后一座楼的名字为3个字，最为古怪，叫做……曹溪，你有完没完？随着筷子拍在桌案之上，所有的传家女都陷入了一种古怪的状态。他们仍然在做自己的事情，但对于船上这2个近在咫尺的外乡客人，已经完全视而不见，听而不闻了。既然都到这儿了，咱们俩的身份应该很快就会被看穿。你谢师好歹是离珠洞天走出去的人物，若是刻意隐蔽身份，反而让人怀疑，还不如像我这样大摇大摆地走入小镇，说不得还得打上一架，让大理见识见识，省得他们不把一位陆地剑仙当回事儿。唉，这世人都说巨芦州的谢石光明磊落，凭什么不做半点亏心的事儿？怎么这一次要破例了？我知道你到这儿来是受困于本命词的操控，不情不愿的，但只要你开口，我可以出面帮你找回本命词，让你不必如此窝囊行事。真不怕风大扇了舌头，你自己的本命词拿回来了吗？怎么，老谢，你消息不够灵通啊？你知道我的本命词在纯如陈氏的手中，而前不久陈氏的一位嫡系女子与我家的一个晚辈定了亲，那可是良人美眷，天作之合啊！不是我吹牛，这事儿在咱们那个州可是人尽皆知啊。有了这层关系，那纯如陈氏在找我办事之前，至少啊能说一个请字了。哼，这种事情你曹溪不害臊就罢了，怎么还能一脸得意？谁给你的脸皮啊？咋就丢脸了？我家子孙凭真本事拐骗来的媳妇儿，我这个当老祖宗的为何不乐啊？说吧，到底为什么要把我喊到这里来？如果是关于瓷器的事情，你不用再说了，我不会答应你。自家事儿自己了，更何况我信不过你曹溪。哦哟，不愧是享誉一州的谢大侠，这一身凛然正气，真是光彩夺目。我得赶紧揉揉眼睛，要不然经受不住。你是需要打一场才能闭嘴吗？你这种人呐，才是最难交心的。行吧，说正事。有人看不得大理宋氏崛起，所以要拜托你这位光明磊落的大侠出山，来到这离珠福地，想要做一些见不得人的勾当。不凑巧啊，纯如陈氏也见不得齐敬春的好，之前连带着对大理也印象极差，只是如今改变了主意，原因不明，我也不在乎。反正纯如陈氏不但在小镇上以东保平州龙尾郡陈氏的名义开办了学塾，还让我走了这么一趟远门，
为的就是拦下你谢石。你确定拦得住？我不确定能不能打得过你，但是我一定拦得住你。毕竟我还有帮手啊。夜风轻拂，谢石猛地转过头去，只见一位相貌普通的年轻剑客，不知何时出现在了画舫的栏杆旁。他的佩剑随意地挂在背后，微笑着向谢石抱拳行礼。墨家许若，见过北距泸州谢天君。就在这些外乡人勾心斗角的时候，陈平安依旧在找自己的香火小人，可惜最终还是没有找到。他叹了口气，将怀木剑放进背篓里，背上背篓就离开了祖宅，打算去落魄山散散心。深夜时分，陈平安来到了竹楼，陈灵君和陈如初见状都有些惊讶。老爷，你怎么来了？我去2楼坐坐，你们2个不要打扰我。好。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啊？老爷看着怪怪的。唉，就咱们老爷这种脾气啊，只有2种情况才能让他这么不高兴。一种情况是丢了钱，而且数目不小。这肯定没错。还有一种情况呢？嘿嘿，还有就是老爷受了很重的情伤，比如一个人辗转反侧，孤枕难眠，突发奇想，好去跟阮秀姑娘表白，结果被她拒绝了。于是咱们老爷一肚子火气，只好来竹楼这边清凉清凉。老爷不会做这种事情的。哎呀，你不懂我们男人啊。陈平安盘腿坐在2楼，手中仍然握着那枚银色的剑胚，他低下头，看着放在一旁的怀木剑，喃喃自语：不是我的，哪怕在我脚底下，我捡起来后只会主动找到失主还给别人。是我的就是我的，你哪里都不能去。就算你逃到了天边，我都会把你抓回来。话音方落，那枚银色剑胚突然变得滚烫了起来，就要脱手而出。这一次，陈平安依旧咬紧牙关，就算手心已经被烧灼得一片通红，也不肯放手。剑胚似乎也不打算善罢甘休，那股灼热的痛楚越演越烈，沿着陈平安的血肉和神魂蔓延。陈平安面上一声不吭，体内的18型剑气运转之法却自然而然地开始流转，拼死抵御那股灼烧带来的痛苦。可恶！你这剑胚，我今天偏要和你斗到底！不知道过了多久，那枚剑胚已经融入陈平安的体内，在他的气府窍穴中肆意冲撞，搅得陈平安七窍流血，疼痛难忍。为了减轻这份痛苦，他不得不分心去想别处。陈平安想到了崔东山大声朗诵的圣贤典籍内容，想到了年轻道人陆晨的药方字体，想到了今天倪萍巷里的春夜秋风，最后他的脑海里浮现出一位姑娘的脸。你还没有告诉我。陈平安想要笑一笑，但体内的痛苦除了让他咬牙苦撑，再也做不出其他的表情。更多的人脸浮现在陈平安的脑海中，犹如走马观花，将他这孤苦无依但却充满人情味的小半生统统尽收眼底。然而人力终有尽时，陈平安终于撑不住，向后倒去，后脑勺磕到绿竹地面上，略微清醒了几分。就在此时，他忽然听到自己的肚子里传来一阵古怪的动静，那竟然是站立的剑
名声。你为什么要拦着我？你忘恩负义！若老爷死了，我就跟你说你是傻妞，你还不服气？刚哥，你要是冒失的打断陈平安的气机运转，就会被那股剑气视为敌人，将你打个半死不说，还会耽误了陈平安的正道气机，最终害死他。老爷，老爷身体中的两股气机已经渐渐的平静下来了。他现在这副表情不像是痛苦，反倒像是睡着了。我就说了没事儿，你急什么呀？接下来怎么办？其实我也不太清楚，不然就让他在这睡一会儿。两人正说着，陈灵君只觉得眼前一暗，一个白色的身影落在竹楼之上，正是那个叫魏波的家伙。小水蛇啊，你没有趁机杀你家老爷，我很意外。老子当初我很后悔。调皮，你来干嘛？我本来就在此处睡觉，听到这么大的动静，当然要起来看一看。魏仙师，老爷没事吧？这竹楼里太凉了，要不要把它搬回家去？哎，没事儿，这座竹楼冬暖夏凉，即便是一个凡人，大雪天在竹楼里脱光了衣服也不会觉得冷的。所以就让你家老爷在这躺着睡觉吧，不碍事的。那就好。哎，陈平安这次来有没有带上换洗的干净衣服啊？没有，老爷应该没有想着在山上待多久，背篓里没有放衣服。陈平安身上的衣服都被血水浸透了，等下他醒来还穿这么一身也不是个事儿。哎，要不你们两个跑一趟去小镇买件衣服，或者回你冰箱拿衣服也行啊，速去速回。陈平安不久就会醒过来的。你把我们都支走，想干嘛？我信不过你。那你就留下来看着我呗。傻妞，你一个人去吧，除了给老爷买件新衣服，给咱俩也准备几套。我走啦。陈如初飞奔下山，竹楼里的陈灵君也没有闲着，他被魏过打发去煮药，以便陈平安醒来之后可以第一时间温补元气。一天一夜之后，陈平安终于醒了过来。他喝了药，换上了干净的衣服，整个人神清气爽地站在竹楼2楼的走廊里，抱着槐木剑发呆，身体中隐隐有痛楚传来。陈平安低下头看着自己的心口，喃喃自语：小风多，我知道你心有不甘，不太情愿和我待在一起。那个叫做曹俊的剑修一定有过人之处，才会让你这么激动，这确实正常。8境的剑修当然要比我强太多，但没办法，你是文圣老爷送给我的，所以在我死之前你哪儿都不能去。你怎么又开始在我的身体里乱窜了？没关系，我还能受得住。我陈平安真不是跟你吹牛，这点痛啊算不了什么，我5岁的时候就尝过更厉害的了。哼，我要是能喊出一声痛啊，以后你就是我祖宗。虽然不知道具体原因，但我能猜得出来。你可以轻轻松松的杀了我，但却没有办法杀，所以你现在的处境很尴尬，对吧？你也别费那么大的劲了。接下来我要下山去给我爹娘修建坟墓，这段时间我们暂时休战，如何？终于消停了。告别了魏波和2个小家伙后，陈平安背着背篓独自下山。他回到小镇上，花钱请了几个专门修坟的老工匠，挑选了一个黄道吉日，开始翻修自己爹娘的坟墓。陈平安从头到尾仔细盯着，甚至连墓碑上的字都是他亲自刻上去的。所幸一切都顺顺利利，并无波折。
最后修筑完成的坟墓也并不比寻常人家更好，但他已经很满足了。工匠们离开后，陈平安带着祭品重返坟头，将一壶好酒放在他爹的坟头上。爹，这是小镇的杏花酿，可好喝了，你试试。要是喝不习惯，或者惹娘亲不高兴了，就托个梦给我，我下次不带了。娘，爹以前好像没喝过，你就让他喝一回吧。爹，娘，你们不说话，我就当你们答应了啊。修好之后，陈平安反倒更加忙碌了。他请人修缮了小镇外神仙坡的破败神像，偶尔也去骑龙巷的2间铺子坐一坐。虽然肚子里的剑胚还会闹腾，但那种痛苦于他而言根本算不了什么。年关将近，陈平安打算去落魄山带2个小家伙回来过年。阮秀得知这个消息后找了过来，说是自己也要去神秀山，顺道跟他去看看落魄山的竹楼修得如何。阮姑娘，我在求学路上曾经帮助过一位叫做徐迎镇的道长和他的2个徒弟，和他们分别之前还嘱咐他们到了小镇上可以来找你。你见过他们吗？见过的，是一个盲眼老道人，一个瘸腿男孩，还有一个小姑娘吧。他们没有在小镇停留吗？没有，这师徒3人很快就继续北上，说是想去大黎京城碰碰运气。唉，也不知道徐道长的伤好了没有。自从你和刘宪阳走了之后，我爹今年又收了3名记名弟子。第一个叫谢灵，住在桃叶巷，有一个姐姐和一个弟弟，他们家原本还挺有钱的，但到他这一辈就家道中落，不得不来铁匠铺子做工。第2位是个姑娘，叫徐小乔，来自于风雪庙。她天资平平，好像犯了什么大错，被逐出了师门，所以才找到我爹。毕竟她现在已经自立山头了嘛。最后一位叫做董卜，不爱说话，也不知道打哪儿来的。原本爹没打算收他，哪儿晓得他倔得很，在水井旁跪了1天1夜，满身白雪都不肯起来。可能是精诚所至，金石为开吧。最后爹还是答应让他进入铺子打铁。阮师傅眼光很好的，能让他收弟子的人一定有真本事。哪里好，都不收你为徒。对了，陈平安，你打算怎么过年呀？我都计划好了，大年30那天先去给爹娘上坟，然后回倪冰巷的祖宅贴春联、福字、门神，吃过年夜饭就是守夜。清晨开始放报纸。另外，骑龙巷的那2间铺子，还有齐先生的老叔叔也要贴东西，到时候应该会很忙。那我来帮你啊。不用不用，虽说是忙，但是都是些很简单的事情，我一个人能解决。进入落魄山后，陈平安带着阮秀逛了一圈竹楼，找到了2个正在修炼的小家伙，一行4人就此分道扬镳。阮秀独自去往了神秀山，陈平安则带着陈灵君和陈如初回到了小镇上。时光匆匆而逝，大年30这天，陈平安按照计划去给爹娘上坟，回来贴春联，吃年夜饭，守夜。虽然这个新年过得普普通通，但他很开心，因为今年他不再是一个人了。2个小家伙吃过晚饭便早早睡下，陈平安则一直守夜到了天亮。当天地间出现第1缕曙光的时候，陈平安轻轻起身，打开屋门，仰头看向了东方。就在此时，他忽然觉得喉头一痒，忍不住张嘴咳嗽。只见一抹长约寸余的雪白红光，竟然从他的嘴巴里面钻了出来。待到光芒散去，陈平安终于看清，那竟然是一把仙气盎然、晶莹剔透的纤细短剑。那把短剑脱口而出后，也不乱窜，就那么安安静静地悬停在了院子当中。小风都，你终于变成一把剑了。
不过你现在出来干嘛？难道你们这些飞剑也讲究逢年过节吗？啊，你又给我动手吗？我跟你讲，大过年的见血不吉利啊！哎，老爷你在哪儿啊？咱们啥时候放鞭炮？陈灵君声音响起的刹那，飞剑嗖的一声掠至陈平安的眉心处，直接钻了进去，连半点痕迹都没留下。陈平安只觉眉心一凉，伸出手摸了摸，却什么都没感受到。这世间的飞剑全都如此玄妙吗？回头我问问阮姑娘好了。老爷，赶紧放鞭炮吧！那傻妞抱着一堆，凭她的体质，怕是一不小心给点燃了。好。过年了，过年了！这才有过年的味儿呢。老爷，我待会儿把这里收拾一下。不用了，你去把扫帚拿过来，倒立在墙边就行了。这是我们龙泉县的风俗。大年初一这一天，家家户户都会倒立扫帚，表示今天什么事都不会做，就是休息。好。摆好扫帚后，陈平安犹豫了一下，还是拿起自己多出来的一副春联福字，走出家门，贴在了隔壁冷冷清清的宋吉新家门外。做完了这一切，陈平安便坐在院子里晒太阳，享受得来不易的空闲时光。陈如初坐在板凳上嗑瓜子，陈灵君则闲不住的满院子兜圈，嘴里还嘟囔着自己的雄心壮志。哼，今年我一定要请假休息，让老爷和傻妞刮目相看。到了年底，我就可以在小镇横着走，再也不怕什么8、9斤的狗屁剑修。老爷，你要不再给我几颗好一点的蛇胆石吧？这样别说年底了，明天我就能打遍小镇无敌手。到时候老爷你带着我上街去欺男霸女，做那无法无天的土豪劣绅，见着哪家姑娘漂亮就拖来泥平笑。老爷是不是想想就开心？你开心就好。哎，算了算了，我将就吃点普通的吧。不逗你了，这有2袋子蛇胆石，你们俩一人1袋，算是老爷我给你们的压岁钱。啊，多谢老爷，多半又是那种很普通的蛇胆石。天哪，这颗蛇胆石世间极品啊！老爷居然舍得送我，傻妞也有1颗。不对，我记得老爷回到祖宅之后，包里还剩下11颗价值连城的蛇胆石，当时他就给了我们4颗，如今又送出来2颗，岂不是哗啦啦一下子没了半数？陈平安，你真当自己是散财童子啊？哎，老爷，你真不给自己留点家底吗？就不怕以后娶不着媳妇儿？多谢老爷，我以后一定会好好报答老爷的。没事，我还有呢。正在此时，院门突然被人叩响。陈平安以为是阮秀或者是认识的邻居过来拜年，便跑过去开门。然而登门拜访的2人却来自小镇之外，正是那墨家的剑客许若与曹家老祖宗剑仙曹溪。陈平安，咱们又见面了。齐大人，好久不见，上次游学途中多谢你的帮助。不过你怎么会来咱们小镇啊？有点事情要处理，看到你了就顺便过来拜拜年。介绍一下，这位曹溪先生是曹俊的家族长辈，他听说曹俊想抢你东西，非要过来赔礼道歉。真是抱歉啊，家中后生不知礼数，您放心，我这就过去教训他。忘了说，新年好。老先生新年好。大年初一可不能空手登门，你家里还有2个孩子，就送他们2件小玩意儿好了。这2块牌子叫做太平无事牌，平时可以悬挂在腰间。你们2个以后不管是落脚在此，还是要出远门，带上它都会方便些。风雪庙的太平无事牌，哇，多了这个东西，就等于多了一张保命符啊。老爷，你们收下吧。多谢老爷，
我还有事，就先走了，下次再来东门拜访。曹先生，我们走吧。好。徐大人，曹老先生，慢走。从陈平安家离开后，许若和曹曦便来到倪萍巷的那间破旧的曹家祖宅中。一只火红皮毛的狐狸坐在屋顶天井的口子上。此前曹俊与李希胜对战时，正是他传达了曹曦的话，而曹俊正翘着二郎腿，大大咧咧地坐在椅子上。见许若走进来，他笑着起身。我知道你，墨家许若，在中土神州行走江湖多年，名气很大，有人间蛟龙的美誉。我觉得保平州的魏晋之所以常年厮混江湖，不喜欢待在山上，说不定是学你年轻的时候。他没学我。许大人，刚才那个少年就是被打碎本命词的陈平安吧？正是。当年他的本命词破碎，确实是你们大黎有错在先，导致出现纰漏。不过事后大黎就补偿了那位买家，对方也接受了。按理说这个事情已经算结完账两清了，可如今那位买家突然在幕后层层算计，竟然还搬出了谢石这尊大菩萨来吓唬人，这种出尔反尔之事可谓相当的不讲究啊！不过要解决这件事情却很容易，那就是一鼓作气把谢石打死就好了。有我在，再加上你圣人阮琼，咱们三人联手，谢石不但会输，就是想跑他也跑不了。就算打死了谢石，这座破碎下坠的离珠洞天估计也会被彻底打没。到时候我们大理怎么办？你不能这么想，若是谢石死了，那敲山震虎的效果可太好了，比起打造出一座白玉京更好。你们大黎不是马上要南下攻打大隋吗？打死谢石之后，你就可以看看大隋境内上武还剩下几只，绝对全跑了。你为何要置谢石于死地？你和他有仇？没有啊，我们两个都是从这离珠洞天走出去的人，也算是老乡吧。但我跟他不是一辈，以前也从未见过面，两家的祖上也没啥纠葛。我就是单纯看不惯谢石仗着修为欺负大黎而已，太忘本了。曹曦，你这话说的太好笑了，简直比放屁都不如。拥有你本命词的纯如陈氏，就是当年中土神州的分支之一。他们跟道家一直不对付，而谢石呢，又是道家的上武境高手，打死了他，可就是天底下最大的彩礼呀！到时候别说是把纯如陈氏的嫡系子女嫁给曹俊，就是中土本家再嫁一个女子给你曹曦都无妨。你跟陈氏绑紧了，也就不怕他们再拿本命词要挟你了，是吧？你这个碎嘴的婆姨，什么都给你说干净了。曹曦笑着一挥手，一只火红狐狸砰然炸裂，化为齑粉。只是片刻后，火红狐狸竟然又一点一点地恢复了原样。他掀起一块瓦片，狠狠地丢下，而后掉头就跑。怂货！徐大人，咱们继续说。这种事情不是我可以擅自做主的。那你们大黎谁可以做主？皇帝陛下、藩王宋长敬、国师崔禅，就这三个。那他们倒是来一个呀！你许若来了，光看戏不出手，有啥意思啊？谢石既然敢孤身前来，那肯定是有所依仗。万一到时候他达成了目的，我们三个联手都让他跑回了巨芦州，那我们所有人，包括你们大黎宋氏，全部完蛋。你怎么知道不会有人来？那请问是哪位高手？自然是我们大黎的国师。与此同时，小镇外边的驿路上，一辆马车缓缓前行。车夫是在祁墩山上曾经给魏博传话的
大理兵部郎中刘裕，而车厢内则坐着一位老夫子模样的儒雅老者和一位气质清冷凌厉的少女，那正是国师崔禅和真龙龙珠智龟。许若离开以后，陈平安家安静了没一会儿，又被人敲响了房门。这次陈平安开门看到的却是认识的人。董水井，好久不见啊！快进来坐吧。如初，去搬张椅子过来。哎，好的，老爷。陈平安，那个新年好！我听说你回来了，就过来给你拜个年。新年好啊！其实当初我当时也很想去游学，但是身不由己，只能留在小镇里。没关系，我从来没觉得你当时留在小镇就是错的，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选择。听到这话，董水井的神色才不那么愧疚了。他简单的聊了一些小镇新建学塾的事情，陈平安也说了些游学的趣事儿，没敢说太光怪陆离的事情，怕董水井多想。最后得知小镇即将有自己的驿站，董水井很是高兴。陈平安，你把大隋山雅书院的寄信地址给我吧，我一定会给李宝平他们3个人写信，告诉他们小镇的变化。我在驿站寄过信，那从大隋到大理价格可不便宜，如今董水井孤苦无依，未必能承担得起啊。这件事情我先记着，以后再想办法帮他解决。好，我把地址写给你啊。多谢，那我就不耽误你了。陈平安，以后多来铁匠铺子玩啊。好。这傻大个还算识相，我开始以为他是跑来找老爷蹭吃蹭喝的，他要是敢开口，你就什么？我就一定好好跟他讲道理，说做人要将心比心。那可真是难为你了。不难为，不难为。初一就这么平静地过去了。初二这天，小镇的风俗是拜年走亲戚。陈平安没有亲戚可走，干脆就带着2个小家伙去了落魄山。到了山脚后，那神出鬼没的魏波突然出现在3人面前，笑嘻嘻地看着陈平安。嘿嘿，今日不见，修为精进的不错啊，快要突破武道第3境了。看来上次在竹楼你算是因祸得福啊。比我想象中的要快很多，本以为最少还要个3-5年。嗨，你这人真是不了解。这是给落魄山那条黑蛇的压岁钱，麻烦你带给他吧。好说好说，一定送到。对了，我今天听人说小镇里开办了一座新的书塾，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其中有没有什么内幕？内幕嘛，目前看不出来。这学书是由龙尾溪陈氏开办的，对所有人都开放，而且不收取任何费用。便是那些卢氏的刑徒移民都可以进入学术读书。这相当于一下子挽救了数十条性命啊！否则那些体魄孱弱的孩子能不能熬过冬天都是问题。随着咱们龙泉郡蒸蒸日上，有许多的外乡家族举家迁入，在小镇和周边大肆的购买宅屋土地等等，许多老宅都更换了主人。这些家族中的部分读书人就去新书塾应聘教书先生。随着先生学生的与日俱增，短短1年的时间，那新书塾里已经有100多人了。你是不是觉得很奇怪，那些架子极大的读书人为何愿意背井离乡的跑来这儿吃苦头？而且他们传道授业的对象只是一帮孩子。是龙尾溪陈氏花了很多钱？还真不是钱的事情。他们是希望进入披云山，因为山上即将出现一个名叫林路书院的有趣地方。其实瞎子都看得出来，大理所谋甚大。林路书院明摆着是要跟大隋的山崖书院唱对台戏的。一旦大理南下顺利，大隋高氏覆灭王族，观湖书院之外，保平州的第2座儒家72座书院之一的名必然要落在林路书院头上。所以越早进入林路书院，就越有可能一步登天呐。魏波，你如今是山神了吗？陈平安，我一直在等你问我这个问题。
我暂时是披云山的山神，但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披云山很快会被破格提升为大黎的北岳。北岳？披云山不是在大黎的南边吗？不，就是北岳。哇，大黎王朝的5岳正神真的好厉害呀！魏仙师，你走路累不累啊？需不需要坐下来歇歇？我帮你老人家揉揉肩、掐掐腿。怎么不跟我抬杠啦？哎呦，你是我家老爷的好哥们儿、好兄弟，我跟老爷是一家人，那么咱俩就是半个朋友。哈哈，这么说合不合适，魏仙师？调皮。哎，对了，神秀山那边这几天的动静很大，好像是在开山。陈眠，你要不要去瞅见？我感觉挺有意思的。好啊，我之前就一直想去看。魏过吹了一声口哨，很快，那名自齐登山的巨大黑蛇便从山林中游曳而出。陈灵君和陈如初偷偷咽了一口唾沫，对这个蛟龙之属的同类感到本能的害怕。魏过将那袋蛇胆石丢给了黑蛇，那条凶残的黑蛇如今已十分温和。他低下头，让陈平安一行4人站在自己的头颅上，而后翻过落魄山，向着神秀山缓缓前进。一路上，众人瞧见了好些正在开凿山脉、修筑府邸的大山。魏博笑着一一介绍：这座山叫做梧桐山。陈平安，有没有觉得它看起来很奇怪？感觉它的山峰被人削平了。不错，被削去山头之后，梧桐山上就会出现一块大屏，占地约莫有方圆4、5里吧。据说是会成为一座渡口。渡口？这么高的地方有水吗？俗世间的渡口是乘舟泛水，这修士们的渡口吧，有不一样的，泛的是那天空中的云海。这么厉害啊！翻过了梧桐山，离神秀山就不远了，中间只隔着2座山峰，其中一座就是你买下的宝路山，还有一座牛角山，是一位南建国的修士买下的。这座山很特别啊，山上开了一家店，叫做包袱斋。是卖包袱的地方吗？当然不是，这个地方既是典当行，又是古玩店，什么都可以买，也什么都可以买，只要价钱谈拢，就可以一手交钱，一手交付。包袱斋的创始人最早是个穷酸野修，他总是背个包袱，装着一堆破烂，在各地奔波倒卖赚取差价。飞黄腾达之后呢，就干脆给店铺取名叫包袱斋。这牛角山的店铺啊，只是一家分铺，但也盖了好几栋，每栋楼出售的古董珍玩品种不一，只等着梧桐山的渡口修好，就可以大批进货了。可是从外面看，并没有什么高楼啊，难道说此地有什么障眼法吗？没错，牛角山脉笼罩着一座护山大阵，出自阵图当中最著名的气蒸云梦泽，起到庇护山头、抵挡邪祟的作用。真厉害！是不是一下子觉得自己太穷了？没觉得穷，但也不富裕。修士之间的交易虽然也会用到真金白银，但基本上只是一个数目，否则太麻烦了。一件法宝要是有80万两黄金，那可咋办？你要是没有方寸之物，怎么能随时带在身上？所以山上的大宗买卖会有专门的钱币。神秀山到了，我们下去吧。黑蛇，你就留在山脚，不要到处乱跑。阮姑娘在山上吗？不在，我带你逛一下吧。神秀山高耸险峻，仅次于披云山。4人从山脚向上游览，路过了一块陡峭山壁。陈平安等人并不知道，在云海滔滔的遮掩之中，这块石壁上刻有4个大字：天开神秀。除非御剑飞行，否则就算是炼气士站在山脚，也无法窥见真容。但因为阮师定下的规矩，龙泉郡的辖境内，任何修士都不得擅自御风飞行，所以这等景象至今无人得见。游览完神秀山后，
魏博将陈平安等人送回了落魄山，自己又消失了。不过这次他并没有返回披云山，而是直接到了落魄山的山顶。这儿有一座气势雄伟的山神庙，庙内金身已塑，只是尚未正式接纳百姓香火。魏博来到山神庙中，下一刻，一位儒生模样的男子从金身塑像上飘荡而出，正是前任龙泉县督造官，本来已经死去，却被皇帝钦点成为落魄山山神的宋玉章。小神拜见大神。宋先生，无需多礼。规矩如此，不可例外。你们读书人够傻的，生前死后都一样。礼部的人有没有跟你说过担任山神的注意事项？他们不敢多说什么，封神典礼完成后便早早的下山了，似乎没把我当作山神，倒是当做了一尊瘟神，还有劳大神帮我解惑。其实我们山水神灵没有太大的意思，就是躺在功劳簿上享福吃香火，不用修力或是修心，一点点积攒阴德就行了。至于政绩嘛，就是帮着朝廷维持一地山水气数。看看和上个10年比起来，辖境内的人口天灾人祸进士修士之类的是多了还是少了？如果出现某种祥瑞征兆的话，自然是更好。我明白了。你不要以为你当了山神就只需要跟我打交道，事实上你真正需要理会的还是大理朝廷。龙泉郡总计3座山神庙，我占据了披云山的山岳大殿，你在落魄山，还有一座就是北边的点灯山。这种情况其实很少见的，属于僧多粥少，需要争夺百姓的香火。你以后会很头疼的。当然你跟我争吵。我哪里敢呢？这叫以下犯上。以前活着还可以告诉自己怕个屁，大不了辞官不做了，顶多就是一死。如今嘛，想死都难喽。敢问大神，北边那位点灯山的山神是何身份呢？日后我还要与他争香火，得好好打听下他的底细。好嘛，宋先生不愧是官场中人，已经很好的融入了。北边那人可不是善茬，他生前是个战功彪炳的大理武将，脾气很臭，但据说和文昌阁武圣庙里的2位关系很好。那他这么当官可不行，不拜正神拜旁门，进错庙烧错香，可是会吃苦头的。这话说的让我解气呀。对了，你对这座落魄山的山主，也就是陈平安，印象如何？因为宋吉新殿下的关系，我对陈平安的成长一清二楚，所以印象很好，甚至觉得自己能够在落魄山成为山神，很不错。宋大人，难道你就没有想过，大理让你来这儿当山神，就是要你盯着陈平安，说不定某天就会要你做出违背良心的龌龊事情。当然有所猜测，我大理为了建造那座廊桥，牺牲了多少皇族子弟啊！想必你已经知道了。所以如今陈平安否极泰来，鸿运当头，我大理怎么可能不防备于他呢？我大理这3个字就已经表明他的态度了。这人生前死后均以大理为荣，若是日后大理朝廷要他对付陈平安，他绝不会拒绝。我知道了，宋大人，你先忙你的，我还有事，就先走一步了。恭送大神。魏博方才故意带着陈平安行走于各大山头，无疑是在彰显一件事，那就是陈平安是由他魏博罩着的。我们这些外乡人，不管是什么来头，
只要想在他的地盘上讨一碗饭吃，就必须掂量这尊新的北岳正神的分量，绝不可难为陈平安。唉，看来这落魄山的山神也不是那么好当的。我这人果然不适合做官，生前死后，哼，处处都是坎坷呀。宋玉章轻叹一声，身形隐没，消失在了金身之中。魏过回到竹楼的时候，已经是傍晚了。陈平安正在空地上练习着站桩，陈灵君和陈如初则坐在竹椅上吃着碎碎零食。哎，魏仙师，你又来了呀？我去叫老爷。不必了，你再去搬2根竹椅过来，我等他练完拳再说事情。好。嘿嘿，大仙，我来。您在这好好坐着，嗑瓜子吗？哼，狗腿子，你就是吧，大正能屈能伸。魏波，你是来找我的？我要先跟你说一声对不起。当初你跟那块剑胚意气相争的时候，我一直在旁边偷偷观察，所以才能来得这么及时，还并非是我故意偷看。当时你的形势实在险峻，远远超乎你的想象，轻则走火入魔，重则当场毙命。我没有办法，只能出此下策。没关系的，你也是为我好。既然现在你已经有了飞剑，那我就可以简单的跟你说说剑修的事情了。你那块剑胚，我看不出品质的深浅，也不好妄下断言。但不管怎么样，温养和锤炼一口本命飞剑，需要消耗的天材地宝不计其数。所以我今日带你走了这么多山头，就是要你明白一件事情，那就是你们这些修行中人，花钱如流水，说是吃掉几座金山银山都不为过的。有没有成为剑修的资质是炼器师的第一道门槛，但是成为了剑修之后，有没有钱修炼飞剑就成了第2道门槛，而且还不低。一把剑的坚韧程度取决于剑身的密度，所以需要铸剑师的千锤百炼不断磨砺。这就是那片斩龙台山崖为何如此值钱的原因，以至于圣人阮琼都不敢一人独占，必须拉拢风雪庙和真武山瓜分，才可以防止他人觊觎。原来阮师傅这样的圣人也有无奈之事啊。还有啊，陈平安，你知不知道那些被你当成大白菜一样随手送人的蛇胆石为什么那么值钱？这个世间是药3分毒，就是品相再高的灵药都会对炼器师的气府造成一定的影响，积难根除，像污垢一样慢慢积攒，到后来甚至可能妨碍大道。而你的蛇胆石给蛟龙之属服用后，却不会有这种烦恼。原来这蛇胆石这么宝贵呀！那老爷给我的第3颗蛇胆石，我就不吃了，帮老爷保管着。没关系，反正我自己也用不上。陈平安，接下来我要跟你说一些秘密，就连我知道这件事情的时候都付出了不小的代价。我希望你不要随便说出去。你放心，如今除了阮姑娘和李大哥，我在小镇已经没什么可以聊天的人了。道玄山听说过吗？道玄山，林姑娘之前好像提到过，有听说，但不是很清楚。道玄山是出自道祖座下3大弟子之一的天大手笔，那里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大的一座山字印，以磅礴的道法加持，坚不可摧。此地是浩然天下和蛮荒天下的交界处，是第1座雄关险隘，也有可能是最后一座。为何是最后一座？一旦洪水决堤，后边怎么办？所以啊，不管是盛产剑修的北距泸州，还有上次在你们宝平州上空掠过的仙人们，包括其他地方的剑修，这次都被征召去了道玄山，要穿过那里，去一个名为剑气长城的地方，抵御另一座天下的妖族入侵。每逢妖族作乱掀起战事，剑修们都会前往道玄山，在那堵城墙之上砥砺剑道。所以剑气长城那里汇聚着天底下数量最多最著名的剑仙，
他们做着天下最危险的壮举。你知道那边最缺的是什么吗？不知道。是剑。因为剑气长城的战事太过频繁和惨烈，许多被外界剑修带过去的绝世神兵通通折断剑身，粉碎剑翼，甚至剑珠陨落，死伤无数。所以在那边土生土长的剑修很难拥有一把好剑。再加上妖族中也有数量可观的剑修喜欢收集名剑残骸，一来二去，剑气长城抵御妖族的剑修就需要大量的剑，甚至需要不断的通过道玄山跟外界买剑和求剑。道玄山外扎堆的商贾坐地起价，待价而沽，无数人因此暴富。这好像不太好吧？你以为所有人都是你烂好人一个？随手送宝贝不说，送完还担心人家拿着重重，要不要你帮忙提着？嗨，陈明安，我说这些话你别放在心上啊。说实话，我其实很佩服你的。没关系的，我其实想问，妖族为什么要攻打剑气长城啊？很简单，因为妖族生活的蛮荒天下，那里生活环境太过恶劣，灵气稀薄，不利于修行。妖族们弱肉强食，强者占据了绝大多数的山头地界修行资源，弱者自然会被淘汰。而我们这座浩然天下，就像是一块放在嘴边的大肥肉，给那些只有残羹冷炙的妖族看着，自然会垂涎三尺。一边是为了自身的生存和扩张，让子孙后辈活得更滋润，一边是为了守卫家门，誓死捍卫边界，看起来都没有对错之分。这些内幕也是我进入披云山答应成为山岳正神之后才能够知道的，因为我算是跟大力宋氏结成了一桩很大的盟约。至于接下来我要跟你说的事情，你可以只当天书和故事来听，不用太在意。好，你说吧。据说几年之前，有数十位大妖联袂来到剑气长城下，跟人族的巅峰修士商量，希望换取道玄山附近的一块东宝平洲大小的土地作为停战的条件。我们当然没有答应，得寸进尺是小孩子都知道的道理。于是妖族便提出了一个赌局，由妖族和剑气长城各派出13名的巅峰修士，13局7胜。妖族若是赢了，就可以一兵不发地占据剑气长城，而若是我们胜出，则可以获得蛮荒天下所有的剑气。那我们答应下来了吗？答应了，不过是13场架，为何不敢呢？赌约定下之后，我们浩然天下极其重视，号称阴阳家半壁江山的陆家老祖更是付出了巨大的代价，才大致推算出了妖族高手的出战顺序。这是一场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巅峰大战，双方做了一个约定，不让实力排名前3的强大高手出战，以免他们打得忘乎所以，把2座天地的边界打穿，得不偿失。先前7场，除去第1场，剑气长城已经赢了6场，稳操胜券的大好形势下，第8场却输了。而且那名女子剑仙成为第1位被妖族斩杀于沙场上的人，之后就是兵败如山倒，一直输到第12场。而那一场，剑气长城这边认为一定必胜，因为那名大剑仙是公认的战力卓绝，身经百战。可他还是输了，成为第2位战死沙场的剑修。在那之后，我们浩然天下都有些绝望，因为妖族出战的最后一个高手，是他们蛮荒天下万年以来公认的杀力前3、13境的巅峰剑修。只是他先前闭关1000年，刚出关就遇到了这场战事，故而没有算在不允许出战的前3甲之列。之前阴阳家的陆氏高人拼了性命，千算万算都没能算到这一点，可见妖族也付出了不小的代价来遮蔽这桩天机。那我们这边派出的人是谁啊？很弱吗？不，他很强大，但和妖族的对手相比，没有人觉得他会赢。但是最后我们还是赢了。那个身份神秘的男人宰掉了13境巅峰的剑修大妖，所有人都不知道他从哪里来，要到哪里去，只知道他在剑气长城杀了最多妖，只知道他的名字叫做阿良。阿良？少年缓缓地转过头，
望向那栋被某个家伙亲自取名为猛字楼的小竹楼。这一刻，倔强的少年突然一下子没忍住，眼泪滴落在地上。他仍然记得第一次见面，那个头戴斗笠的中年汉子牵着毛驴，挎着刀，笑盈盈的自我介绍。哈哈哈哈哈哈！你是陈平安吧？你好，我叫阿良，善良的良。我是一名剑客。落魄山的竹楼之外，陈平安仍然沉浸在对阿良的回忆之中。陈灵君偷偷拿出一块普通蛇胆石来，边吃边小声地问陈如初：没想到咱们老爷听一个事不关己的事情就能如此动容，唉，真是性情中人啊！相信老爷以后混江湖一定会很精彩。路见不平一声吼啊，救了小娘子他就以身相许啊！你说蛮荒天下的妖族如此残忍暴虐，为何浩然天下这边的修士神仙们能跟我们相安无事，不对我们赶尽杀绝啊？哼，大概是觉得咱们就是路边的一坨狗屎，踩了嫌弃脏鞋子吧。这样啊。两个小家伙嘀嘀咕咕个不停。魏波等了一会儿，见陈平安仍旧一副魂不守舍的模样，忍不住出声打断：陈平安，我能理解你的震惊，毕竟这是人之常情。而我接下来要说的话，对你来说大概并不是那么重要，你听过就算了，不要太往心里去。好，你说吧。我当初带着黑蛇来落魄山搭建竹楼，突然有大理官员找到了我，说是发现我在与阿良相遇之后，突然打破了身上的禁制，重修金身，有了担任山神的资格。说来不怕你笑话，我本身就是神水国的北岳正神，只是在国家破灭后，我为了收留神水国移民，被愤怒的大黎皇帝打碎了金身，沉入了江底。后来是一个神水国的女子冒着魂飞魄散的风险潜入江中，将我的金身打捞而起，重新拼凑，我才能得个土地之身，苟延残喘之情。再后来，我因为私自砍伐了来自竹海洞天的仙竹，被仙人的朋友降罪，一身修为彻底被禁锢，混得凄惨无比，甚至被两条整整威胁了上百年。直到当时石平一战，阿良前辈一记竹刀捅入了我的胸膛，我便发现自己的修为好像有了一点点恢复的迹象。你是说阿良那一刀其实是帮助你打破了修为上的禁制？不错，一来因为我本身的实力足够，二来大理王朝估计是看在阿良的面子上，想要我做披云山的山神。我考虑良久，最终还是答应了下来。所以陈平安，我真的很感激阿良，也愿意给予你最大的善意。今天我之所以带着你去游览山头，其实也是想让那些人知道，你陈平安是有我罩着的。我明白的，多谢了。其实我心中仍有私心。阿良虽然已经飞升，但他很有可能重返人间。到时候如果他觉得我做的不够妥当，又是一刀劈下来，我恐怕会被直接打回原形了。若是还在齐端山，我倒是可以不那么在意，但当初大黎朝廷的人告诉我，他们已经找到了那名曾经救了我的神水国女子转世，并带着她进入了长春宫开始修行，这辈子很有可能会步入大道。我曾经在齐端山上看着那女孩一世又一世的坎坷而活，却都无能为力。如今我终于有机会成为北岳正神，也终于有机会好好的庇护她，平安度过余生。这样的机会我不想放弃。魏波啊，你怎么了？想起了一些伤心往事，不大紧。说回刚才的事，陈平安，你知道阿良当初为什么要去离珠洞天吗？难道不是为了代替魏晋前来护送我们，也顺便帮齐先生考验我吗？这是之后的事情。当时阿良已经在世间游历很久了，人们传说阿良一直在找一把剑，一把配得上他的剑。还有人说阿良是13境巅峰的剑修，
他原本的那把剑虽然算不得最好，但已经用习惯了，所以就一直舍不得换。但在与大妖一战之后，那把剑彻底粉碎，他自然就要换一把更好的剑。说起来，我刚见到阿良的时候，他的身上就只带着一把竹刀，他也曾说过找不到配得上自己的剑。对呀，若是能找到一把让阿良都觉得趁手的兵器，那他的境界恐怕就能提升到14境。作为一名剑修，到时候说不定面对那三教祖师也可一战。所以陈平安，你不妨想一想，你们离珠洞天有什么东西会吸引阿良来到此地，最后却又什么都没做就离开了？会是什么呢？难道说有些话点到即止就行了。我还有事，就先走了。魏博哈哈一笑，翩然离去，而陈平安却在原地愣了很久很久，才终于想明白。我懂了，原来阿良并不是专程来找我的，而是去找老剑条的。神仙姐姐的威力，我在文圣老爷的画卷里已经领略过了，只有他才完完全全的配得上阿良。我当时根本就不知道老剑条到底有多好，也就不明白阿良到底舍弃了什么。如果当初知道了这些，那在阿良离开之前，我一定会先去问问神仙姐姐，问他可不可以换一个主人。那个男人叫做阿良，是一名剑客，他人很好，也很强。唉，一切都已经晚了。阿良，你还骂我是烂好人？老爷，凭什么呀？老爷，你跟我不也差不多的吗？老爷，啊，怎么了？老爷，你没事吧？你是不是被魏博说的故事给吓到了？什么到玄山剑气长城，什么大妖啊静心啊，跟咱们离着100个10万8千里呢。你真不用怕那些，咱们有儒家圣人们护着，天塌下来都不怕。啊，我没事，我只是想通了一件事。什么？我决定要做一名剑客，因为我已经跟一个人约定好了。为什么呀？就在陈平安满怀壮志的同时，清冷的落魄山中突然来了2位客人。身着如山的读书人李希胜带着一个书童模样的少年，各自手持竹杖，一起走在崎岖的山路之上。这个书童容貌绝美，毫无瑕疵，正是崔东山留在小镇中的那个词人。他如今已经化名为崔次，进入龙尾郡陈氏开办的书署中，成为了一名学生，还认了在书署当助教的李希胜做自己的先生。先生，我有个问题，咱们儒家推崇修行读书，更多是为了入世，为了让世道更好，但道家却只追求个人的出世和正道，这是对的吗？自然是对的。唉，我在一本书上看到，说乱世里道家下山入世救人，佛家闭门敲木鱼；而治世里道家上山自修清净，佛家开门收银子。这么看上去，道家真的不错哎，佛家就不怎么样了。难怪在咱们州佛法不兴。这些只是某些读书人的偏激之言，以偏概全不能尽信。三教之所以能够立教，当然各有各的厉害之处。你若想认清楚他们的宗旨，就一定要追本溯源，否则略知一二就信口开河，或者见着了几个坏道士坏和尚就一棍子打死所有，这样很不好。每60年三教都会举行一次辩论，会有3个人各自阐述立教的根本。据我所知，这场辩论非常凶险。先生，不过是3个人各自说话，怎么就凶险了？既然是辩论，你除了知道自己教义的长短之外，还需要了解别人的优劣，才可以成功说服对方2人认可自己的道理。如此一来，就会有人在钻研别家学问的时候幡然醒悟，或者当头棒喝。辩论还没开始，就干脆改换门庭，走上另一条道路了。哦，先别想这么多了，继续走吧。先生，我们进山到底是要干啥？我想了很久，还是决定送陈平安一样东西，为他做一点力所能及的事。先生的想法肯定没错。你今天怎么这么多问题啊？嘿嘿，光走路的话，觉得太无聊了。哎，先生你看，
前面有一座好漂亮的竹楼啊！看样子是快到了。落魄山的竹楼之外，陈平安还在思考自己成为一名剑客的可能性，完全没有注意到有2道脚步声越来越近。我的长生桥虽然断了，暂时无法修行，但剑还是可以练的。只是我之前练拳，好歹还有一部撼山谱作为基础，现在练剑也该有剑经一类的东西，要不然凭我自己这点天赋和悟性，估计就算练到天荒地老，都练不出什么花头来。陈平安，李大哥，你怎么来了？我有可能马上就要离开小镇了，所以赶紧过来送你一样东西，省得到时候匆匆忙忙的，话也说不清楚。来，东西你拿好。这是一块桃符。李大哥，无功不受禄，我不能收你的东西。我的弟弟是李宝珍，你知道吧？知道。当初朱露在枕头驿试图行凶，就是受他指使。他当然是错的，而我知道的时候，已经来不及阻止了。李宝珍从小就不是个愿意认错的人，但没办法，我是他大哥，就由我来替他弥补吧。你放心，就事论事，这块桃符只跟刺杀一事有关。之后我离开小镇，你自己要小心李宝珍。如果是你稳稳的占据上风，那我恳请你给他一次活命的机会，一次就行。当然，若是势均力敌、你死我亡的险峻形势，你不用手下留情，万事以自保为上。可以。既然如此，你就安心收下桃符吧。李大哥，你不用送我东西，而且你放心，我答应你的事情就一定会做到。再说了，让李大哥赶了这么远的路专程送来的东西，肯定很珍贵，我不能收。陈平安，我们俩能否单独聊聊？当然可以，我们去竹楼2楼吧。好，翠次，你就留在楼下等我吧。是，先生。连军、如初，你们2个也在楼下好好招待客人，我与李大哥有话要说。雷，你就放心吧。李大哥，这没人了，你有什么话就直说吧。陈平安，你知道小镇福禄街和桃叶巷的寓意吗？我不知道，我只知道那边住的都是有钱人。你把桃叶巷和福禄街2个首字连起来读一下。桃符？哦，所以说这块桃符和这2条街有关。没错，桃符是小镇那一桩很大的机缘，比起那5行之龙都要有过之而无不及。去年年末的时候，我做了一个很古怪的梦，模模糊糊的看到了很多的人和事，但醒来之后却都忘记了，好像是跟谁下了一盘棋，唯一记住的就是桃符的内幕了，其中的曲折玄之又玄，无法细说。我本来是想将这块桃符悬挂在竹楼的门上，可以让万邪必退，万法不侵，而且长久悬挂此物，还能够催生出种种奇异的草木之精。陈平安，你真不要吗？过了这村儿，可就没这店了。这桃符既然这么好，李大哥还是自己留着吧。你不是要出远门吗？我可是刚从外面回来，一路上千奇百怪，凶险万分，所以李大哥肯定需要这种厉害的法器帮身。你看过我与曹军一战之后，还觉得我缺法器吗？多多益善嘛。哎，你当真不要？不要的。挂在竹楼的门上很搭哦，挂在这2楼的走廊上也很搭哦。李大哥，你这个样子真不愧是宝平的大哥。不行不行，我实在是良心难安，绝不能就这么离开。陈平安，我多嘴说一句，你以后跟人相处，千万不要以自己的行为准则来要求所有人。比如你觉得拒绝收下桃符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因为你在为我李希胜考虑，所以问心无愧，对不对？这想法很对，但你要知道，一样米养百样人，你自己心安之后，也要多想一步，尽量让身边的人也变得跟你一样心安理得。好像是有点强人所难，你也别多想了。如果换成别人，我根本就不会开这个口。但你陈平安不一样，我觉得你很好，而且还可以变得更好。有时候，你甚至会让身边的人觉得自惭形秽。我有这么好吗？当然，我李希胜的眼光绝不会错的。李希胜收起桃符，开怀大笑，
他走到2楼的栏杆边，对着楼下的书童崔次招手：“崔次，把行囊拿上来，我现在要用。”“好嘞，先生，我马上来。”崔次赶紧跑上楼，动作娴熟地摘下了背后的包袱，拿出里面装着的整套笔墨纸砚。李希胜拿起一支小巧的朱红色毛笔，陈平安好奇地凑近一看，见那笔管上还刻着8个蝇头小字，念作“风雪小锥，下笔有神”。李大哥，这些字是什么意思啊？风雪小锥是这支笔的名字。至于下笔有神嘛，我们读书人有种说法，叫读书破万卷，下笔如有神，与你们练拳的那句神不到，拳不妙差不多是一个意思，说的就是一个勤字。熟能生巧，巧出玄妙，循序渐进，便能通晓一法，一法通则万法通，最后万法皆成。我记住了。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既然你不收下桃符，那我总得拿出一点看家本领出来。我李希胜读书尚未读出什么大学问，但是字认还算精于篆刻和画符。今天我就以这竹楼上的竹片为纸，来教你画符。放心，我写过之后，这些文字都会自行消失，所以不会破坏竹楼的整体美观。但是将来可能会显露一些景象，到时你无需奇怪便是。好，今天我主要还是教你画符，你什么时候觉得抓住点意思了，我才停笔。你不用着急，慢慢体会就行。我比较笨啊，李大哥，你要做好心理准备。如果与人为善是笨，勤勉坚韧是笨，那就说明我们这个世道是有问题的。陈平安，我希望你继续坚持这种笨。李大哥，你快别夸我了。好，那我就开始教了。所谓画符，向来是以道家为尊，不过我们不必太过拘泥于道统派系，毕竟这世间的真理都逃不过一个画符朽为神奇。画符需要符纸，符纸可以是世间万物，但目前你还是需要按部就班，老老实实在纸上画符。回头我会送你一大摞品相不错的符纸，以及一部入门的符箓图谱。你暂时不用担心购买符纸的开销，但是用完之后你就需要自己忧心费用了。这其实是没办法的事，修行的难度其中就包括钱财的消耗。剑修锤炼飞剑，符师损耗符纸，必不可少。没关系，这些事情上我不会心疼钱的。大概还是会有一点。李希胜轻轻挪步，对着竹楼的墙壁，一手负后，一手执笔，终于寻到了一处适合落笔的地方。陈平安，看好了，先将一点真气灌注笔尖，然后一气呵成，字可断，神意不可断，必须遥遥呼应，就像在两座大山之巅互相高喊，必有回响。说是画符，其实李希胜更像是在认真写字。他的字体中正平和，有点形似陆沉写在那几张药方上的字，但没有那么寡淡无味。李希胜写的内容也很丰富，包括各种诗句、圣贤教诲、道家经典等等。他酣畅淋漓地挥动毛笔，有时会踮起脚尖写在高处，有时又会弯下腰写在低处。在陈平安没说懂了之前，李希胜就一直孜孜不倦、不厌其烦地写着。墙壁上的每个字很快就消散了，但意味长存，绵绵不绝。此时陈灵君和陈如初两个小家伙也悄悄溜了上来，他们看着李希胜写的字，露出了不解的神情。他写的啥呀？看得懂字，但是看不明白意思。哦，也正常，你笨嘛。你们两个小声点，不许打扰我先生写字。这是我家，你小子再唧唧歪歪，小心我让你卷铺盖滚。你有眼不识金镶玉，白瞎了先生的苦心。你管我？我家老爷才有资格教训我这些。李希胜没有理会身后的吵闹，他和陈平安就这样一个写一个看，直到天色全暗。李希胜写满了竹楼2层的整片墙壁，方才停下笔。如何？
有一点头绪吗？没有。没关系，我们去楼下继续。好，如初，你去拿蜡烛来，帮李大哥照一下。好的，老爷。于是，一行人来到竹楼1层。陈如初拿了好几根蜡烛过来，分给陈灵君、崔次3个孩子，举着火光，颇有些秉烛照字的意思。时间缓缓流逝，当李希圣写到“焚符破喜”4字的时候，陈平安突然脱口而出：“不对。”哪里不对？我也不知道，就是感觉这4个字和之前的字不同。不难为你了，能看出不对，说明你已经入门了。唉，行了，今天就到这儿吧。陈平安，这只风雪小锥就送给你了，我相信你不会辱没它的。可是李大哥，我做不成炼气师的，画符需要灵气支撑，可我的长生桥已断，没办法修炼灵气，如何写出一张灵符啊？没关系，我之后送你的那部符箓图谱里，虽说灵符种类繁多，但品质都不会太高。很多符箓对灵气的要求也不高，相反会对气符有一定的要求。你就把画符当作是一场剑走偏锋的武道修行就行了。武人的真气与炼气师的运气根本截然相反，你必须以最快的速度、最稳的凝气写完一张符箓，否则哪怕只差一点，依然无法成为符箓。但只要你肯坚持，久而久之，水滴石穿，一定可以成功。另外，画符在无形中也能帮你淬炼体魄，砥砺鬼神，可以说是百利而无一害的。我明白了，多谢李大哥，这只风雪小锥我会好好使用的。好，暮色已深，我得回去了。今日一别后，也不知道何时才能……不说那些丧气话，其实我本身就很想去外面看看，现在不过是提前了一些，也无碍。李大哥，我送你到山脚吧。不用了，陈平安，保重。好，李大哥，你也要多多保重。看着李希圣与书童崔次消失在夜色之中，竹楼外的陈平安怅然若失。陈灵君一点都不会看眼色，还在旁边笑嘻嘻的。呵呵，老爷，这家伙真的不错，道法高，人品好，讲义气，我喜欢，有资格成为我的兄弟。你愿意，人家可不一定愿意。天底下还有人不愿意成为我的兄弟，他傻不傻？人家傻不傻我不知道，你傻不傻我是知道的。老爷，我当然聪明绝顶。傻妞，你笑什么笑？不服气我们单挑。我才不和你单挑，我又不傻。月光朦胧，李希圣带着崔次缓缓下山，走出落魄山的地界后，他寻了一处小溪，居水洗脸，令自己的神智得到了恢复。毕竟聚精会神地写了这么久的字，也是十分耗费心力的。等到李希圣抬起头，却看到小溪对面站着一位老人，正大口大口地抽着旱烟。对方正是杨家药铺的杨老头。李希圣见过杨老先生。不必对我行礼，我这会儿来找你，是想让你帮忙给陈平安算一卦，可否？当然没问题。事后我自有回报。杨老先生请稍等，我先将3枚铜钱抛于地面，方可查看卦象。这幅卦象的意思是：大道直行，有山开山，有水过水，宜速速远游，立在南方。好，我信得过你。杨老头瞥了一眼李希圣悬挂在腰间的桃符，眼中透出复杂的神色。下一刻，他的身影忽然间烟消云散。原来来到此地的并不是杨老头本人，只是一缕紫色的烟雾。李希圣虽然心有疑惑，却没有出声询问，而是带着崔次继续赶路。先生，如果你要远游，能不能带上我呀？可以啊。啊，真的吗？本以为让先生答应此事会比登天还难，怎得如此容易？你想要跟随我，
我也没觉得这有什么不好的。先生，我想知道我从何处而来。那可不容易，不妨先想清楚往何处去吧。我还能去哪里？只管跟着先生就行了。先生去哪里，我就去哪里。李希胜笑而不语，但明显心中畅快。他就如同那个去往山崖书院求学的红棉袄小女孩一样，迈着轻快步子朝着山下走去。然而，不论陈平安还是李希胜都不知道，不过短短1夜时间，落魄山竟是被压得缓缓塌陷了1尺有余。在附近的山头目睹了整个过程的魏波叹了口气，他看着山路中脚步轻快的李希胜，感慨了一声：原来世间真正的文字是这般沉重的。厉害啊，真是厉害，连我都有些好奇，李希胜你到底是何方神圣啊？难道那颗长在陈氏祖坟上的楷书当真与你无关？那你又能是谁呢？昼夜交替之际，魏波情不自禁地再次望向落魄山上的竹楼，只见那里金光熠熠，灵气充沛，日月交辉，相得益彰。这个正月里，小镇里还发生了许多重要的事情，其中之一便是龙泉由县升级为郡，原本小镇所在的地方改名成了相对普通的怀黄县。因为吴渊跟着升为了郡守，于是怀黄县的县令就变成了一位姓袁的年轻官员。至于小镇的窑务督造官，依然是那个与吴渊不太对付的曹季。不过这日的拂晓时分，不管是郡守吴渊，还是原县令曹督造，乃至小镇4姓10族中每一个有头有脸的人物，竟然全都聚集在了怀黄县东边的一个小小驿站外，似乎在迎接某位大人物的到来。不多时，一辆马车缓缓而至，停下后，头顶高冠的老人掀起车帘走下马车。此人正是大黎的国师崔禅。他眯起眼睛环顾四周，顿时让所有人感到一股扑面而来的窒息之感。人们立刻作揖行礼，然而等他们缓缓直起身后，突然发现崔禅的身后还跟着走出了一名宫女装束的美丽少女。不少人都认出她便是那个自幼生活在泥坪巷中宋吉新家的婢女智归。崔禅没有理会在外迎接的众人，而是带着智归径直走进了驿站的房间中。他在桌边坐下，让驿丞拿来3坛好酒，自顾自地打开酒封，同时示意智归坐下。智归啊，你不用太过拘谨，这趟出行我只是给你保驾护航而已。毕竟你这颗真龙魂魄凝聚而成的珠子才是小镇的主人呐。哼，国师大人言重了。对了，你跟擎天剑说了在小镇的全部所见所闻，那些内容记录在案，每个字我都仔细看过了。哎，你还有没有不曾说过的小故事？鸡毛蒜皮都行。比如曹溪、谢石2个人，他们年少的时候身边有没有差不多有趣的同龄人？比如说谁遭殃了却大难不死，谁又从小就特别被孤立啊？没有。没有就没有啊。喝酒，喝酒。
他娘的，丢人丢到姥姥家去了啊！当年吓得老子半死的家伙，原来是这么一个柔柔弱弱的小姑娘啊！陶业想谢石，感谢姑娘的2次救命之恩。不用谢。当初我站在铁索井的口子上往下边撒尿，结果才半泡尿下去，那铁索就开始哗啦啦的作响，井水一下子漫到我的脚边，吓得我尿也不敢撒完，裤子也不敢踢，连滚带爬的就跑了。那情景可是名副其实的屁滚尿流啊！我潮汐这辈子落出的糗事很多很多，但这一件肯定可以跻身前3甲。要不是你逃得快，我定要让你喝井水喝到撑破肚子。后边整整1个月，我都站在离铁索井2丈远的地方，使劲往里头扔石头，有没有砸得过你呀？1次总该有吧？天生坏种，我真是后悔没把你淹死在溪里。唉，我小时候确实有那么一点顽皮，小孩子嘛啊，和同龄人下水游泳的时候总喜欢放屁，没办法，我打小就喜欢看那个一个个的水泡从我背后浮出水面。不过往铁索井撒尿那次，我是真的给吓得魂飞魄散，害得家里的长辈还请人来给我招魂，丢死个人。那些人一边敲锣打鼓，一边从泥坪巷走到铁索井，喊一声潮汐，我就得答应一声。你是不知道，那时候我在学书，给同窗笑话了好几年。唉，我那些同窗啊，如今地底下的骨头都烂没了吧？不过他们的名字我都还记得。你这人真的很烦，小时候如此，老了更过分。不过我很好奇，曹溪、谢石，你们到底谁当上了真君，谁成了剑仙？谢石啊，他是巨芦州真君，马上就要成为道家的天君了。好几个王朝的五岳山峰上都有他那一脉宗门府邸，整个巨芦州的道教派系就属他一家独大，其余的都是不成气候的旁门左道。那些所谓的掌门真人，一国真君，连给咱们的谢真君提鞋都不配。闭嘴！好，不说就不说，谁让我只是一介的野修，惹不起呀！闲话休提，还是说正事吧。国师大人，那件被大李打碎的瓷器，我们可以既往不咎。我这次来是专门跟你们大李讨要3个人。稍等，什么叫既往不咎？陈平安本命瓷破碎一事，虽然是我大理窑务督造衙署的失责在先，但首先买瓷人当初早就确认过了，陈平安的资质属于中下，并无特殊之处啊。其次呢，本命瓷被人打破，我大理当时该追责的追责，该赔偿的赔偿，买瓷人同样点头认可了，赔偿也痛快收下了。谢师，你所谓的既往不咎，根本就站不住脚啊！买瓷人当然没有资格胡搅蛮缠，但买瓷人身后的势力就有资格跟你们大理不讲道理了。这话倒没说错，世事多无奈呀。所以谢真君若是大理不答应给你们那3人，你又要如何？大理南下已成定局，如果你们不答应，就要担心后院起火的情况了。哟，听这谢石的意思是，若是大理不答应交出那3个人，巨芦州的修士就会趁着大理南下征伐的时候，公然跨海，侵扰大理北方的国境。
看来巨芦州的大人物们对那3个人应该是势在必得，否则谢石也不会如此咄咄逼人。哎，好吧，你想要带走哪3个人呢？贺小良、马苦玄、李希胜，这个顺序就是重要程度的排名。你们大黎能交出几个人，就可以拿到不同的回报。回报是雷霆震怒才对吧？随国师怎么想，我的话已经说完了。李希胜是大黎龙泉一人士，原本他们李家的老祖宗在离珠洞天的禁制消散后，已经成功跻身第10境，为家族挣得2个官身，其中李宝珍选择接受，很快就成为了大黎京城中的一名清流官员，而李希胜却拒绝了，他应该是最好商量的那一个。至于马苦玄，他已经成为了真武山的弟子，短短的1年时间内名声鹊起，传说他杀性极大，天赋极高，一日千里，想要带他走，恐怕得过真武山这关。而贺小良更是神诰松的得意门生，天资惊人，福缘也是好的吓人呐。我大黎根本得罪不起呀！一旦神诰宗和真武山振臂一呼，大黎就需要面对宝平州半数兵家修士，以及大半道士的敌意。这笔买卖，怎么看都是亏的，所以应该是没得谈了。哎呀，估计回去大黎京城之后，白玉京补天飞剑一事，需要做出最坏的打算喽。国师不必考虑这么久，只要你们答应此事，我就会带着人去观湖书院附近的避暑山，帮你们震慑书院以及整个南方势力。放心，这是巨芦州几位顶尖修士的承诺，也包括我谢石在内。这就有点意思了。如果谢石真的带人死守避暑山，那么这么一断，就会让尚未与大黎开战的大隋先直接被砍掉半条命，甚至可以说东保平州的半壁江山落入大黎术士之手的可能性瞬间提升了大半。诱惑力不小啊，国师，你这是要如何考虑呢？原来是这么大的一个赌局啊，还真是有些出乎意料。那我必须跟我们陛下打声招呼才行。情理之中，我可以的，但最多半个月的时间，你们大黎皇帝必须给我答复。好，你们如果不答应此事，南下侵袭大黎一事，我谢石不会参与。但若是答应，我就会收取2到3名大黎出身的嫡传弟子，重点栽培，绝不含糊。你们应该清楚，我很快就会由真君晋升为天君。以我的年龄，在所有9州的道家天君里还算年轻。说句不要脸的话，那是真的大道可期。而且我可以保证，在开宗立派的1000年岁月当中，只会收3名嫡传弟子。那这位智龟姑娘曾经救了你2次性命，她会被算在这3人当中吗？不算，但只要她愿意，我可以破例给她一个嫡传弟子的名额。几人商量这些话的时候，智龟却是神游天外，心不在焉。他有些着急，想早点回到倪萍向宋家的宅院里看一眼。也不知道那一笼毛茸茸的鸡崽饿死了没有。若是已经饿死，那我也要亲眼看到他们的尸体才死心。但若是还活着，哼，那这次我一定要亲手捏死他们。被我饲养出来的小东西，
将来若是死在野猫野狗的嘴里，多不像话！你家孩子取名字了没得？干什么呀？一边去！你家孩子取名字了没得？哎，你有病吧你！大过年的，晦气！你家孩子取名字了没得？怎么，我家孩子没取名，你要如何？太好了，太好了，我来取名吧！这次啊，我一定要取一个好名字。你还取过不好的名字呀？嘘，我家的那个生儿的名字就起得不好，连他自己都嫌弃，说不喜欢山，就把那个山字旁的蚕字去了，一直说他自己叫崔蚕。果然是个老疯子，滚蛋！自称是崔禅爷爷的老人被人一脚踹在腹部，跌了出去。他挨了无数白眼和谩骂，浑浑噩噩地走出城镇，来到郊外一座废弃已久的古庙，倒在一堆茅草上呼呼大睡。半夜时分，大雨滂沱，一名手托铁钵的僧人推门进入了庙宇之中，见到熟睡的疯癫老者，僧人也不吃惊，只是坐在角落里，拿出木鱼打坐念佛。每次雷声响起，熟睡中的老人都会惊得大颤一下，似乎是做了什么噩梦，嘴里还不断地重复呢喃：是爷爷取名字不好，是爷爷害了你，是爷爷害了你啊！不是啊，蝉蝉也是天底下最聪明的读书种子，只可惜信了崔，也是不信，遇上我这么个爷爷更是不信，不该这样，不该这样的啊！唉，有情皆苦，众生皆苦。这是哪儿？我怎么会在这儿？你清醒过来了吗？真是恍如隔世啊！自我发疯以后，偶尔会有清醒的时候，只是每况愈下。这回我尚能记得自己叫做崔岑，要去找我那个生儿崔蚕，要在清醒的情况下跟他说一声对不起。就是不知道下一次醒来还能不能想起。若是找不到他，我这辈子死都瞑目。唉，你如何都放不下这执念了。就算你见到了他，事已至此，又能如何呢？如何放得下？又不是我一个人死，放不下你，这辈子都放不下你。既然放不下，那就先拿起来。如何拿？去大理。对，我那个孙儿就在大理。不，你孙儿在大隋，但是你孙儿的先生在大理龙泉郡。不，我不要见文生。你这个秃驴突然出现，是不是有所图谋？若是想害我，直接打死我便是。但你若是想害我孙儿，我便要一拳打死你。就是你家府主来了，我也一样出拳。名为崔成的老人站起身来，气势之刚猛雄壮，如同下山虎、过江龙，竟然不输那曾经出现在离珠洞天当中的宋长敬。僧人神色平静，低头凝视着手中铁钵，钵中清水微微荡漾。佛观一钵水，84000重。秃驴，我要跟老夫打疾风！你家孙儿的先生已经不是文生了，而是那生在龙泉郡倪平巷中的孤儿陈平安。贫僧觉得你可以与你孙儿的先生讲一讲道理。你这和尚所谋甚大，老夫不会答应你的。唉，都是无根之草罢了。
僧人就这么起身，缓缓走入了庙外的风雨之中。崔成忽然盘腿而坐，用手指在手心刻下“大理龙泉县”这5个血肉模糊的字。去往此地，我必须去往此地，找到那个陈平安。老爷，如果这趟回泥体巷的路上还碰上那些个凶神恶煞的神仙，我就再也不下山了。到时候你可不许怪我不讲义气啊！不会的，有阮师傅在，没人敢对你动手的。那可说不准啊，比如上次那个曹俊，阮圣人就没阻止他呀。我现在看这街上的每一个人都觉得藏龙卧虎，比如今天这个老爷爷，说不定就是某个家族上古境的老祖宗；比如那个流鼻涕的小孩，说不定就是什么山魈鬼魅变化而来；再比如前面那个提着水桶的女人，她可能……天哪，那女人身上的气息好恐怖啊，好像是蒸笼。那不是志龟吗？他怎么回来了？没想到这么快就见面了。志龟，老爷别叫他！老爷，我怕那个姐姐，比怕死还怕。对了，志龟是真龙龙珠，这2个小家伙也是蛟龙之属，同类相见，自然会畏惧强者。这样吧，你们2个直接去祁龙巷那边的压岁铺子里待着吧，我一会儿过去找你们。2个小家伙如蒙大赦，飞也似的逃开了。兴许是听到了动静，提着水桶的志龟回过头来，笑着看向陈平安，却没有说话。陈平安独自走了过去，自然而然地帮他拿起水桶，一起走入了泥坪下。那2个小家伙是你新收的书童和丫鬟吗？你看我像是做老爷的人吗？他们喊着玩的。哦，到了，就放这儿吧，谢了。宋吉新没有回来吗？没有，少爷在京城日理万机，忙得很，没工夫衣锦还乡。那我回去了。哎，等等，陈平安，我问你，我家养的那笼母鸡和鸡仔呢？怎么不见了？啊，我不知道啊。行吧，走了。这志龟也真是怪，竟然那么关心那群鸡仔，当初就带着走呗。陈平安本打算回祖宅看看再走，可这一看，竟发现了不对劲。他贴在门上的那张福字，居然不见了。我贴在门上的福字去哪儿了？难不成志龟？志龟，你给我出来！是不是你把我家的福字给偷走了？啊，我不知道啊。胡说八道，我都看见了，你礼物上的那个福字就是我家的，快还给我。那你还动了我留在灶房里的木人呢，我都没说你什么。啊，我就是看了一下。齐先生的学署那边你贴过春联了吗？贴了，春联和福字都没落下。那就好。你扯这么远干什么？你到底还不还给我？不还呀。算了，懒得跟他纠缠这些，我家里还剩下一个福字，再贴门上就是了。陈平安气呼呼跑回屋子，拿出了余下的一个福字，还有浆糊和梯子，重新在门上张贴道符。志龟站在隔壁的院子里，越过低矮的院墙，远远看着陈平安，大声提醒了一句：哎，陈平安，你贴歪了。你以为我还会相信你说的话吗？这种事情我骗你做什么呀？陈平安，你真是不知好歹，知不知道福字贴歪了不吉利啊？没歪呀。真的歪了，你肉眼凡胎的，眼力再好也不如我呀。哎，我真的没骗你。陈平安没有再理会志龟，走进屋子，啪的一声重重关上了房门。
约莫一炷香后，少年蹑手蹑脚地打开门，悄无声息地走出来，死死盯着那张福字。不管怎么看都没歪啊！真歪了！你怎么还盯着我家？我想干嘛就干嘛，你管着吗你？陈平安觉得有些憋屈，他端了一条板凳过来，坐在门口晒太阳。不一会儿便开始神游万里，思考起最近发生的事情。志归瞧了他半天没什么动静，觉得无聊，便回屋睡觉去了。我买下的5座山头，其中宝禄山、彩云峰和仙草山都依照约定租给了阮师傅。珍珠山太小了，暂时还不知道如何打造，就先这么放着吧。落魄山倒已经有些仙家宝地的样子了。唉，也不知道阮师傅的剑铸得如何了，到时候明姑娘就会有一把趁手的佩剑，而我也有一把怀木剑。要不我给这2把剑起名字吧？我想想，以后我和宁姑娘肯定是用这2把剑来降妖除魔的，不如一把就叫降妖，一把叫除魔吧，多登对啊！至于我体内那枚剑胚，虽说文圣老爷最开始叫他小丰都，但这名字也忒不好记了，不如我给他改个名吧。叫什么好呢？对了，就叫初一或者早上吧，毕竟他是在正月初1的早上第一次以飞剑的姿态来到这个世界上的。这剑胚怎么突然间闹起来了？你还嫌弃名字不好听吗？陈平安尚未完成自己的取名大业，突然感到那把沉寂已久的剑胚又开始在他的体内兴风作浪，似乎真的对这个名字有所不满。陈平安深吸一口气，来不及去污蔑，只好操纵体内的气机，对剑胚展开迅猛的压制。一人一剑僵持不下，陈平安苦不堪言。在外人的眼中，陈平安坐在小板凳上摇摇晃晃，像是在打瞌睡。然而同在泥坪巷的曹氏祖宅里，剑修曹俊却感觉到陈平安的神魂剧烈震荡，仿佛滔滔江水中的一叶扁舟，随时都有倾覆的可能。那只碎嘴火狐狸站在曹俊肩头，也在凝神感知陈平安的情况。陈平安那块剑胚虽然来历不明，但品质确实很高，便是我都要眼馋。哎，你真的就此放弃了吗？这可不像你曹俊的风格呀。不抢了，老曹说的对，近期一静不宜动，谁知道那阮生人在想什么呀？万一他直接一拳打死我了，一切白搭。那也可以搏一搏嘛。唉，说起来，你曹俊也曾经是南婆苏州百年难遇的剑仙胚子，却因为一场变故被人硬生生地打烂了心湖，导致剑气枯竭，修为也在第9境止步不前。如今你不剑走偏锋，怎么成大事呢？我不会去的，你不要再劝了。哎呀，可怜的曹俊啊，剑道根基崩碎不说，现在连跟老天爷掰手腕的心气儿都没有了。咦，陈平安这家伙心性很不错哎，不过这么一点时间，竟然真的找到了应对剑胚的法门了。这陈平安的身体破败，缝缝补补，能走到这一步殊为不易，但要说能降服那块剑胚还不够。曹俊，你得好好看着，这小子今日的经历说不定能成为你修行路上的一点启发。好，一人一壶悄然观摩着陈平安与剑胚在体内角斗的凶险气象。片刻后，火红狐狸直起身子，2只前爪互相拍打，一脸的幸灾乐祸。哎呦，惨，要输了！
陈平安虽说心智坚定，但剑胚的精气神实在太过鼎盛，看那气势汹汹的样子，他怕是撑不了多久了。未必。哎，他的体内居然有3座好深的气府，难不成还是个不错的剑修胚子？不对不对，这气府好像是后天开凿出来的，但却浑然天成，难怪会让我看走了眼。究竟是什么人会有这么大的手笔？哎呀，这座破碎的离珠洞天里可真是藏龙卧虎呀。曹俊，你还是乖乖听曹溪那个老王，最近行事不要太过嚣张了。是要夹着尾巴走人。养不熟的小子，我好心提醒你，怎么还骂人呢？哎，刚才那把剑胚还占据着上风，没想到竟突然鸣金收兵，在陈平安的气府内安静了下来。看来这场斗法已经结束了呀。没意思，当真没意思。那就说点有意思的吧。听说你有个妹妹名叫青樱，跟你都是狐族老祖之一，有希望生出第9条尾巴。老曹垂涎她的美貌很多年，她真的很漂亮吗？好看个屁！长了一张死人脸，从小就不爱笑，还眼高于顶，一看就知道是个没福气。就曹溪那种娶了38房妻妾的眼光，才会觉得美若天仙。听说青樱在那座3个字的雄镇楼附近徘徊了100年，难道是希望成为那个家伙的侍妾？你说白老爷吗？哎呦，笑死我了！白老爷作为存世最久的大妖之王，什么雌的母的没看到过，会看上青樱那只稀松平常的小狐狸？哼，那3教圣人待白老爷不公，明明是白老爷帮着。我娘找死，还不闭嘴！随着一声暴喝传来，剑仙曹溪突然出现在两人身边，手中一道凌厉的剑锋猛地劈向那失言的火红狐狸，将他炸了个粉碎。你方才一共说了20个字儿，我便发出20道剑气，乖乖挨罚。是。接下来，火红狐狸的身形不停炸碎，又自行恢复。等挨过这20道剑气之后，他已经晕厥在地，失去了知觉。曹溪犹觉得不解恨，还在骂骂咧咧：“你这个败家娘们儿啊！想早死就往阮琼的剑炉里跳，他还能念你一点好，别在这儿瞎嚷嚷！连累我曹氏跟你一起陪葬，这天大地大，3位教主可以不计较他做下的弟子门生了啊！不说其他的，只说道玄山的主人脾气如何，你不知道啊？还在这信口雌黄。差不多可以了，没有他就没有你曹溪的今天。坏人恶人都可以做，但总得讲一点良心吧。我现在不想看到你们，滚！曹俊不再说话，弯腰抱起火红狐狸，脸色漠然地转身离去。另一边，陈平安压制住体内的剑胚后，又练习了一会儿站桩，终于恢复了力气。他走出泥坪巷，来到了骑龙巷的压岁铺子。铺子外的门槛上，陈灵君正呆坐着，长吁短叹。见到陈平安后，他有气无力地喊了一声：“老爷，你终于来了呀！”如初呢？他在里面打算盘呢，噼里啪啦的太吵了，我出来躲躲清静。知道了，你给我进来。老爷，我在帮铺子算账，很快就好了。你算你的，我来写一份过年送给街坊邻居的礼物清单。为什么要送礼物？我在去龙窑拉坯之前，算是吃百家饭长大的。比如我经常去顾灿家蹭饭，也经常会收到其他邻居送给我的旧衣服，这些都是救命的恩情。当时我就在心里告诉自己，只要我活着，每年都会挨家挨户的送些小礼物过去。那老爷，你现在有钱了，
为啥不一口气多送点银子啊？这样就能把之前的恩情还清，还能让邻居反过来对你感恩呢。其实在小镇这边，每家每户的情况都不一样，我准备的都是些能吃能穿的实用物件，送给富贵的人家叫做锦上添花，送给困难的门户就叫做雪中送炭，都是好事啊。哦，老爷你想的真周到。礼单写好了，如初你先收着，不用着急购置这些物品，慢慢来，正月里都可以送的。老爷，我会好好保管的。陈如初收下礼单，继续忙着处理铺子中的事务。这时，一个背着行囊的俊秀书童走进了铺子里，正是李希胜的书童崔次。我记得你叫崔四是吧？有什么事儿吗？我家先生走不开，就托我把这一摞符纸还有这本符箓图谱送给你，你可要好好收藏，别不当一回事儿。你家先生跟我家老爷平辈论教，你一个小书童又没赏赐给我家老爷什么天大的恩赐，嚣张个什么劲儿？给我放尊重点儿！崔次，你跟你家先生说一声，东西我收下了，会好好练习画符的。行，我会转告的，先走了。哼，仗势欺人，看人底，看我怎么打死你！嘿，嘿，吼！你在那比划什么呢？老爷啊，我越来越好奇了，在这么个穷凶极恶的小镇里，你是怎么活到今天的呀？换成是我和傻妞，恐怕早就是被人抽筋剥皮了。我也不知道啊。老爷，铺子里的事情都处理好啦。辛苦了啊。哦，对了，正好我问你们个事儿啊。方才我给自己的怀木剑，还有另外一把阮师傅正在铸造的剑，取了对名字，叫做除魔降妖。你们觉得如何？是不是很登对啊？还有，我给那块剑胚也取了2个名字，现在正在纠结定哪一个呢？你们给我出出主意吧，是叫早上还是叫初一呢？这些名字，算了，我还是昧着良心不说话吧。正月里不能扫老爷的兴。老爷取名字的功底很深啊，深不可测，返璞归真，大苏极大雅，比读书人还有学问。看你们俩的反应，好像并不觉得这些名字特别好啊。那么总可以凑合用吧？也没有。不行，必须得说实话了。老爷，你这名字取的真的不咋地。你说说看。什么降妖除魔，都是那些坑蒙拐骗的道士念的呀。另外什么初一早上，我还初10中午，15晚上呢。老爷，这几个名字全都烂大街了，不单单没有气势，而且一点都不新颖。你看看别人的剑名，就说上回碰见的那个曹俊，人家的剑叫白鱼墨痴，既符合形象又不流于世俗，多好啊。再听听你的名字，什么降妖除魔，初一早上的，我要是开了窍的剑流，得一口老血喷出来。你说的有点道理，我认可，但名字还是不改。老爷，名字可是很重要的。像咱们宝平州的南边有一座威名远播的仙家府邸，叫做无敌神拳帮，那可是被笑话了好多年呢。不过老爷你看着也不像是个天才剑雄，估计将来骗剑的名字也根本不会有几个人听说，所以老爷你开心就好。暂时先这样吧。陈灵君也懒得再劝，揣起手愁眉苦脸地站到了一旁。陈如初则捂着嘴偷偷地笑起来。陈平安刚想说点什么，却突然觉得心弦一颤，一个威严却熟悉的声音直接从他的心湖中响起：陈平安，来我的药铺一趟，我有些事情要跟你交代。是杨爷爷。你们先在这待着，我去别的地方走走。老爷要早去早回哦。杨家铺子的后院依然还是那副光景，
杨老头坐在板凳上抽着旱烟，等陈平安出现后，他用烟杆指了指面前的板凳，面色严肃。坐吧。先说件小事儿，你最好马上让那2条小蛇蟒离开小镇，回到洛夫山，因为接下来阮琼会开炉铸剑，声势很大。蒙圈郡地界上的一切妖物、鬼魅精怪，若不离开，恐怕都要遭殃。轻则会被打铁声打散100年道行，重则会被打回原形，甚至魂飞魄散。好的，我回去就通知他们2个。第2件事儿，齐敬春之前给你留了一把怀木剑，那剑里有一个香火小人，对吧？不错，但不久前他不见了。杨爷爷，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知道，他现在在我这儿。这是为何？齐敬春私藏的这个金色香火小人是我苦求不得之物，于是齐敬春就用它来跟我做了一笔交易。香火小人归我，作为报酬，我需要护着你一次，也就是这次了。如今的小镇风云变化，你在此不宜久留，我找人帮你算了一卦，这个卦象显示你可以南下远游。至于去哪儿，看你自己的心情，是游山玩水还是行走江湖，都可以。总之5年之内我要回来。至于你在小镇内的一切产业，包括倪萍巷祖宅、5座山头和2间铺子，都不用担心，只会比你自己操持的更好。可是这有些太突然了，我能去哪儿呢？你的朋友之中不是一个叫做宁瑶的小姑娘吗？我不妨告诉你，她来自道玄山，准确的说是剑气长城。在她的家乡那儿最缺一把趁手的好剑，你如果有胆量，就去那边一趟，帮她送一次剑。那我什么时候走？收拾，等到阮琼铸剑完成，你就带着剑马上离开小镇。我如果不走会如何？还能如何？死翘翘啊！等你死后，不仅没人给你收尸，那些人还会坐下来，将你好不容易积攒起来的家底儿给瓜分殆尽。什么山头剑劈蛇蟒，统统的都是为他人做嫁衣裳。这还不是最坏的结果。至于什么是最坏的，我现在跟你说了，也不是什么好事，所以你也别问。杨爷爷，你之前说过，小镇之大不是我能够想象的。我想多嘴问一句，小镇到底有多大？看在香火小人的份上，我可以泄露给你一点天机。小镇上秘密和机缘很多，比如郊外那座破败小庙，当年许多孩子都在墙壁上鬼使神差的写上了自己的名字。你陈平安也写过，对不对？没错，可那座庙不见了。我可以告诉你，那些写上名字的小孩大多数都陨落了，但活下来的无一例外都是雄踞一方的豪杰枭雄，比如巨鹿州的天君谢石和婆娑州的剑仙曹溪。再说说那座被你们俗称为螃蟹牌坊的地方，它这真名其实叫做镇剑楼，是天底下9座雄镇楼之一。至于镇什么剑，你我心中有数就行了。不过为了掩人耳目，金甲州也屹立了一座镇剑楼，虽然那座楼镇压的剑也很不得了，但到底还是个假的。至于我呢，就是个收租的，年复一年，只要盯着田地里的收成就行。不过因为你的存在，无形中起到了牵线搭桥的作用，我这些年多做了几笔买卖，赚了不少。当年传授给你的那门吐纳术，是我做完了某笔买卖之后剩下的盈余，
所以你不用对此心怀感激，没必要。生意就是生意，若是将来有一天你的仇家坐在这里，拿出了足够的筹码，我也一样会跟他谈生意，把你给卖了。虽然经历过许多事情了，但听到杨爷爷这么说，我也还是有点伤心啊。你头上的这根簪子虽然很普通，但我很喜欢上面的文字，所以我也准备跟你做笔小买卖。你用这根簪子和我换取一样方寸之物，你放心，那件方寸之物你现在就可以驾驭。说句实在话，你接下来的旅程比起去大隋的时候更加无依无靠。若真没有傍身的东西，走不远。如果有一天我想把簪子赎回来，可以吗？别人多半不行，但看在你帮我赚了这么多的份上，我可以小小的破例一次。不过丑话说在前头，到时候这根簪子的价值可就不止一件方寸之物喽。好，杨爷爷，簪子给你。我要给你的就是这柄袖珍的碧玉飞剑，拿好。其实我觉得呀，你给剑劈起的名字不错，初一，很好的兆头。是那两个小家伙不识趣。说来凑巧啊，我这把飞剑就叫做15，它不仅能当做方寸物使用，若是温养得当，还能成为一把品质不低的本命飞剑。它很珍贵吧？只管收下。谁家过年还不吃顿饺子呀？谢谢杨爷爷。不过这名字起的好像比我还马虎。陈平安正想仔细观察，却见这把小巧的碧玉飞剑竟瞬间没入了他的掌心之中，化为一股微凉的气息沁入了肌肤，沿着经脉缓缓流淌开来，最终选择在一处之前隐藏过剑气的窍穴中停歇，与银色剑胚栖息的另外一座窍穴遥相呼应。倒是有些出乎我的意料。我原本还想着帮你把飞剑降服在某处窍穴内，之后你得靠毅力熬得它听命行事。没想到它如此的温润。陈平安，我实在是有些好奇想问你一个问题，到底是什么支撑着你坚持练拳这么久的？总不可能只是为了活命吧？一开始真是为了活命，但是后来我在绣花江上跟人打了一架，就越发确定了一件事：当我觉得自己的道理正确的时候，不管对手是谁，每次出拳我都可以很快，而下次出拳只会更快。所以我就想好好练拳，好好学习书上的道理，最后看我的拳法到底能快到什么地步。明白了一些。这样吧，我再教你2套驾驭15的口诀，一套可以温养剑元，一套可以控制方寸物的开锁和关门。如果同时有2把飞剑在体内温养，会起冲突吗？不会。那阮琼就有2把本命飞剑，要不是因为铸剑会消耗大量的天材地宝，再加上被一些私事分心，凭着他的资质和家底，再养2把都没事。本命剑这种东西得看机缘，时候不到100年都苦求不得，时辰一到拦都拦不住。只是这东西不宜太多，剑修梦寐以求的境界叫做一剑破万法。为什么不说2剑3剑呢？那是因为真正的巅峰剑修拥有1把符合心意的飞剑就足够了，再多反而是累赘。至于你练拳就是吊命，练剑是为何我懒得猜，但是就跟你那些山头法宝一样，你向来不嫌多，也不会觉得多1把本命飞剑是累赘吧？当然不会。对了，杨爷爷，15的方寸之地到底有多大？能装多少东西啊？一座金山银山是装不下了，
但是最少不用你背着大竹篓走江湖。哼，记住，活的东西别放入方寸物中。比如那块剑劈初一，一旦被你强行摄入其中，就会坏了洞天福地的某些规矩，是要玉石俱焚的。到时候啊，你就心疼去吧。我知道了。听好喽，这2套口诀我只重复2次，你一定要铭记在心。教授完口诀之后，杨老头继续抽着旱烟，等陈平安自己感受。冥冥之中，陈平安觉得自己像是与窍穴之内的15之间搭建起了一座独木桥，彼此可以对话，那种感觉妙不可言。片刻过，陈平安施展御剑之术，指挥15从体内追出，在空中摇摇晃晃地转了一圈，但是一个刹不住车，15竟奔着杨老头的方向飞去。杨老头面不改色，只是轻轻地吐了一口烟。下一刻，15就像是撞到了一堵高墙般，晕乎乎地反含了嘴来，迅速隐没进窍穴中，任凭陈平安如何呼唤，也不肯再回应。杨爷，这是怎么回事啊？15之前的历届主人，哪个不是名气挺大的人物？从没见过你这么憨笨的主人。你的御剑之术如此糟糕，让他觉得丢尽了脸面，自然不肯出来抛头露面了。啊？那怎么办啊？没事，只要勤加练习，以后你们之间的联系就会更加紧密。等你得到了他的认可，就会掌握更多的主导权，哪怕是要他自行粉碎，消散于天地间，也不是难事儿。我明白了，15，不好意思啊，让你丢面子了。以后我一定努力练习御剑口诀，争取不会再像今天这样出丑。知道为何15明知你资质一般，还愿意选择与你荣辱与共吗？因为你刚才说了一个至关重要的字儿，那就是快。这与15的剑意根本是相通的。15这把飞剑就是快，快到让敌人措手不及，占尽先机，方可无敌呀。原来如此，那初一之所以老跟我犯冲，估计也是因为我自己尚未领悟出他的剑意吧。行了，回落魄山待着吧，最近少出来走动，安静的等着阮琼的消息便是。杨爷爷，我过几天还想带着拜年礼来看你。拜年礼？且不说我愿不愿意破例收，你小子拿得出让我看上眼的东西？退一步讲，就算有我看得上眼的，你愿意给呀？正事说完了就赶紧滚。那好，杨爷爷，我就先走了。陈平安走了几步，突然转过身，冲着那个吞云吐雾的老人深深鞠了一躬。杨老头坦然受之。等到少年的身影彻底消失在门口，老人敲了敲自己的旱烟，思绪翩翩。我哪怕到了今天，也不太看好陈平安。他就像是那庄稼地旁的一棵野草，在风雨中一次一次被压趴，苟延残喘。可每当春风一吹，就会焕发出新气象。所以不妨顺势而为，在他身上压上一注，反正小赌怡情，输了也不伤筋动骨，赢了就是额外惊喜。不过陈平安，你得抓紧喽，修行路上一步慢，步步慢，你再这样下去，很难脱颖而出啊。出了杨家铺子，陈平安径直来到了祁龙巷的铺子中，带上陈灵君和陈如初就往落魄山赶去。结果刚走到珍珠山附近，
山路前方就迎面走来一位衣衫褴褛、看似疯癫的光脚老人。此人正是那位受佛家高人指点，日夜不歇地赶来大理龙泉郡找孙子的崔成。崔成原本跌跌撞撞，视线浑噩，但在看到陈平安等人之后，突然眼神一亮，瞬间清醒了过来，便跨到了三人面前。你是不是叫陈平安呢？是的，老先生，您是哪位啊？找我有事吗？太好了，趁着现在还清醒，我能告诉你，我是崔禅禅，我是崔禅的爷爷，叫做崔成。你如今可是我那个孙子的先生。算是吧。他过得怎么样？是否会被人欺负？他现在在大隋的山崖书院，我也说不好。虽然你是我生儿的先生，我应当敬你，但你这个3斤都不到的武夫，如何做我生儿的受你恩师呢？以后要是我生儿遇到麻烦，你这个做先生的，难道就只能束手无策，在远处看戏吗？不行，绝对不行！可是带我去一个你认为安全的地方，我要帮你一把。快点，我最多只能清醒1炷香的功夫，不要浪费时间了。陈平安一头雾水，正想拒绝，却见那老人突然伸出手来，捏住自己的肩膀。这样一来，不但陈平安痛彻心扉，就连体内的初一和15都嗡嗡作响，哀鸣不已。至于陈灵君和陈如初这2个小家伙，早就被吓得动弹不得了。哎呀，快说呀！再磨磨唧唧的，老夫管你是不是自家生儿的先生，一拳打断你的手脚！你先放开我！若是这老先生再不松手，哪怕他境界再高，我也要拼死一搏，为自己争取一些生机。你这个小娃娃不错，有点门道，10块好料。要是落在别的武道宗师手里，你可能就成不了什么气候喽。但我不一样。废话少说，赶紧带路。无奈之下，陈平安只能带着老人来到了落魄山的竹楼上。老人推门而入，挑了一下眉头，顿时快意大笑。好地方，真是好地方，一天最少能够清醒过半个时辰啊！陈平安，你能不能吃苦啊？能吃。吃不吃得下大苦头啊？多大的苦头？像个小娘们似的，行就行，不行就不行，多大的事情嘛，太不爽利了。换做别人，老夫真不乐意伺候。别计较，别计较。这个爷爷的脑子冥想不太灵光，他说什么就是什么，不用放在心上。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我辈武夫在登顶之前，就要去当一条刨食求活的野狗。要告诉自己，想痛痛快快的活着，就必须跟天地大道争，跟狗屁神仙争，跟同辈武夫争，最后啊，还要跟自己争。争那一口气，一口气，不错，这一口气吐出之时，要叫天地变色，要叫神仙跪地磕头，要叫世间所有武夫觉得你是苍天在上。话音方落，这个形象比乞丐还不如的白发老人，双拳紧握，气势陡然攀升，恍如仙人。陈平安的呼吸顿时为之一顿，这是一种心悸，一种遇到强者本能的心悸。崔成轻轻一笑，忽然挥出极其朴实的一拳。陈平安刚要有所动作，结果整个人就已经倒了出去，狠狠地撞在竹楼墙壁上，瘫软在地，嘴角渗血。与人对峙，还敢分心？
真是找死！你到底要做什么？世人只知武道有9境，却不知道9境之上还大有风光。你虽然摸得着3境的门槛，但其实连2境的基础都打得一般。若是老夫不出现，你这么着急就跻身3境，恐怕是要坏了未来9境成就的根本了。你之前那些走桩站桩确实做得不错，但是远远不够，武道一途可容不得半点花哨虚夸。受教了。来，老夫就将境界压制在3境内，你使出全部的力气，往死里打，能把老夫打得挪动半步，就算你赢。还站在那干啥子？就你这种心情，真是无趣至极。要你打就打，张哥，老夫跪下来求你出拳呐！行啊，老夫问你，想不想跻身3境？而且是天底下数1数2的3境？想。那就赶紧打呀！你小子性情脾气很不对老夫的胃口，但看在我生儿的份上，就再给你一次机会。如果你打得有气势，我就扶你一把，让你亲身体会真正的3境风采。那我可真打了，我出拳不会留手的。少废话，小娘们！你家怎么除了你这么个没胆魄的，裤蛋里带没带吧？你爹娘一定是胆小鬼吧？说谁都行，他就是不能说我爹娘。看拳！呵！陈平安油然生出一股怒气，他瞬间奔至老人身边，砰砰地挥出2记凌厉的拳风。然而下一刻，巨大的反弹力道竟震得陈平安的手臂剧痛，不得不倒退数步，双臂颓然垂了下去。他心中不甘，再次深吸一口气，运起撼山拳拳法，抬脚6步走桩上前，气势再次提升，一脚重重地踹在了老人的额头上。这老头究竟是什么铜皮铁骨，竟然纹丝未动？手脚都好疼啊！你小子果然不是个聪明人，这就对了。要想当个纯粹的武夫，就不需要太聪明。老夫很欣赏你啊，所以老夫决定赏你一招。行啊，你的武道底子我已经摸清楚了，方才啊只是开胃小菜，接下来才是真正的苦头。你先去外面打声招呼，近期准备好大水桶最好的温补药材，当然也准备一口妈。现在老夫怕你受不了这份苦，一个想不开就上吊自杀了。话音方落，崔成便开始闭目打坐。2个在门外偷听的小家伙立刻跑了进来。陈灵君面色苍白，不知如何开口。陈如初则拉着陈平安的袖子，默默流泪。约莫半个时辰后，崔成将陈平安叫去2楼继续练拳。陈如初不忍再看，出去找魏波准备药材去了。陈灵君则关上竹楼大门，坐在台阶上，十分惆怅。屋内不时传来拳打脚踢的声音，其间夹杂着老人的怒喝与陈平安的闷哼。陈灵君虽然无法感同身受，但经过这么久的相处，他早就清楚自家老爷的忍耐能力是多么的可怕。老爷都忍不住叫出声了，可见那老家伙出拳有多么狠。老爷真的能撑下去吗？老爷你没事吧？药材我都准备好了，老爷怎么样了？别喊啊，你们老爷还没死呢。小家伙，你将陈平安直接抬到药桶里泡起来，衣衫草鞋都不用脱。
不要小看这么点分量哦。对于当下的陈平安而言，想要稳固境界，就不可以动他们。还有啊，你们可不要想到化蛇添足，往里面加啥子灵丹妙药，不然老夫是无所谓哦。但这个小子今天的苦头，就算是白受了。是。两个小家伙战战兢兢地进入竹楼之内，看到浑身是血、奄奄一息的陈平安，陈如初又流下眼泪来，只能小心翼翼地架起陈平安，将他放入了药桶之内。陈平安昏迷了整整1个日夜，直到第2日下午才睁开眼睛。他自我感受了一番，觉得行动无碍，但体内的气象却十分惨烈。昨日那老爷子虽说将他的武道境界压制在第3境，但他每一次出拳都直接打在了我的神魂上，令我肝肠寸断，痛苦不堪。不过因为这番锤炼，我体内的那股壮若火龙的武道气机似乎得到了不少的提升，现在已经可以随着我的心意在体内四处游走了。行了，是，行了，也开始练拳。今天继续锤炼神魂，去除招北。好。陈平安默默起身，半个时辰后，又被陈灵君背着离开了2楼，泡进了药桶中。等他醒来之后，继续练拳，如此反复。锤炼神魂其实只是第1步，壮胆追仙才是第2步。老人的每次出手其实都拿捏得恰到好处，保证会让陈平安一次次都比前一天更加遭罪，所以根本就不存在什么习惯了痛苦的可能。每天夜里，经受完折磨后的陈平安都会躺在竹楼的床铺上，整个人蜷缩起来，一只手使劲地捂住嘴巴，只有一丝呜咽声的声音从指缝间传来。随着练拳的深入，陈平安遭受的劫难变得更加惨绝人寰。陈平安越发的沉默寡言，他偶尔会坐在竹楼前看着天空发呆。陈如初想说着什么让自家老爷开心一些，却根本得不到陈平安的回应。至于陈灵君，或许是看到老爷如此痛苦还在坚持，他也大受刺激，开始专心致志地修炼起来。圣人有云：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落魄山的竹楼外，青衣小童和粉裙女童坐在竹楼廊道上。陈如初双手托着脸颊，闷闷不乐，身子缩成一团。而此前一向话多的陈灵君，这会儿竟一反常态的紧闭双目，沉默不语。就算圣人是这么说的，可是都20多天了，他们究竟是想让老爷扛下多大的大任啊？我好害怕老爷活活疼死，或者在大牙缸里淹死。你说老爷会不会有一天一觉睡过去就再也醒不过来了呀？而我却什么都做不了。你说话呀，傻妞！我决定了，我真的要好好修行了。为啥？你不是说我们修行只靠天赋吗？还说你躺着就能境界嗖嗖往上暴涨。唉，看了老爷挨的这些苦，我可不想之后每次下山都会遇到能一拳打死我的家伙了。可镇子里这样的人好像还有很多，我要争取让那些家伙2拳才能打死我。陈灵君扬起头颅，高举拳头，豪情万丈。可陈如初总觉得这话好像有些别扭，但如今毕竟是新年正月呢，他也不愿意再打击这个家伙，于是犹豫着伸出了一只小拳头，轻轻地挥动。加油！哼，还算你识相讨喜。不过我劝你，不要因为我的刻苦努力而喜欢我，我可不想以后跟你一起滚被窝。
你臭不要脸！我要跟老爷告状去。老爷昨晚上喝多了在睡觉呢，才顾不上你呢，傻妞！哎呀，老爷起了，用这招吓唬我，也太老套了吧！啊，真是老爷！陈灵君扭过头去，才发现陈平安推开了竹楼2楼的大门，迎着阳光走了出来，显得神清气爽。老爷醒得好早啊，喝了小半壶酒而已，就这么管用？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喝过了心情就大不一样。老爷以后不会变成酒鬼吧？那应该不至于。就在3人闲聊之时，屋内传来一声老人浑厚嗓音：“既然醒了，就进来享福吧。”哎呀，今天不知道又要享哪门子福了，不知是抽丝还是卸甲。老爷，我在外面陪你，快修炼。我玉江侠义小狼君的名号，可不是嘴上说说而已哦。老爷，加油！为什么感觉你给老爷的加油声要大很多？在2人的鼓劲声中，陈平安脱了草鞋，走入空荡荡的屋子。关门后，陈平安却发现老人正盘腿而坐，在那边翻阅《汉山谱》，看得老人眉头直皱。这就是你说的那个汉山全谱？我只是代人保管，不可外传，所以你不能学。我学他？笑话！那撰写全谱的家伙还算是有自知之明，晓得在全谱里明明白白的写上一句，一直不曾跻身当世全谱之清流高品。还开篇有言，家乡有小虫名为皮肤，终其一生亦与别处同类，皆在搬运30入水。哼，你听听，这小家子气的言语，土腥味十足，不过是来自巨鹿州东南那边的江湖武人罢了，一辈子能有多大的出息嘛？我觉得这副全谱没有老前辈说的那么不堪。你看这句，我的拳法分生死不分胜负，重权益不重招式，真是癞蛤蟆一张嘴就想要吞天吐地，好大的口气呀！陈平安，你晓不晓得为何这全谱如此阐述吗？很简单啊，因为分胜负的话总是输多胜少，所以才念到这分生死，大不了一死了之嘛。老人嘲弄一番后，便将手中的全谱扔了出去，书页在空中划过。陈平安快步上前，小心翼翼地接住全谱，收入怀中。这部全谱曾经是我的救命药，不管我的武道成就有多高，也不管是再过10年100年，我对于汉山拳的喜欢只会更多，不会减少。既然如此，那在今天练拳之前，老夫问你一个小问题，如果答对了有惊喜哦，可如果答错了陈平安咽了口唾沫，有点犯怵。老人此刻终于收敛了笑意，一字一句地问道：你觉得全谱之中，抛开全招全架，你最喜欢哪句话？不要犹豫，马上回答。后世习我汉山拳之人，哪怕迎敌3教祖师，切记我辈拳法可以弱，争胜之势可以输，唯独一身拳艺，绝不可退。练拳。夜幕沉沉，有位头戴莲花冠的年轻道士推着一辆独轮车，插着算命摊都会有的虎人旗招子，走在通往怀黄县的官路上，车轮碾压着道路，吱呀作响个不停。此人正是当初那个在小镇上当了好些年蹩脚算命先生的陆姓年轻道人。这时，一只黄雀凭空破开夜幕，从涟漪中钻出，一个急停站在年轻道人的肩头，用鸟喙亲密摩挲着道人的脸颊。知道了，之前是辛苦你了。好了，要你将一枚枚铜钱啄来啄去的，帮着勘验文运，没法子呀。
齐静春下棋那么厉害，你看，最后咱们两个不也没算出齐静春的后手？好嘛，这说的，小道我还是服气的。谁让老师偏心呢？明明是我这个徒弟算卦下棋最差，跟人打架最差，结果到最后不讨喜的苦差事全部要我来做，这不难为人吗？年轻道人像是碎嘴的市井妇人，哎呀，埋怨这儿念叨那儿，没有半点神仙气度。黄雀突然啄了一下年轻道人的耳垂。嗨，仙人怎么就不是人了？年轻道人眼睛一亮，嘿嘿笑了，学那僧人单掌竖立在胸口。这往轻巧了说是不伦不类滑稽可笑而已，可若是往大了重了说，那就是忤逆道统。佛祖菩萨们保佑啊，让小道这趟重返小镇和气生财，一定要和气生财。哎，上回求你们还是有用的嘛，最后不就没跟齐静春打生打死？所以这次再关照关照小道啊，一回生二回熟，以后大家就是朋友了嘛。在年轻道人轻声的念叨声中，夜色下的小镇纤毫毕现。他敲打着那顶古朴道观，似乎在思考着一个令人头疼的问题。这个名为陆晨的年轻道人，正是齐静春当初不管离不离开离珠洞天都必须死的死结所在。只是齐静春出人意料的选择退了一大步，年轻道人呢便跟着退了一小步。此时他的身后凭空多出了一位道姑装束的貌美女子。小师叔，你说你算命和下棋都不算最厉害，那谁最厉害？你真正的小师叔，贫道的师兄，一个将来下棋比贫道好，会赢下白帝城那个魔头；一个算命比贫道好，会让……不说这个了，伤感情。总之呢，这一个加一个还是一个，再加一个更是一个的师兄，从来就比贫道厉害。道姑正是被陆晨从神告宗拐骗而来的贺小良，那个让风雪庙魏晋喝了一壶壶断肠酒的绝情女子。她其实之前也曾以玉女的身份和金童一起代表保平州道统来此，取回祖师爷留在离珠洞天的那件压胜法宝。虽然走的时候二人没能成功带走马苦玄，他却多出一块漂亮的蛇胆石。没办法，他的福缘之深厚，一周瞩目，像是随便走到哪里，好东西都喜欢主动往他身上凑，挡都挡不住。小师叔，齐静春。道姑犹豫了一下，他想询问一个神告宗那位小师叔都没能想透彻的问题。为何身边此人会是齐静春深陷必死之局的真正死结所在呢？凭什么呢？要知道，打赢一个上无尽与打死一个上无尽，其中所差是天壤之别。上无尽心知必死之后爆发出来的恐怖破坏力无法想象，以齐静春当时表现出来的修为，若非不愿打得东保平州都塌陷入海，不愿连累小镇众生，只选择以2个本命字迎敌，而是倾力出手，那这个神神叨叨的年轻道人当真能够抗衡吗？甚至是能够保证击杀齐静春？哎呀，道可道非常道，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言语文字可以用来说话，但用来讲解大道分量是远远不够的。至于贫道的意思呢，其实就是你想问的问题啊，贫道不会回答。这个莫名其妙出现在神告宗的小师叔，这一路上说了无数的奇言怪语，他经常百思不得其解，后来就干脆不去深思了。他愿意说，那就会叨叨叨叨叨叨个不停，你闭住耳朵，甚至关上心扉大门都不管用，照样会在心头响起他的声音。可当他不愿意说的时候，能够10天半个月一言不发。这世人都羡神仙好，神仙好不好？自然是好。可你微博为何不信？因为你从来就不是真正的神仙嘛。
魏波，小师叔，你在跟我说话吗？扪心自问，有愧呀，有愧度，愧字即是心中有愧。接下去的天津之路也会有点难走啊。又开始了，神神叨叨的，不知是在说谁。你家孙儿还给人欺负？他不欺负别人就算宅心仁厚了，他出息大喽。就是那性子呀，实在让人喜欢不起来。不过也没办法，命好就是命好。说来奇妙，同样是一个小镇走出去的人，同时回到家乡，谢石做了一辈子好神仙，却要去做一件亏心事；曹溪做了一辈子王，却做了一件厚道事。贺小良本已经放弃尝试理解陆晨口中所说之话的含义，这时陆晨却突然转过头去，笑问着贺小良：凡夫俗子的心心念念，你听得见吗？识尽炼气士，才能依稀听闻。我如今哪里做得到？哦，那你确实需要好好修行啊。哎呀，贫道告诉你啊，这种事情很玄乎的，那其实又一点不玄乎。一种是心诚至极，正所谓精诚所至，金石为开。所以圣人有言呐，为精为诚可以动人，凡夫俗子某些时刻一样能够引来神灵感应。那另外一种呢，当然是修为极高或是天赋异禀，他们的心声自然而然更加响亮。比如贫道想要跟你讲话，你想听不想听就都听得到。不过吧，我觉得这跟贫道修为无关，还是为精为诚使然呢。你觉得呢？我觉得是小师叔道法高深的关系。近日来，小镇南边时不时有金石之声响彻云霄，那种极具威慑力的声响，常人反而丝毫不知。但是对于炼气士来说，动静不小。事实上，阮琼在剑炉内的打铁之声落在妖族耳中，堪比耳畔的春雷阵阵。那些心存侥幸滞留在小镇的妖物，一个个现出原形，气海巨震，生魂已死，疯癫发狂，然后被早有准备的大离炼气士和纯粹武夫先联手制服，然后丢入大山之中。这份人情无异于救命之恩。铸剑已经临近尾声，为何动静还这么大，使得地界之内山根水韵都有些摇晃了？难道是这把剑的品相之高，能够名动天下？陆晨笑而不言。嘿嘿，圣人们一样也要做买卖呀，只是既然齐晋春跟师傅谈妥了，那他就绝不会再插手此事。这既是尊师重道，更是对那位读书人表达自己的一份敬意。遥想当年，为何齐晋春必须死呀？这涉及到一个很大的大道。齐晋春在离珠洞天之内遍览三教典籍，而他的有望立教称祖，立的是什么教呀？不管是什么，总之他跟某人想到了同意出去，那么陆晨作为那个人的师弟，就必须亲自下来这里。后来他顺势而为，大致推演算出了齐晋春的真正后手，便给那少年留下了4个字，说是让他练字，但最大的意义还是放风筝一般，希望借着少年临摹那4个字时，在某天算出最关键的一步棋。但是很奇怪，少年只给了陆晨1次机会，而且陆晨也根本算不出太多。年轻道人曾经亲口对少年笑言：看似好心的善举，未必是好人好事情呢。此话是有深意的，既是说那几张药方，那4个字，更是说那一串蓄谋已久的糖葫芦。此时的陆晨回忆着那个少年，松开独轮车的把柄，伸了个懒腰。若无闲事挂心头，后一句什么来着？便是人间好时节。
小镇南边的铁匠铺子里，有一位少女在她的父亲身边频频走来走去，却总是被她不耐烦的父亲轰走。爹，铸剑这事儿为什么不要我帮忙呀？知道爹为什么答应那位到玄山的宁瑶给他打造这把剑吗？知道啊，他送给咱们那么大一块斩龙台，足够买把好剑了。不止如此，爹是希望我阮琼开宗立派的第一把剑，不管是为谁铸造，都能够一鸣惊人，让整个宝平州甚至是巨芦州的剑修都晓得这把剑锋利无匹。说到这里，此时那个连小镇孤酒妇人都敢调笑几句的打铁汉子，浑身上下散发出一股异样光彩，如夫子高谈阔论，如道人论道，僧人说法。他手握拳头，轻轻捶打膝盖，眼神锋芒，哪里还有平时那种粗朴木讷的感觉？若想一鸣惊人，那么送给谁最合适啊？要知道道玄山的存在被誉为世间最大的山之一，它本是一枚小巧印章，从天而降之后便成为了一座巍峨山岳。那位道庭在别处天下的道祖座下二弟子，不但在浩然天下定下了这么一颗钉子，还要求所有通过道玄山去往剑气长城的各州炼气士必须签订一桩山盟。当真是跋扈至极。没错，所以此剑铸成后，若是过了道玄山那边，可比巨芦州的几座剑修圣地更能赢得天下剑修的目光了。可是爹，你说这么多跟不让我帮你打铁铸剑有关系吗？那把剑品相太高，材质太好，你如今境界已经足够，爹怕万一你打出真火来太吓人。如今小镇鱼龙混杂，稍有风吹草动就会是半个宝平州都知道的事情。我不就打个铁，还能打出块桃花膏啊？哼，如果只是打出一块桃花膏，爹那倒是省心省力了。哎，对了，你突然说桃花膏，不会是想起谁了吧？啊？那小子听说是给宁瑶送剑之后，二话不说就答应了，就连宝平州距离道玄山到底有多远都没问。癞蛤蟆想吃天鹅肉，不知天高地厚。爹，只是喜欢一个姑娘而已，还讲究门当户对啊，又不是结婚成亲。到了那个时候，讲究出身勉强还有点道理。如今只是喜欢谁而已，天不管地不管。你知道他喜欢宁瑶？我又没眼瞎。而且爹，你又不是不知道我看得到人心啊，所以早知道了。哎呀，气死了！我真想马上赶到落魄山竹，一拳捶死那个泥瓶像的小泥腿子，不带这么欺负我们家闺女。哼！爹，你该不会是以为我喜欢陈平安吧？嗨，我说的这种喜欢是男女之情的那种喜欢。阮琼突然有些摸不着头脑，虽然心里发虚，仍是故作轻松，十分嘴硬。你怎么可能喜欢那小子嘛？这跟出身没关系啊。爹也是寒苦门户里走出来的穷小子，这点不用多说什么。可是那陈平安的容貌和天赋，还有脾气秉性，爹是真不喜欢呀。哪里配得上我们家秀秀啊？哦，原来爹你不喜欢啊？那你呢，秀秀？陈平安只会喜欢一个姑娘，我比谁都知道。阮秀的回答显得有些风马牛不相及，又像是避重就轻。可说到这里的时候，少女笑得有些开心，这让阮琼有些发懵，弄不清楚秀秀到底是怎么想的。她毕竟不是秀秀她娘亲，这些情情爱爱的问题，她一个大老爷们儿实在不好打破砂锅问到底。爹，哎，我好久没吃桃花糕了。好，别到小镇给你买去，害得我家秀秀大半年光顾着馋嘴，没吃上零食点心，都饿瘦了。这狗日的陈平安！
已记不清是第几日的练拳。陈平安这一次被青衣小童背出去的时候，手脚抽搐，口吐白沫，哪怕被放入楼下的大药桶之后仍是如此凄惨。而当他爬出药桶后，第一件事就是拎起那只酒壶喝了口烈酒。还是这么强人，你感觉不错，比第一次喝还要好。放心，这次陆晨不会再动手脚了，就像他亲口保证，你我之间的这次见面，不管我做什么说什么，都不会运用神通窥视，他只要亲口说了，你我就可以相信。陈平安这才驾驭失误，从里头飘出一张药方，印有陆晨敕令4字。贺小良没有伸手去拿，只是运用术法将其收入自己方寸物荷叶当中。做过此事后，贺小良神色明显轻松了许多。好了，公事已了，接下来就是私事了。还有私事？陈平安，你先别紧张。我能不紧张吗？什么私事啊？你有没有听说我已经离开神告宗？贺小良笑了笑，不急着开口说话。陈平安呢，就这么正襟危坐，不知这位仙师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贺仙师，你找我究竟有什么事情？思绪飘远的贺小良收起心神，仍是没有说话。身为一教掌教的道士陆晨，在贺小良去往梧桐树悄悄登船之前，其实有过一番开诚布公的言谈。当时你齐敬春乱点鸳鸯谱，抛给贫道一个天大难题，来而不往非礼也吗？贫道就干脆当回牵红线的月老，看到底是谁棋高一招。魏晋，你的性子就太像大师兄，别说是你像二师兄那样的，那才有意思呢。不过有趣归有趣嘛，相处起来绝对不轻松。你知道吗？陈平安送出手的2颗蛇胆石，他和你的各占其一，这就如同一条河的两岸。而那几张药方呢，尤其是陆晨敕令4个注音，则是一座桥梁。至于桥梁两边连起来的人嘛，自然就是你和陈平安了。虽然这是我的一桩深远算计，倒也谈不上什么恶意。不过呢，这才是陈平安离开小镇之后气运能够否极泰来的一半原因。主要是你们2人出现了一种玄之又玄的牵连，福祸相依，一起分摊。也就是说，陈平安分去了你贺小良足足半数的福缘。如果是寻常人接纳这份机缘后，应该无福消受，早就暴毙了吧。没错，只是陈平安本命词破碎，次次吸引机缘却次次错，只是靠着天生命硬，靠着一股子娘胎里带出来的犟劲，硬生生熬到了大局落定。等到了后续冥冥之中一些无形的天道补偿，可能齐敬春早已看穿，但是愿意顺水推舟，相信陈平安吉人自有天相，懂得取舍，故而乐见其成。也就是说，陈平安会不会被撑死，因祸得福，你全然不在乎，无非是事后想间接证明你齐敬春看错了人而已。没错，可被你当作棋子，不只有陈平安，还有我。对，贺小良心如止水的心境，终于在这一刻开始出现破绽。如镜面出现裂缝，他心知肚明，一生顺遂，鸿福齐天的那个贺小良走到了一处崖畔，是契合大道逆流而上的宗旨，破镜重圆，从此一步登天，还是一步跨出去，坠入万丈悬崖，粉身碎骨，只在他接下来的一步之间。怎么样？这种身不由己沦为棋子的感觉，是不是糟糕之极？是不是让你想起了你的师傅？小良，今日师傅便与你打个天窗说亮话了。在贺小良14岁那年，他成功斩断赤龙的那一天起，少女贺小良发现师傅看待自己的眼神变了。随着时间的推移，单纯的少女开始知道，那种会让她感到一丝不舒服的眼神，已经不单单是长辈看晚辈的慈祥，而是夹杂着男人看待女人的意味。我想与你做一对道侣，为了你，我甚至可以离开神告宗，我们可以做一对逍遥快活于高山大泽，不用计较世俗眼光的野鸳鸯啊！若是你不愿颠沛流离，那也无妨，大不了继续做表面上的师徒，暗中结为道侣。我保证，那部阐述双修大道的残卷，绝非拙劣下作的房中术采阴补阳之流，
而是可以让你我师徒二人都跻身上古境。贺小良自然是不愿意，而且没有任何虚与委蛇。若非当时老人没有把握无声无息地拿下他，恐怕早就出手，这才有了他去往离珠洞天的那趟远游。有些风景，我只想独立走到山顶，亲眼去看。在贺小良从大理返回后，那位授业恩师彻底撕去了慈祥长辈的伪装，循循善诱，言语胁迫，愤懑恫吓，手段百出啊！我可是你的师傅，听我的，没错的。从小到大，难道我有哪里骗过你吗？啊，哼！若是不从，信不信我将你逐出师门，彻底剥夺你玉女的名号？好啊，还敢请帮手了是吗？连风雪庙的陆地剑仙魏静都找来了。你竟然拒绝了那个魏静，看到了吗？他已经浑浑噩噩的醉酒曲里远去了。我看还有谁能庇护得了你？你竟然找了他做帮手，怪不得敢拒绝我，原来是榜上的高枝儿啊！我呸！没了我，你那条原本早已风雨飘摇、破败不堪的大道，就要彻底断绝了是吗？这就是我与你的不同。修行可不是为了去当一个大人物的牵线傀儡，哪怕这个大人物是陆晨，是清明天下的一教掌教，你所选的大道太小太偏。